给本世子滚开！世子，您喝多了，前面都是百姓，不能再跑了。滚开！世子，王妃知道了。好，让开！前面的快让开！世子，慢些！世子，快请大夫！世子坠马了。大夫说你这会儿能行，可把娘吓坏了。你要有个三长两短，娘还咋活？镇南王府，世子楚萧，这些记忆不是我的，我穿越了。你爹天不亮就跑了趟库房，把那只100年的老参取出来给你熬汤呢。娘，娘在这儿呢。原来被人惦记着是这种感觉。头还晕不晕？要不再眯一会儿，娘守着你。王爷，孩子刚醒。你都17了，不是7岁的娃娃。昨儿再偏1寸，你这脑袋就摔碎了。我15岁就上战场，拼出个镇南皇，怎么生了你这么个废物？文不成武不就，就会惹祸。你看不上我儿子，就是看不上我。明儿我就带萧儿回帝都，离了你这王府，我们娘俩照样过。娘，我错了，以后不骑马，也不去百花楼了。快请大夫再来看看，这孩子啥时候认过错？是不是摔坏脑子了？认错有啥用？再犯，看我不打断你的腿！参汤，趁热喝，那只老参别糟蹋了。穿越者身份确认，楚萧双重记忆载体系统激活中。我就知道，穿越哪能少了金手指？核心规则：目标在本世界死亡即可回归原世界，并获得巨额彩票。还有巨额彩票。限制：死亡方式必须为他杀、自杀、意外、自然死亡均不触发。禁令：严禁泄露系统存在。违者灵魂抹杀。新手大礼包：赵云武力是否开启？赵云，长坂坡7进7出，斩将50元。不开，不开！有了那身本事，我还怎么求得了死？萧儿，趁热喝。我一心求死，可这一家人拿命疼我，我下得去手吗？我在史书残卷上看过他俩的结局。镇南王力战而亡，王妃白衣殉夫，自缢在坟前，写的就是眼前这2口子。没几年了。咋不吃了？不合口，娘再给你熬别的。娘，你熬的都好。那娘天天给你熬。既来之则医之，想死不差这几年，剩下的日子让他们笑着过。父王，儿子来请安。伤好了？好了。往后长点记性。你是王府世子，不是街上混混。儿子记下了，以前不懂事，让天娘担心。你真知道错了？真知道了。那柳家那姑娘的婚事，是不是也该退了？人家清清白白一姑娘，被你硬逼着定亲，你配得上吗？柳映雪，我强来的亲，住进王府半年，没给过一个好礼。爹说的对，这几日儿子就去退，还他自由。你说啥？再说一遍！强扭的瓜不甜，这门亲本就不该有。平安，王爷，世子这几天都干啥了？回王爷，世子都在院里养伤，没出过门，还赏了熬药的张嬷子1担银子。来人，请大夫来给世子复查一趟。王爷，咋又叫大夫了？萧儿气色明明好多了。婉晴，这小子邪门，今儿来请安规规矩矩，我让他退柳家的亲，他一口就应了。他真答应了？孩子懂事了，你倒不习惯了。他要真肯学，我就把楚家的真本事教给他。你愿意教他了？镇南王府的世子不能一辈子当废物。世子饶命，奴婢该死！起来，地上凉。这伤咋弄的？世子忘了，上月您喝多了，嫌他伺候得慢，动了几下手。原主打的，这俩丫头才16。世子，那是王妃从宫里带来的化血药，金贵的很。老奴那儿有普通的药，就是给人用的。伸手。没吃饭吧？这些端去吃，再放你俩3天假，月前照发。药每天按时抹，我会查，不抹，看我咋收拾你们。奴婢记下了。能对他们好1天就是1天。明日去刘府把那门亲退了。
举不起来。原主这身子，撑死举第3小的，这最大的得靠命拼。今儿起跟我学枪，这套楚家枪18式，你太爷爷传下来的，我就凭它走遍9州没输过。看好了，第1式苍龙出水。前世练过几年散打，肌肉还记着劲儿，这式能吃下。你来，腰使劲儿，力从脚底走，不是甩胳膊，太慢。枪出如龙，得快点。成了，今儿到这儿，回去自己琢磨。儿子告退。柳家那门亲，你没忘吧？这就去退，换身干衣裳就去。我怕你打孩子，过来瞧瞧。打他干啥？今儿给他的量是平常3倍，他一声苦都没喊。真的？悟性还好，一遍就记住7、8分。这小子有意思。柳姑娘，我有话跟你说。世子有事，没事就请回，我还得帮王妃理账。退婚。你说啥？退婚，你自由了，想去哪儿去哪儿，想嫁谁嫁谁，我不拦。以前是我不对，往后你好好过。小姐，他刚是不是说退婚？咱们能回家了？小姐，您不高兴？这半年，他为了抢我进府，威逼利诱啥招都试过。今儿突然松手，你去打听他这几日见了谁，做了啥，说了啥，一件不落。那咱们还走吗？事出反常必有妖，先静观其变。柳家那门亲，你去退了。说清楚了，他想走，随时能走。好是好，可就咱这儿子从前那德行，配得上人家姑娘？楚翔，你就不能少说2句？爹说的对，以前是我不配。柳姑娘哪样都好，人又正派，不该让我这种人耽误。萧儿，你是真懂事了。最近还成，接着来。是，儿子吃好了，爹娘慢用。小姐，都打听清了，说世子这几日跟换了个人似的，见人会点头，会笑，说话也和气。还有呢，他院里那俩挨过打的婢女，春桃夏荷，世子醒来不光赏了点心，还亲手给他们上药，用的是王妃从宫里求来的贵药。王管家嫌金贵，世子却说药不就是给人用的。还有，世子这几日天天晨练，王爷亲手教枪，一练半天，累得浑身发抖，愣是一声苦都没喊。见人知礼，疼惜下人，练枪不含苦，这几样哪个沾得上从前那个拿人命不当回事的楚萧？那咱们还走吗？再等等，这府里还有王爷王英妃护着咱们，真出去了，谁管咱们死活？我倒要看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今儿这事看着刚猛，其实内里藏着柔劲。枪尖抖出来的符，不是为好看，是为泄力。这是叫云龙3现，楚家枪18式里最要紧的一式，给我记牢。是，儿子记下了。腰上的劲儿对了，再来。悟性还成。下午去趟新兵营，北门外15里，3000新卒在操练。你去跟将士们说说话，晚上就搁营里吃饭，别端着世子的架子。军中最讲情义，你拿真心待他们，将来他们才肯替你卖命。新兵营3000条汉子，乱世里这种地方最容易送命。末将刘茂率众将攻营世子，快起来，都起来！我1没官职，2没军功，担不起这一跪。这跟传的那个废物世子不像啊！世子，请上座。这是军营，按军规来。你是主将，你做主座。我今儿是来学的。3000新卒，南州各军凑来的，练了3个月，勉强能打了。军械呢？规矩里，新兵只配皮甲，铁甲得考核过了才发。耗粮、伤病、操练与军械损耗。世子问得这么细，末将头回见。世子远道来，末将备了薄酒。弟兄们吃啥？这自然是营里的伙食。带我去瞧瞧。给我盛1碗。世子，这是糙米。我知道。挺好，能吃饱就是福气。咱那桌菜全端过来。世子，那您端过来。今儿我来不是享福的，是看弟兄们的。练了1天，流了1天汗，该吃点好的。从今往后，这营里将军吃啥，兵卒吃啥，我吃啥，你们吃啥。
上了战场剑不长眼，到时候替你挡剑的是身边的弟兄。刘将军，末将在。从明儿起，伙食提1级，肉5天1件改3天，糙麦掺白米改全白米。世子，这缺的银钱从我司库出。他们是替楚家守江山的兵，不能饿着肚子上阵。王爷说过，带兵如手足，他们才肯拼命。世子真懂了。这3000条汉子，乱世一到，就都是要跟我上生死场的人。第5排右3，李二狗出列。前夜漏雨，你把干褥子换给我，自己睡湿铺。这份情我记着。我在营里住了7天，今儿家里有事，该走了。这7天，我睡漏雨的营房，啃糙米咸菜，跟你们一块流汗挨训。我常琢磨，凭啥我站台上，你们站台下？你叫啥？回世子，小的叫王小虎。小虎，你想不想有一天，你儿子生下来就吃饱穿暖，有书念，有人疼？想，做梦都想。你们呢？想不想你们的娃不用像你们这样离乡背井，啃糙米睡冷铺？那就往死里练。今天多流1滴汗，明天战场上就少流1滴血。我楚萧在此立誓，凡我新兵营将士战死沙场伤残退役，你们的爹娘就是我爹娘，你们的妻儿就是我楚萧的家人。只要我还活着，只要镇南王府还在，谁也别想动你们家里人半根汗毛。愿为世子孝子。王爷，咱萧儿真长大了。流氓，末将在。从今日起，这3000人化为世子亲卫营，粮饷军械按王府亲卫最高规者供。王爷，这再从库房拨银5000两，专抚恤伤残，供将士家里娃垫书15。告诉弟兄们，世子说的每一个字，我楚降认。哟，我那只会吃喝玩乐的弟弟也懂收买人心了。姐，你回来了。你小时候最爱这口。说实话，是不是闯了天大的祸，拿这些花样遮掩？姐，我就不能变好点？行啊，真长大了。史书里写你尸骨无存，这一世我拦着你。姐，往后我护着你。想护我，先打得过我再说。清徐2州反了，鸡鸣果乱，连破数城。圣人口谕，镇南王楚雄即率楚州精锐星夜平叛。王爷，清徐闹事，不是有当地驻军吗？凭啥调咱楚州的兵？青州8万，徐州9万，看着多，全是没见过血的太平兵。咱楚州10万边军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朝廷这是想借咱的刀。那，你打算带谁去？带风儿点3万精锐，年前准回来，你别担心。那你走这些日子，府里的事，要不让萧儿试试？他是长进了，可到底还嫩，这事儿再等等吧。爹，我跟你去，我要上战场。战场够乱，才好寻死。哟，连杀鸡都不敢看的小弟，也要上战场了？没烧啊？胡闹！刀剑无眼，就你那点本事，差远了。娘，我能学，我有这份心，爹高兴，真高兴。这样，啥时候你打得赢你姐，爹就放你上战场。小弟，楚萧，3000新兵营我都划给你了，那是你的兵，你得对他们负责。总有一天让你上战场，但不是现在。系统回归条件未满足，当前状态健康。特别提示：乱世将至，死亡机会将险诈增加。机会一到，险诈就来了。誓死仁义，誓死仁义！边关的兵明天就要拼命，你们在这吟风弄月。你有本事，你来一手啊！那是镇南王世子，你不要命了？久闻世子风流，既嫌我们俗，不如赐教一首。当真能服众，今夜青衣只为世子一人抚琴。我的世子哎，忘了，您那些诗都是我们几个替您编的。上回那句美人如玉腿如葱还记着不？咱认怂走人吧。知道边关那些兵这会儿在干啥吗？磨刀，给爹娘写最后一封家书，明天一死，尸首连个坟头都没有。
轻率长云暗雪山，孤城遥望玉门关。黄沙百战穿金甲，不破楼兰终不还。好一个葬在关外的兄弟呀10年生死两茫茫，不思量，自难忘。千里孤坟，无处话凄凉。料得年年肠断处，明月夜，断松冈。前世如铁，后辞如刀，世子大才，老夫拜服。没意思，走了。住手！光天化日的，反了你了！哪儿来的？知道我们是谁吗？我叫楚萧，镇南王府世子。世子饶命！小的赵天虎是柳家大公子柳明风的手下。世子，真是柳姑娘亲哥的人，办了他，柳姑娘那边不好交代。柳明风是年轻一辈的翘楚，会派你这种货色来给他亲妹妹丢脸？你败坏的是柳家的名声，是我镇南王府的脸面。押回衙门，单独关起来严办。今天抓你，是替你家公子清理门户。老人家，拿着。在我楚州的地界欺负人，就是打我的脸。小姐，这2首就是奴婢一句句记回来的，您都抄第3遍了。千里孤坟，无处话凄凉。那世子抓赵天虎的事儿，抓得对。哥哥派他来打理生意，不是来胡作非为的。世子这是替柳家清理秋门。那个成天在我窗外晃的人，这词是写给我的吗？明日我该去当面谢谢他。小姐终于想通了。不是想通，就是该道个谢。在家给我老实待着，敢出去惹事，回来打断你的腿。儿子不敢。早去早回，年前一定得回来。放心，一群流民而已，家里交给你了。爹，我留下盯着他，他敢乱来，我第一个收拾。爹，清徐那些反了的人，说是造反，其实多半是活不下去的百姓。您到了那边，能不能少杀点儿？你说什么？他们反，不就是为了口饭吃？爹要是能把人招抚下来，往后真有个大变事故，清徐2州就是咱们的根基。根基。臭小子，教亲爹打仗了？儿子不敢。道理爹懂，该杀的杀，该抚的抚，你爹打了半辈子仗，有分寸。不过你能想到这些，爹高兴。出发！上不了战场，死不了，回不去。昨日的事，多谢世子出面。赵天虎，我已经写信告诉我哥了，往后再不会有这种事。哦，你别怪我就行。世子既然忙，映雪就不打扰了。你把人家姑娘惹毛啦？有吗？人家好端端来道谢，你爱搭不理。换我也走。世子，揽月楼的青衣姑娘求见，说有要紧事，非见您不可。一个青楼花魁，大清早跑到王府来，她想干什么？民女青怡，苍狼部族长义女。狼头，蛮族的。你是我楚州的敌人。曾经是，现在苍狼部想跟世子交个朋友。交朋友？听说我好色，就派个美人过来。一开始是这么想的，可来了才知道，世子跟传言里那个纨绔不是一个人。给婢女上药，跟3000兵同吃同住，昨晚又作诗骂那帮酸门人，这哪像个废物干的事儿？我们缺铁、缺盐、缺药，朝廷禁商，只能偷着来。这是族长亲笔，苍狼不想跟镇南王府结盟，开边市。这种事你该去找我爹。找过了，1年前族长派人来求见王爷，信没递上去，人就被打出来了。扶你们苍狼部去打另外2族，借我楚家的兵替你们杀人。世子换个说法，不是杀人，是扶一个肯讲和的部族，把南疆定下来，往后就不打了。金帐、白鹿2部满脑子想着抢中原，只有我们觉得打来打去，死的都是草原的儿郎，中原的百姓。我们有牛羊马马，你们有铁盐茶叶，换着用不好吗？话好听，可与虎谋皮的事，我楚家不做。民女可以发誓，你一个义女能代表整个苍狼部，万一你们族里也有人想打，回手把我们卖了怎么办？这事太大，你不够则谈，我也不够则接。等我爹回来，你再来。王管家，送客。姑娘，请。世子说的对，是民女唐突了，可我说的每句话都是真的。
苍狼部真想跟你们和平。我在外头听到了，蛮族探子自己送上门，你居然把他放了？抓他干什么？抓起来审啊！杀一个轻易，草原上还有千千万个蛮子，他敢一个人闯进来，就是有底气。要么留了后手，要么他说的是真的。你是不是看人给我长得好看？姐，草原上的人是不是也不能一概而论？这些年边境一直不太安稳，粮草受过损失，百姓敢轻易相信。那要是有一个部族跟咱们停止争端，愿意长期互市往来呢？那当然是好事。可这么多年，谁敢一下就信呢？先别跟娘提这事，派人盯着他，去哪儿见谁买什么，都给我记着。那要不要？别打草惊蛇，万一草原上真有一条不一样的路呢？世子，究竟哪个才是真实的你？性子能一夜变，学识才华也能变。那两首诗传遍楚州，从前谁听过你有诗才？人都会变，或许从前没遇上该路的时候。是映雪多言了。娘，我走了，您按时吃饭，夜里别熬太晚。小儿这是长大了，娘记下了。姐，脾气收收，往后对人温柔点，不然嫁不出去。要你管，管好你自己。娘，我总觉着天下要乱，爹这回平叛，那2州守好了，能当楚州的屏障。出发！今天话怎么这么多？又操心你姐婚事，又说什么天下大乱，竟是些交代后事的话。头回出远门，紧张罢了。这破柴点不着啊！着了，真着了！世子，您咋会这个？看过些杂书，也听老兵唠过，出门在外，多个手艺不吃亏。原味够，就是肉柴，下回多砸2下。小姐，你看，世子那把刀比李厨子还溜。世子辛劳，映雪坐着实在不安，可有能搭把手的？这些糙活哪能让姑娘干？那边石头干净，去歇着。些许点心，世子请用。手上都是油，姑娘先搁着吧。这点心精致，你们姑娘家留着。我们糙汉子有这大锅饭就够香。这份利索劲儿，装不出来。贵人，小老儿是村长，屋子都腾好了，您和军姐们住。老人家快起！谁说要住你们的房子了？世子，这天夜里得下霜，弟兄们走了一整天。冷就多生几堆火。记住，我们是兵，不是匪。你们几个月前也是种地的，穿上这身皮是去欺负自家爹娘乡亲。谁动百姓一针一线，军法不认人。都听见没？不准扰民！队里有位姑娘身子弱，借间避风的屋，这是房间。使不得，哪能收贵人的钱？孙副将，锅里的肉和饭匀一半出来，分给村里老人孩子。世子，粮食按行程算好的，这一分后头怕得啃干粮。那就啃干粮，我们扛得住，他们不容易。这楚州都是王土，世子一句话的事，何必如此？这山河田地，看着是我楚家管，其实是这些百姓撑着。我们吃的粮，穿的衣，哪样不是他们的手做的？古书上有句话：君是舟，民是水，水能载舟，也能覆舟。是百姓养着高高在上的我们，不是我们养着他们。究竟哪个才是真的你？柳姑娘，屋里冷得睡不着。世子，我就问一句，您别糊弄，这回退婚真心的，没别的算计。是，真心的。当初是您使尽手段求来这门亲，怎么如今又亲手推了？你信不信，一个人身上兴许住着2个不一样的魂？什么意思？逗你的。你小时候最想当个什么样的人？6、7岁那会儿，我偷溜进爹的书房，不碰女戒，专翻山车游记，就想着能像男儿一样走遍天下，多好。后来我在帕子上绣了只想飞出笼的鸟，绣一半被我娘拆了，说柳家女儿心思得摆正地方。挺美，那只鸟后来飞出去没？世子小时候呢，想必众星捧月，什么都不缺。你看他们生在这儿，一辈子最大的盼头就是明天有口饱饭，冬天有件厚衣。我一落地就攥着他们几辈子不敢想的东西，你说
这世道公平吗？所以我不想耽误你。真论本事，我还不如那些自个儿刨食的村民。你该配个真奇才，不是我。世子说笑了，那几首诗词可不是寻常人写得出的，是映雪不够好，配不上世子。你是大前4大美人之一，天下男子谁不想？我也不知在说啥，让叶风吹糊涂了，我就盼你好好的。心善的人，不该没好报。映雪自小长在深闺，所见不过方寸。今日听世子一席话，才知道啥叫见众生。恩人，昨晚大伙吃了肉，喝了热汤，娃们还得了金贵点心，你还给房钱。这穷山沟，几辈子没见过这样的贵人。俺们没啥能报答的，新挖的土豆，窖里的萝卜，还有晒的干菜，您别嫌弃，路上带着。昨晚的肉和点心好吃不？好吃，从没吃过。孙副将，乡亲们的心意，收下。恩人，再见。小姐，您咋了？没什么，只是觉得心里很暖。我见过宫宴谢恩，见过世家厚礼，可几个土豆，一声再见，咋就这么撞人心口？那个纠缠我的纨绔，和眼前这个人，真是同一个。军爷，救命！蛮子进村了，见人就砍。慢点说，哪个村？慢点算。就是你们刚走那个，狗娃儿呀，娃儿们还在里头啊！世子，蛮旗兄，让末将带100人回去，你守着柳姑娘。您身份贵重，万不能涉险。他们昨天还给咱送土豆，今天就因咱走了遭这份罪。我躲这儿，还算个人吗？世子，匪人狠，您别拿命去拼。孙猛，派2个快马手，一个去黑石隘，一个去南卓，让他们赶紧发兵。王宇，你带200人留下，守死柳姑娘。敌人来了，先护她走。是。其余人跟我回村。这才是真的你吗？是此二狗，你撑住！完了，连自己带出来的人都要死在这儿。就算死，老子也驮你们这群杂刀陪葬。系统大礼包，现在给我！新手大礼包开启，赵云之舞，百鸟朝凤枪。让你的人停手！草原的狼，死也不降，那就死！对，一个都别放跑！世子，清点完了，300人出来，还剩87个。有一个替我死的。趁乱死一回，就能回去。回不去就回不去。今天这些人是我拿命换回来的。清溪姑娘，是你！金杖盯上了我，抓我去要挟我爹。多谢世子救命。金杖就为抓你一个义女，把整村人都屠了。我这200多个兄弟，你一句话就想糊弄过去？那刀疤脸能在我枪下走10几招，金杖会为个义女派这号人来？对，我骗了你，我真名叫阿如南，我爹是苍狼部族长乌力汉，我是苍狼部的公主。草原公主，世子，这可是大仇吗？鹤赤，八面狼鹤赤，是你杀的？他是金兆血狼卫的副统领，成名10几年，你怎么可能？他刀快，力气也大，可他死了，我还站着。给他备匹马，拿些干粮清水。世子，她可是敌国公主。今天他没杀我一个兄弟，也没碰村里一个人，挟持附罗这种事，我楚萧不屑干，王府也不屑干。走吧。草原的女儿，恩怨分明，今日欠你一条命，日后必还。金帐首领巴特尔野心大，这几天就要来打楚州抢粮。
世子，多小心。先前求援那2急，怕还没到，这道信更急。今仗要大举来打，苍狼公主亲口说的，黑石爱南除，王府都报道，让他们立刻戒备。得令。护驾来迟，属下万死难辞其罪。是我下令让你们留守的，不怪你们。我这就叫大夫给你看伤。先紧着兄弟们，他们伤得重。阵亡将士217，村民54位。对不住，是我带你们出来的，没能把人都带回去。我楚萧在这儿立誓，阵亡的弟兄一律按战功后续，家里爹娘，王府养到老，妻儿老小我当亲人待，绝不叫他们挨一天饿，受一天冻。兄弟们，一路走好。都看清了，这就是敌人，这就是打仗。217个兄弟，54位乡亲，拿命给咱们上了一课。这课贵也疼，咱们的血不能白流。从今天起，没什么新兵营了，你们都是见过血、杀过敌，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楚州老兵，身上每道疤都是勋章。世子，俺要参军，俺们村就剩俺一个了，俺想学本事，给爹帮乡亲报仇。行，这仇算你一份。世子，前面400-500人马，打的南州军兵旗号。下官南酋郡守周文康参见世子，救驾来迟，罪该万死。末将一接到传令，滇齐城里能跑的兵就来了，已经800里加急，飞报王府。这哪是纨绔世子，分明是从死人堆里杀出来的。周大人，张郡尉，起来吧。贼人退了，你们也是有心。草民柳文渊恭迎世子殿下。殿下为护小女和百姓，亲身犯险，血战退敌，草民从前真是看走眼了。寒舍备下热汤好药，请殿下先进城疗伤。刘老爷有心，将士伤重，先安置他们。巴特尔，这几天就该来了。世子，没事。世子，先停一下，你这脸色不对。不用，我不渴。风大，回车里吧。不是渴，你嘴唇都裂了，是血流太多。你这会儿可不能倒。谢了。伤口还疼不？大夫的药管用没？还行，死不了。世子一路辛苦，又添了新伤，好好歇着吧。寿宴的事不急。柳姑娘，你我这婚约……这事回头再说。你眼下最要紧的是养伤，我有几句话得先跟我爹妈讲清楚。你安心养着，等寿宴过后再议，成不？也好，有劳你了。他不急着退婚了，这是变卦了。下官参见世子，郡里的防务想跟您禀报一声。说。接了传讯，末将已传令全军戒备，郡中驻军10300，骑兵870，已放300游骑往北、西北、东北探哨。哨探往远放，50里都不够。别光盯着大队人马，小股精锐摸进来才最难防。草原上有没有异常剧端、炊烟、牲口调动，都给我盯死。那帮蛮子打仗，不一定敲锣打鼓。末将明白，这就加派精战斥候。城墙守御，末将已加了2班轮审，只是强攻铁甲短缺，得王府调破。缺些是边郡老毛病，急不来。守城，关键在人心和纪律。巡防加了是好事，可别让兵卒闲久了松劲。军官得勤着点巡。再一样，把城里轻壮组织起来，运物资，补城墙，墙结实了，民心也就稳了。世子想得周全，下官这就去办。我军刚斩了他家悍将，对方要报复，未必正面来。城里的水源、粮仓、马厩全给我看紧了，防着奸细下黑手。末将这就增派可靠人手，守死这几处要害。这几句句句扎在要害上。具体军务，张郡尉是行家，你多费心。周大人统筹全局，安抚地方，有急事随时来报。下官末将定竭尽全力。世子，该用药了。大夫说您必须卧床。斩了他家悍将，这仇他们记着呢。
眼下这点动静还没完。你说，斩了鹤翅那条八面狼的是楚萧本人？一枪穿喉，上百个兵亲眼看着的，做不了假。爹，要没他和那些兵拼命，南桥城外百里，这会儿早成死地了。他那几首诗早传遍楚州了，为父只当他开了窍。可这武艺，能斩鹤翅那种高手的，是1天2天练得出来的。一个能提笔又能上马的人，凭啥甘心当10几年玩户，名声踩进泥里，由着人骂？人最惜名，他偏反着来，这份藏拙自污，所图怕是不小。爹，他救我是真的，护百姓带士卒也是真的。庞的女儿不敢说，这些假不了。罢了，他图啥，日后自见分晓。眼下强敌压境，咱柳家不能看着，这就联络乡绅，倾家辅助守军，让你哥去采买粮草。寿宴先撤了，不是时候。覆巢之下，哪有完好的卵？肋骨都断了，还阵战鹤翅，我的孝儿那边缺医少药的，可怎么熬啊？娘，信上写了性命无关，郡守也备了大夫。可他哪来的本事？鹤翅那样的悍匪，你俩从小切磋，他10招都撑不过你。娘，王宇还传信说，小弟战后整队安置伤亡，跟郡守交涉，条理清楚得很。这也不像他。他走那天话就反常，连清徐的事都操心上了。娘，眼下不是刨根问底的时候。小弟重伤，南筹就1万多兵，得赶紧支援。对，库房最好的伤药、御寒的皮子，全给我装车。我以王府名义传令，新兵营2500人，即刻开拔南球。阵斩鹤丝，世子他哪来的这等身手？几十个亲历血战的士兵联名按了手印，千真万确，不必在意。陈老将军，这趟援军挂帅，非您莫属，守住南桥，护小弟周全。末将领命，南桥寸土不失。这事得立刻禀报父王。父亲，金陵集训，不是天大的事，不会。楚萧，阵斩鹤翅，一枪毙命。这小子，我从小教他练枪，练不到1个时辰就含泪。楚州谁不说他是纨绔？正因这样才蹊跷，难不成世子从前都是装的？哈哈哈！管他真的假的，他是我楚雄的种，这就够了。为几个村民就敢对悍匪捅枪，这胆气像我。这是楚家立根的杀伐绝学。你祖父传我时说过，非心智坚韧者不可受。用金铃亲手送到他手里，告诉他，本事漏了就别想再缩回去，给我把这东西吃透。遵命。传令，明日拂晓，总攻。臭小子！世子救命！求世子救犬子一命！李大人，先起来说话。我那独子李晨，1个月想去苍云山游猎，叫南蛮游骑掳走了。哪一部的人？金帐底下一个部落，放话要巨额赎金，还要铁器严查，不然就撕票。下官就这1个儿啊，东临万把守军，哪敢去惹金帐第1大部？少年落进蛮营，凶多吉少。这忙我应下，我派人盯着消息，一有机会就动手。但你别自己乱动，打草惊蛇，反倒害了令郎，急不得。下官听世子的，绝不敢乱来。世子文武双全，柳小姐才貌双全，这不正是天造地设的一对璧人？柳公好福气，世子这般家婿，打着灯笼都难找啊！世子、柳小姐，下官先恭祝2位了。诸位厚爱，楚某受之有愧，今晚是为募圈，这杯先谢过各位。可乐归乐，南境的火还没灭，蛮子的心明摆着。南约是楚州的北大门，守不守得住，靠在座各位，也靠前线拼命的弟兄。这杯敬诸位，也敬所有为国守边流血的将士，同心守边，别的都是小事。世子说得对，保家卫国，人人有份。末将陈桃奉王妃军旨，率新兵营2500人，听世子调遣。参见世子殿下。兄弟们辛苦了，快请起。世子，王妃特意嘱咐，这东西要亲手交到您手上。此枪叫做龙胆，王爷在您出生那年，请了几位铸器大师，耗了3年才成。王妃说，我儿既已露了锋芒，岂能没有神兵？好一杆龙胆，蛮子快来了，这枪
等着饮血。百鸟朝凤那点巧劲儿，压不住这枪的沉。世子，金陵刚到，王爷密信，点名要亲手教您。给老子玩命的练，蛮子敢动就狠狠的打，一切有爹撑着。世子，这燎原火是楚家压箱底的绝学，多少年没露过面了。爹这是把家底都掏给我了。好枪法，这一试摸着门道了。百鸟朝凤的火，楚家枪的沉，遇上这杆龙杆，才算拧到一块儿了。映雪见过世子，听说世子这些天没歇过，连周老人派来伺候的婢女都退了。军营里粗手粗脚的，我不放心，自己下的厨。柳姑娘手艺好。对了，原本令尊的寿宴，眼下这情形，怕是办不成了。待打退蛮族或是局势稳定些，定当为柳袍夫补上。还望柳姑娘转达我的歉意。世子言重了，国事为重，家父已是深明此理。寿宴之事，来日方长。将士们在城墙上和风受冻，我烤着火处理干务，已经算享福了。再要人伺候，说不过去。我得去新兵营瞧瞧刚到的兄弟。柳姑娘，我跟世子一道，就远远看看。这里才像是他真正待的地方。从前避他唯恐不及，如今却惦记他冷不冷。柳映雪啊，柳映雪，你到底怎么了？太平日子还能有几天？阿爸，您去了整整3天，晋王部到底要干啥？巴特尔要集结20万人马，这个冬天打下楚州。20万，楚州城高池深，他这是拿咱们的人去填坑。巴特尔按实力摊派，咱们苍狼部得交出1半过冬的粮。1半？今年雪来得早，族里老人娃娃本就熬不住，再拿走1半，得冻死饿死多少人？还得出500双狼重骑去当攻城的头一波死士。他还开口要你嫁给他儿子格日勒图。格日勒图那杂种，也配！收刀，连因我拒了，可粮草和重骑躲不掉。我的族人就要冲向他的城了。战争已经拦不住了，首恶一诛，剩下的都是被逼没了货的百姓，免死，发去边境屯田赎罪。谢王爷不杀之。特赐镇南黄金帛若干，玉璧1对，以资嘉奖。王爷，陛下惦记清徐这摊子，您看能不能留点兵马帮着守守？粮草居序2周自个儿掏，绝不敢再麻烦您。既是陛下的意思，楚雄义不容辞，让义子楚风留2万精锐，我带亲卫回楚州就成。好，好，王爷深明大义。父王，南疆蛮子闹得正凶，世子一个人扛着，咱们该赶紧回去搭把手才对。干嘛把重兵撂这儿？先看看萧儿的回信。朝中若令父王分兵驻清徐，此乃意料中事。世子他早就算到朝廷会让咱们留兵。往下看，此地粮产丰饶，可暗中经营，留下根基。将来天下有变，便是楚家进退之据。天下有变？他才17岁，怎么想得这么远？我也越来越看不懂这小子了。这份心思，他藏了10几年。父王，这等机密关乎王府存续，您竟全交到孩儿手里。此生此世，楚风为父王与世子马首是瞻，刀山火海，万死不辞。好孩子，此事天知地知，你知我知，萧儿知，务必慎之又慎。今夜你速去挑人，明早天不亮，我率亲卫轻装出发，星夜赶回楚州。萧儿，爹回来了，你这把火到底能烧多旺？爹要亲眼看着。世子，南边狼烟起了，不止一处。金帐、白鹿、苍狼3部旗子全在，营帐望不到头。弟兄们冒死抵近，粗算不下20万。20万！老天，这是要灭咱们的国！击鼓升帐，营正以上，半炷香内到齐。世子，南松林、西河3郡城品自守着楚州，敌军20万，不可能3处齐攻，必分主次。眼下最要紧的是探明他主力先打哪儿。难啊！南蛮这回混编扎营，旗号交错，探子拿命靠近，也认不出主力屯在哪儿。我看是东林，那侧后有山道，破了直插楚州。放屁！南朝是门户，
巴特尔好大喜功，准从正面砸。西河兵最弱，先破西河才动军心。诸位说的都在理，敌情不明，是咱们眼下最大的难处。咱们猜不到他先打哪儿，那就想办法，让他按咱们的意思去打咱们想让他打的地方。世子，敌军20万，主动权在人家手里，咱们困守孤城，怎么牵着他鼻子走？天机不可泄露，此事我自有计较。眼下有件事火烧眉毛，城外各村百姓全给我迁进城。世子，这百姓安土重衣，又是数九寒天，仓促间抛家舍业，只怕什么？怕他们不乐意，还是嫌麻烦？告诉他们，房子烧了，打退麻子我帮他们盖，带不走的，王府照价赔。可人没了就啥都没了。蛮子往年怎么干的？屠村、抢粮、掳人为奴，坚壁清野，能带的粮食牲口全带走，带不走的就地埋了、烧了。我要让城外变成一片白地，让这20万蛮军从头一步就断粮。周大人总揽，张就尉派兵，谁敢拖延，害了百姓，军法无情。谨遵世子将令。父亲，陈家、赵家几户已经悄悄把细软往楚州搬了，咱也趁早走。妹妹是世子未婚妻，提出迁去楚州，世子说不定还派兵护送。哥哥，咱不能走。柳家是南桥第一族，跟在这儿，郡兵在浴血守城，百姓正往城里挤，咱头一个逃，军心散了，跟临阵脱兵有啥两样？他在前线跟将士同吃同睡，要与城共存亡。我这未婚妻却带家人北逃，去求他爹庇护。把他往哪儿搁？说得对，板荡时中征，我柳家势居难求，岂能当那头一个溃逃？不走，还要带头捐粮，家丁全派出去帮着守城。世子，我和柳家信你，你一定要守住。婉晴，我才走了多久，你怎么把自己熬成这样？王爷，你回来就好。我夜夜做噩梦，梦见萧儿浑身是血，站在死人堆里，哭着喊娘，喊疼。别怕，萧儿的军报我都看了，坚壁清野，安军抚民，连陈同那老汉我都夸他。那再派兵去啊！王府还有兵没有？都调去，保住萧儿。调不得，清徐刚平得留2万镇着，楚州再抽空，蛮子声东击西就全完了。拖住头一波蒋公，蛮子3部本就不齐心，粮草天寒，全是难处，拖下去赢的是咱们。王爷，别的我都听你的，可有一样，你得依我。你说。你亲笔写信给陈坛，给南巡所有将领下死命令，绝不能让萧儿上阵厮杀。他还不满18，还是个孩子。枪法再好，战场上流矢不长眼，让他坐镇后方就成。夫人，这怎么行？我楚家世子缩在后头，军心怎么看？武将的脸往哪儿搁？好，我答应你，别渴了。我这就写信给陈同、张成，以王令叮嘱，护好世子，非到万不得已，绝不让萧儿涉险。好，王爷你可得说话算数。军爷，这日子啥时候是个头啊？老人家，再忍忍，等打退了蛮子，王府帮你们把房子盖回来。凭啥拿咱的存粮养这些外乡人？城里的粮本就不够。城外来的也是南虬的乡亲，血脉同根。他们在外头被蛮子屠了，下一个就轮到城里的咱们。收留他们，就是保住咱们自己。传我的话给城里那些大户，谁敢囤粮抬价欺负流民，就是跟守城居民作对。我楚萧翻脸不认人，从重严办，一个不留。人太多了，城就这么大，粮撑不住，再挤下去不用蛮子来，自己先乱。王宇，去请陈老将军、周大人、张校尉议事。在，分一批百姓往东临、西河、楚州腹地疏散，这事刻不容缓。不必多礼。这儿不讲那些规矩。柳公高义，几次募粮都是柳家带头，如今又亲力亲为，楚萧谢过。世子过誉，老朽惭愧。
起初也慌了神，是小女映雪催着办的。她说柳家是郡中手足，又蒙王府不弃有这门姻亲，越是危难越该带头挺出来，跟全城共进退。爹，世子不可。你和柳家做的，楚萧都记在心里。世子，军务忙，我去那边看看还缺啥。世子，城外蛮子的先锋到了。城上的听着，开门，把女人、粮食、金银都交出来，饶你们几条狗命。周大人，你来答话，别露怯。雾仪，你烧我村庄，犯我边境，还敢在这撒野！缩墙里头当乌龟，也配叫上来单挑？听说楚雄那老儿的孤女水灵得很，破了城头一个就是他。还有柳映雪、苏王妃，都给爷送上来伺候。狗贼，敢辱我主母，我跟你拼了！韩猛，回来！韩猛，别硬拼，绕着他游动，专刺马腿、手腕。狡猾的刍狗，给爷下去！废物！楚州没人了，还有谁敢来送死？世子！又来个送死的娃娃！你是谁？呵斥也是死在这杆枪下。镇南王世子楚萧，拿下你就是偷功，受死吧！狗贼，世子神威！还有谁来送死？好个楚萧！来人，重赏！谁取他首级？满口无耻，仗着人多！都退下，这仗得赢得干净。这么快！老子亲自宰了你！世子，两个头目一块上了，让我们……正好，试试我的枪。这枪咋快成这样？都愣着干啥？一起上，剁了他！都尝尝这个！金杖血狼卫，就这点能耐？别冲了，二郎们都吓破胆了。等双狼重启来了再收拾他。楚萧小儿，算你走运。等双狼重启一到，踏平你南楚，撤！世子神威，天佑南楚！蛮子野战凶，夜里地形又不熟，人还比咱多，太险了。他们刚吃了败仗，又冷又血，笃定咱不敢出城。今晚防备最松，光守着只会长他们的气焰。这一刀得扎在他们心口上。陈老将军留守。王宇、孙猛流氓随我，点3000精锐，人衔麦马果蹄，带足火油东弩。遵命。听好了，今夜不管斩多少，你们就一件事：护世子平安回来。他要有半点闪失，我剃头去见王爷。老将军放心，世子若有差池，我们剃头来见。哨兵清干净了，放火！哪来的敌人？楚州军，楚州军杀进来了！镇南王楚州军在此，杀尽蛮贼！世子，他们上万人，咱才3000，别恋战。他们摸不清咱多少人，只会自己乱。直插中军，一鼓拿下！挡不住，那是个魔神啊！是你。对，楚萧，专程来取你俩狗头。该结束了。
先锋正副统领已死，降者不杀，顽抗者格杀勿论。世子，斩首数不清，叫的好马2000多匹，咱伤亡不到500。3000破了他1万啊！这是奇迹！阵亡的兄弟，一个不落带回来。撤！小姐，您脸咋红成这样？雪大，动这门婚约，我再不想退了。先锋没了，巴特尔的主力才刚要动呢。再说一遍，先锋1万，一个都没回来。回大汗，务必统领被人一枪穿了胸口。务必是我最能打的先锋。一个男爵的娃娃敢烧我的大营！苏贺，你带本部去啃东临西河2郡。大汗是要撕开口子，我亲自踏平南辍。那个楚家小子，我要活的！世子，探子回报，蛮军主力全朝咱们南朝扑来了，咱们就烧了个先锋营，把20万人全招来了。我要的就是他们全来。世子这话，南筹是块鱼饵，他们死咬这儿，东临西河才喘得过气。传令全城，能拿刀的都给我上城墙。从今日起，南筹没有百姓，只有守军。巴特尔，有种下马，你我单挑。就凭你3年前握不稳刀的废物，废物一枪捅穿了你的误事，你敢比比？我20万人，凭啥跟你单打？踏平他，一个不留！放箭！挺住，退一步，南说就没了。世子，周大人，你这脸色不行了。下官哪能往后缩？这不叫缩，城墙上砍人是我们的活，城里不乱，粮草不断，伤药跟得上，是你的活。后头一乱，前头就白拼了。府衙那位子，眼下没人比你更该守。送周大人回府衙。又上来了，这批全是没动过手的生力军。世子，你的枪，东段西段的预备队全填进去了，缺口越堵越多，快撑不住了。城里还剩多少人？最后2000，各家护院成立青壮，还有能站起来的轻伤号，全调上来。老将军，你亲自带，哪段最险补哪段。这些人，好些个没杀过人，跟他们说，上了城就别想着下去，城在，人在。兄弟们，回头看看，你们身后就爹娘老小，我们多顶一刻，他们就多活一刻，麻子也快撑不住了。死战！死战！族长，天黑了，风雪太大，儿郎们爬不上城，白填命，不如收兵，等天亮雪停，我亲带双狼重骑，一口气破城。也罢，让楚萧那小子多喘1夜。鸣金，崔吴立寒，粮草明天日落前必须送到，不然军法重事。给苏贺传话，3天，东临西河给我撕开一个口子。天一亮，这城就是我的。都别硬撑，先过伤口。世子，您这伤，擦破点皮。老将军，你那条胳膊才要命。数出来了，数。今儿一天战死的1300多，再上不了阵的重伤500开外，剩下的每一个囫囵。王府新兵营惹得最惨。那帮娃娃上午还跟我抢干粮呢。才第1天，照这么贴，撑不了几天。急报送出去几天了？回世子，头一封800里金急，3天前就该到王府了。3天，父王早该晓得南县危急。许是清徐那头还没脱开身，就算大军赶不及，先锋骑兵也该来个信。半点动静都没有，不对劲。楚州，别是那边也出事了。小姐，外头都在传，城墙上伤亡重得很。我这会儿去，帮不上什么，只会添乱。他还得分心来顾我。库里最好的金疮药、止血散都取出来，再备些滋补的，等能送的时候，一刻都别耽搁。小姐，这是事出反常必有妖，可这一回，我只盼他平安。
南桥那头金帐族长亲自督战，双狼重骑都压上去了。那是硬仗，咱们更不能松。咱们多顶一天，南桥就轻一分。南线是一条绳上的蚂蚱，给我顶住！大人，您脸都白了，保重身子呀！我儿还在蛮子手里，生死不知。我恨我没用，守不住城也护不住自己的娃。传令，预备队调去南门，绝不能让蛮子上墙。柱子哥，你说好打完仗请我吃肉饼的。火头军把饭送上来，热汤，每人必须有1碗。是。阵亡的兄弟名录尽快理出来，抚恤战后加倍。父王的援军怎么半点信儿都没有？哈哈哈！好，真不愧是我楚雄的种，单枪挑了金帐副统领，又夜烧敌营，这叫潜龙在渊。小儿真没伤着。你不是答应我写信不让他上阵，他咋还单枪闯敌营去了？娘，您看战报，那么凶的副统领，弟弟一枪就挑了。爹，让我带旌旗先去驰援吧，我帮得上他。哎，再等等，我已传令各郡集结，我亲率大军下南线，一举解3郡之围。王爷，老奴在门外都听见了，世子爷太出息了。这坛杏花春是世子爷从前最爱喝的，库里就剩这一坛，老奴没法给他送去。这酒请王爷替他饮了，遥祝凯旋。好，王福，你有心了，这酒本王喝。萧儿，爹和你首战告捷。王爷，你咋了？狗贼，你敢！我欠在你楚家23年，等的就是今天。我是南蛮贵族之子，当年你破我部族，杀我爹娘，烧我家园，这一刀我攒了23年。解药在哪儿？说。解药？做梦！那酒里下的是噬心散，无色无味，银针都测不出。12个时辰内没解药，心脉碎裂，必死。我压根没想活着回去，能拉楚雄垫背，我死也值了。快传大夫，撬开他的嘴，快啊！先封锁我中毒性的消息。世子，这甲子飞的铁是金兆几10年老本，箭射上去跟挠眼似的。再撞几下，城门就保不住了。军心一散，城就完了，得想个法子。城下南蛮主将，可敢与我一战？征战呵斥，夜破先锋，就是你。草原之山的名头我听过，今天敢不敢真刀真枪走一场？大军都压上来了，跟他斗什么义气？砍了他的头，南桥中心自己就散了，破城更快。罢了，全军压阵，让他去。世子，这马叫踏雪乌烈，扛得住，冲得快，带上他。我只认武道，杀了你，拿下楚州，我这身本事还能再进一步。再说，你们楚州的兵马一时半会儿可来不了。父王那边难道真出事了？少废话，接我一枪！好快的枪，可光快不顶用。应聘是找死，历届身板甲庆，他样样压我一头，只能铲。快的，老夫的眼都跟不上了。那蛮子随手一扫，就能把人带马砸成肉牛。百鸟朝凤，西探盘蛇。能伤到我的，你是头一个。你也不差。穿这身铁壳子跟你打，赢了也不光彩。捡起你的枪，脱了甲，看你还跟得上我。这蛮子是真想跟我公平打一场。好小子，有种！这回咱们真分个高下！肯硬扛一下都不行，只能铲，等他旧力用尽再钻空。100多回了，
世子的马快撑不住了。痛快！你是我这辈子头一个好对手，可惜今日得分生死。接我这招螳螂噬月，风翔9天。今日不是你武功不行，是你的马先撑不住了。天黑了，你我都力竭带伤，这一战算平手。明日此时此地再战，找匹好马来，我等你。他都躺地上了，你为啥不补一枪？这是放虎归山。他马先垮的，不是败在我枪下，趁人重伤杀他，我赢得不干净。打仗不是比武，罢了，准你明日再战。可再拿不下他的头，破城的事，你别再拦。王府呢？解药问出来没？那老贼牙里藏了毒囊，一咬就断了气，解药没能问出来。线索就这么断了。娘，爹这儿先稳住，弟弟还在南卓苦城等着援军，一刻都拖不得了。我以郡主身份代父行令，传周涛、李牧2位老将军，即刻点5万大军，带足军医伤药，星夜驰援南卓。娘，我想亲自领军去，我要去帮弟弟。不行，你爹这样，孝儿又生死不明，你要再有个好歹，娘还怎么活？王府现在离不得你啊！留守楚州，孝儿撑到援军到。世子，他怎么样了？几位将军放心，世子的命保住了。伤在哪儿？几时能行？力竭伤了内腹，2条胳膊筋骨也裂了，血流的太多。外伤不碍事，就是气血亏得厉害，得静养。那到底几时行？这我不敢打包票。伤了元气，几个时辰还是1、2天，全看他自个儿撑不撑得住。大夫，你得让他快点醒。城外10几万蛮子，明天那个乌烈田还等着约战。他醒不来，这满城人心说散就散了。放心，老夫看了几十年病，没见过他这样的后生。守城斩将，血战百合，就为护住这满城百姓。老夫拼了这条命，也守着他醒过来。援军有府发的，周涛、李牧2位老将军领5万精锐，星夜赶来，最多2天就到。熬过这2天，就有活路了。消息悄悄往下传，提提士气，别声张，防着蛮子探着风。外头来探病的，一律挡回去，世子要静养。那位柳小姐也在门外站着，让她进去吧。怎么，一点热乎气都没？楚萧，你这个傻子，以前你老变着法儿来烦我，送些没用的礼，说些轻飘飘的话。那会儿我烦你烦得要命，就怕你离我远点儿。可你后来变了，你替受冤的人出头，钻进军营跟大头兵一个锅里吃饭。蛮子来了，你不躲，带着人就冲出去，为那些不相干的村民拼命。城下那么多高手，你一杆枪杀得他们人仰马翻，夜里3000人就敢去抄人家1万的大营。今天你明知道对面是天下第一的高手，你还是出去了。我都看着呢，我都知道。我怕楚萧，我好怕你就这么再也醒不过来。以前我总觉得世子未婚妻这名分是累赘，是甩不掉的包袱。这会儿我才明白，能跟你有这个名分，是我这辈子最大的福气。求你，一定要醒过来，好起来。你说过要打退蛮子，还要给我爹补办寿宴，你答应过的，不许赖账。楚萧，时辰已到，可敢再战？再战！世子还没醒吗？王宇方才又来报，汤药灌了，银针湿了，气息平稳些，人还是没醒，损耗太过，非药石能及。滚木落石火油剑指昨日就耗得差不多了，世子不出战，那蛮子立刻就要攻城。可就算世子醒了，那般重伤怎么再战？不应战，军心。莫非昨日一战便吓破了胆，要做缩头乌龟？
你若怯战开城投降，我可饶你城中百姓不死。楚萧，族长有令，问楚萧究竟敢不敢战？若不敢，即刻攻中，不必再等。传令，各部准备。乌列台，休得猖狂！世子殿下昨日力战疲败，稍作休整。尔等若等不及，老夫陈通先来会会你。殿下，老将军，你有伤，年纪又大，那是个怪物。总要有人下去，能为世子多争取一刻是一刻，哪怕耗他几分力气，这是军令。满狗，休要小觑我南桥无人！孙猛来也！孙猛，回来！下一个。刘统领且慢，我去。这是我南裘的地盘，我怎么能退缩？楚萧，你若再龟缩不出，便是承认怯战。本将没空与这些蝼蚁纠缠，一刻钟后不见你身影，我便挥军踏平南朝，鸡犬不留。还是说你昨日之伤重到无法起身？可你的眼神不像怕死之人。抱歉，久等了，收拾了一下，来得迟了些。世子，你的伤果然伤得很重。我以为你不会来了。我说过会来，南裘郡还在，我楚萧就不会退。只是我找不到像你那样神骏的战马。哈哈哈！战马不过是工具，真正的武者立足大地，方能尽展所学。南裘不如我们草原战马多，我早有所料。今日我是踏步而来，今日我们便步战决个高下，希望你能让我让个痛快。方才多谢阁下手下留情。他们不是我的对手，杀了无趣。你的状态比昨日差了许多，一夜休息远远不够。你的右手伤势不轻，方才接连出手，虽未尽全力，想必也耗了力气，可需休息片刻。休息？那几下连热身都算不上。倒是你楚萧，若自觉不破，现在认输还来得及，免得死在我枪下，可惜了这一身本事。认输？我的字典里没有这两个字。来吧。好步伐，好枪招，再来！世子威武！世子必胜！杀杀杀！楚萧，我乌列台纵横草原大漠，大小数百战，从未碰到过像你这般难缠的对手。彼此
你也是我生平仅见。你让我很兴奋，前所未有的兴奋。既然如此，敢不敢赌一把？赌什么？就赌我们这场对决谁会败。若我败了，我开城投降；若你败了，我要你南蛮大军2日内不得进攻我南谯城。是否进攻南谯郡，此等军令，当由我做族长巴特尔决断，非我乌列台一人可定。你不敢吗？好，我对自己有必胜的决心。你的赌约我应了，来吧，决出真正的胜负。不能是现在。赢了，世子赢了！世子无敌，滁州万岁，南谯万岁！为什么？你的兵器不行了，就像昨日我的战马仙不行了一样，并非你武艺不济。昨日你没有杀我，今日也没有杀我手下将领，这个情我还你，不杀你。多谢。希望你信守承诺，2日不攻城。我乌力台一言九鼎，我会尽力说服族长。这个情我记下了，日后必报。乌列台，今日你兵器不利，改日再战，决一胜负。快接世子回城！赌约？什么？你竟敢私自与敌人定下这等赌约？谁给你的权利决定是否攻城？来人，传令，即刻攻！族长，我乌列台自跟随您起兵以来，大小100余战，冲锋陷阵，可曾有过退缩？可曾有过违背？今日我只求您这一件事，给我2天时间，此后乌列台这条命任凭族长驱使，绝无怨言。你。乌列台，看在你往日功劳和受伤的份上，这次暂且记下。若再敢擅自做主，定不轻饶。今日之事就此作罢，全军后撤10里扎营，休整2日。谢族长。稳着走，别晃他。世子赢了，折了那蛮子的枪，还饶了他一条命。2日，全城多了2日。世子。大夫，世子到底如何？外伤虽多，最要紧的是内腑震荡，经脉受损极重，有心理交错，元气大伤。老夫已用了最好的药，施了针，切记绝不能再受打扰，需绝对静养。都出去，让世子休息。世子，你醒了。水。南蛮，动向如何？
按世子赌约，他们已后撤10里扎营，未见异动。末将加派了3倍斥候，日夜盯死他们。王府援军到哪里了？刚接到最新传信，周涛亲率主力前锋，轻骑急进，已突破南蛮小谷游骑拦截，最迟明日傍晚必能抵达南虬城外。后续大军由老将军李牧率领，也在全力赶来。明日傍晚，好，好一个楚世子！临危不乱，武艺超群，更有信义人心。此战之后，世子威望必如日中天。我南桥有救了，我楚州有救了。他做到了，他真的做到了。如今全城不知多少世家小姐都梦想着能嫁给世子这样的英雄。你若死了，我怎么办？幸亏他当时重伤昏迷，未曾听见。可此刻他最需要的，或许是片刻的安宁吧。又出这么多汗，大夫说了，耗神太过，只能静养。闲杂人等，一个都不许靠近这院子。南蛮大营偃旗息鼓，没有异动。英雄，全城仰望的英雄。魏罗，小姐有什么吩咐？去小厨房，把我昨日让他们用老参煨的清鸡汤取来，装出10盒，要保温。再把我那件素绒斗篷找出来。小姐，您是要……可现在天色已晚，帅府那边戒备森严，世子也要静养，怕是……我知道，我不进内院，也不会打扰他。只把汤交给照料世子的人，就说柳家感念世子守城之功，一点心意。披上斗篷，遮住脸，我们从侧门悄悄出去，莫要惊动旁人。是，小姐，奴婢这就去准备。世子，没事了，没事了，我们在城里安全了。世子还没安魂，一直昏睡，时好时坏。大夫说是耗神太过。将军，刘府送来一盅炖汤，说是给世子补身子的。先收下，检查一下。兵器不利。王宇，世子，你醒了，感觉如何？现在什么时辰？我睡了多久？世子，您这一觉睡了1天2夜，如今已是第3日清晨，2天之期刚过，南蛮今日拂晓就重新组织进攻了。您放心，昨日傍晚，李牧老将军和周涛将军率领的5万援军前锋已经赶到，接替了原先极度疲惫的弟兄们守城。现在城头是生力军，依托坚城，南蛮攻势再猛，一时半会儿绝对打不进来。
东林郡、西河郡如何？援军主力后续何时能全到？据最新战报，东林、西河两郡仍在坚守，暂无破城之虞。扶我起来，我要去城上看看。世子，您的伤还没好利索，大夫再三嘱咐要静养。无妨，我自己的身体自己清楚。你看，并无大碍。此刻军心为重，我既已醒来，岂能安卧？世子，是世子！世子伤愈登城了！参见世子！参见世子！诸位将军辛苦了。世子言重了，末将等驰援来迟，让世子与南卓将士受苦了。世子以寡敌众，全歼敌先锋，更阵前夹伏其第一勇士，为我大军集结赢得宝贵时间，才是真正居功至伟。世子不仅勇武过人，更兼信义人心，顾全大局。如今世子登城，全军士气大振，守住南渠更添胜算。现在敌情如何？南蛮此次进攻看似声势不小，但攻击节奏和投入兵力似乎不及前几日狂猛。尤其我援军旗帜出现在城头之后，其攻势有明显凝滞。末将以为，或是见我有生力军加入，速战速决之企图受挫，士气受了影响。援军到了，所以他们打不动了。乌列台败后，巴塔尔族长会如此轻易放？世子，此处危险，留剑无眼。您伤势未愈，还请回府歇息。城防有末将等，必不负所托。世子放心回去养伤，城头交给咱们。您可是咱们的主心骨，千万保重身体。如此，便有劳诸位将军了。一切小心，及时通报军情。遵命。王宇，他们也就三板斧，这么久没有动静，援兵到了以后，他们也只能停下来。这天寒地冻，这么多人停在外头，物资还能支撑多久？我看再过些日子，自己就滚了。你们看，对面这半个月是不是太安静了些？双狼重骑自那次出现后再无踪迹，最强的攻城器械也不用了，这不正常。世子，或许是他们久攻不下，士气受挫，又逢严冬，补给困难，攻势减弱也是常理。世子所虑不无道理，兵者诡道也，敌视之以弱，未必真弱。只是眼下他们未露破绽，我军也只能严阵以待。巴特尔不是庸主，乌列台也非怯战之败，绝不可能因为一时受挫就如此懈怠。除非他们有更大的图谋，或者后方出了什么问题。都出去。陈头，我再问你一次，王府中到底出了什么事？我要听实话。说，世子恕罪，末将一直不敢实言相告，是怕影响世子伤势和守城之心。想，王爷在世子离府后不久遭人暗算，中了剧毒。父王他现在如何？性命可有碍？母妃和姐姐呢？世子放心，发现及时，全力救治，毒性已经控制住，暂无性命之忧。只是身子受损，需长期静养，无法操劳。王妃和郡主一切安好，只是日夜照顾王爷，甚是辛劳。父王中毒，双狼旗消失，援军有李牧、周涛先行。王爷中毒一事，王府已严密封锁消息，就是怕引起动荡，影响前线。如今世子已知晓，更需镇定。南车安危，系为世子一身。不能再等了，敌情不免我心难安。父王中毒之事，或许与南蛮异常卷动有关。今夜我要亲自夜探南蛮大营。
万万不可！世子伤势刚愈，岂可亲身犯险？南蛮大营龙潭虎穴，万一有事，如何得了？探营之事，可遣赤费或由末将代劳。您是义军主帅，绝不可轻动。寻常斥候探不到关键，你们目标明显，且需坐镇指挥。我有内功在身，行动更便。此事我意已决。世子要去，带上俺老孙，俺这伤不碍事。末将愿为世子前驱，让末将领一队敢死之士护送世子。你们身上带伤，不宜隐蔽，留在城中好生休养。守城还需你们出力。王宇，你和你的人，可敢随我走一趟？世子剑锋所指，就是我等埋骨之处。15人，愿为世子赴死。轻装简从，目标小，速去速回。世子，至少让末战领一队精锐在接应地点等候。你精选1000心腹好手，全部换装，分批秘密出城，在约定地点隐蔽接应。除非万不得已，绝不可暴露，更不可与南蛮大队接战。我们是探查，不是厮杀。末将领命，拼了命也把世子接回来。若有闪失，我拿你是问。南求安危，楚州存亡，或许就在今夜一探。保重。世子，不对劲，外围巡哨比预想密得多，暗桩半锁不得刁钻，几乎每隔100目一处暗哨，彼此呼应。这防守森严的不像话，不像一支攻势民软的军队。若是防我军结营，重点该在对着城墙那一面，可这4面都守成了铁桶，他们到底在防什么？还是在藏什么？世子，能见度不足50步，再往前咱们自己都辨不清方向，更容易暴露。要不，先撤回接应点，改日再谈。正因为雪大无月，我们看不清，他们的哨兵一样看不清，风声还压着耳朵，这是风险，也是机会。外面守得越紧，里面越可能有我们想不到的虚实。把东西拿出来。换上，动作快。记住，我们现在是自己人。王宇跟我打头，找机会替换掉一小队巡兵混进去。周涛带其余人稍后跟进，保持距离。不妥就以夜宵提升为号，立刻撤回接应点，不可恋战。世子，您走前面太危险。目标是摸清营内虚实，中军大帐附近还有双狼旗的驻地，尽量避免冲突。小时候被逼着学的蛮话，这次总算派得上用场。走。鬼天气！世子，太安静了，人也太少，不像10几万大军驻扎，倒像是一个空营。以兵之计，他们的主力去哪儿了？说，你们的主力大军在哪儿？族长巴特尔在何处？再不说，下一刀就是你的脖子。我真不知道，数天之前，族长和大部人马，还有乌列台大人就悄悄开拔了，只留下我们这些人守着营寨。留下谁统领？现在这里谁做主？是苍狼部族长的儿子巴图少主，还有阿如娜公主。他们在哪里？最大的那个金色大帐，旁边插苍狼旗的就是。公主喜欢清静，住稍靠后一点的白色帐篷。我只知道这些，真的。走，去会会这位公主。站住！哪个巡逻队的？来此何事？我们有紧要情况，
需面禀公主殿下。公主岂是你们想见就能见的？报上你们头领姓名。烦请通传一声，就说揽月楼故人求见。公主让你进去，只准你一人。不行，我必须跟着。在此等候，这是命令。相信我，若有异动，见机行事，不必管我，以撤离为要。世子殿下，没想到我们这么快就又见面了。荒村一别，恍如隔日。我当日所言不虚，再见面已是敌我分明。只是没想到，公主不仅有胆量见我，更敢让我这般独自入帐。上次你斩杀鹤赤，我便知你非池中之物。这些日子我想象过你有多厉害，可我还是低估了你。我们草原上的山第一勇士乌列台都败在你的枪下。消息传回时，我惊讶极了。侥幸而已，公主过誉了。怎么，怕我下毒？公主似乎料定我会来。南裘被围这些时日，你们楚州谋士如云。若还看不出我军攻势虚实变化，那才是怪事。以你楚世子的性情和胆力，迟早会亲自来探个究竟。所以，我一直在等你。你以为就凭你们几个人，能这么顺利避开外围的铁桶阵，悄无声息收到我帐篷附近？外围防卫是白鹿部的人，而这附近都是我苍狼部的亲信。你们进来时解决的那几个巡兵，恰好是白鹿部的。不是我们的人。金窝坝族长巴特尔何在？乌勒台何在？你们主力大军，还有那2万双狼重骑去了哪里？双狼重骑并非金帐部具有，我们3大部落多少都蓄养一些，只是金帐部势大，重骑最多，战力最强，统帅正是乌列台。至于我苍狼部这次出的5000重骑，几乎压上了部落的老本。金帐部那位族长逼得紧呢。逼也罢，自愿也罢，你们终究兵临我南朝城下。在楚州城和荒村我就说过，我还有我苍狼部很多人，并不想打仗，否则当日在荒村，你肯定也不会放过我。阿如那，这么晚了还不睡？我听说白鹿部那边出了点小骚动，你这边没事吧？哥哥，我没事。你进来吧。你是谁？哪个部分的？怎么在这里？哥哥别紧张，这位就是让所有南蛮勇士最近头疼不已的镇南王世子楚萧，也是上次救我的人。什么？楚萧？你好大的胆子，竟敢潜入到此！来人！再狠，就要你的命！哥哥，冷静点。他能正面击败乌列台，你虽然勇猛，此刻还是不要轻举妄动。我正在和世子殿下谈一些很重要的事情，你也坐下，听听吧。好了，现在我们可以继续谈了，世子殿下。关于今朝部族长巴特尔，关于你们南权真正的危机，我想听听你的看法。公主、少主，不必与我打着激话。今年草原白灾，千里冻毙，牲畜倒闭，你们的日子比我们更难。20万大军，人吃马眼，每日消耗如山如海，大张旗鼓而来，绝不可能悄无声息、毫无所图地撤走。外面那铁桶般的防卫，防的不是我军结营，我们没那个余力，防的是我发现你们营内空虚。你们擅长野战奔袭，要撤，大可旌旗招展地退走。我南丘骑兵薄弱，粮草不济，
绝不敢出城远追。可你们没有，帐篷、炊烟、每日佯斗，样子做的倒是十足。那么你们真正的兵力到底去了哪里？你不是自诩聪明，能打败吴烈台吗？干嘛还要求到我们帐前来问？有本事自己猜去。哥哥，世子殿下，对不起，你说的对，我们确实身不由己。但出征之前，3大部落所有勇士都在腾格里面前歃血为盟，立下重誓，绝不背叛联军，绝不泄露军机。违背者灵魂永坠冰窟，被狼群撕咬，部落也将蒙羞。所以我什么都不能说，你猜不到就请回去吧。看在你曾于荒村救我性命的份上，我以苍狼部公主的名义保证，绝不伤害你，也让你和你的人安全离开。世子，我知你武艺超群，有万夫不当之勇，或许你能瞬间制住我们兄妹，但是就算你拿下我们，也绝不可能活着走出这座大营。草原的勇士可以战死，绝不会受辱于胁迫之下。草原儿女的骨头比雪山上的石头还硬，誓言重于生命。你就算拿刀架在我们脖子上，我们能给你的也只有沉默，或者谎言。宁死也不肯说。那他们要的比南阙城门更大，是楚州城，对不对？巴特尔和乌列台，还有那2万双狼重骑，真正的目标根本不是南阙。你们佯攻南求，牵制我楚州主力与援军，真正的尖刀已经直扑楚州城去了。给我父王下毒，就是为了里应外合，让他无法组织防御，对吧？世子果然聪明绝顶。不过下毒谋害镇南王，并非我苍狼部所为，那是金兀部族长的谋划，用的是他们部落秘传的噬心散。此事我们也是事后才隐约知晓，并非同谋。解药，你们有没有解药？把解药给我！噬心散的毒，整个草原闻之色变。解药是各部落不传之秘，金帐部的解药我们没有，但得知镇南王中毒后，我私下命人依已知毒性，结合苍狼部对草原毒物的理解，试着调配了一剂。药性未必完全对口，但应该能缓解毒性，争取时间。这是我所能做的极限了。这算是报答你当日在荒村的救命之恩。你猜到了又怎么样？拿到解药又怎么样？楚州城一破，你们整个楚州就是砧板上的肉，败局已定。主力绕过南阙，必有突破口。南阙、西河都在死守。是东林郡对吧？李文远的儿子被抓，不只是勒索报复，是为了要挟控制李文远本人。东林郡早已从内部被你们打开了缺口。你到底是人是鬼？这你都能猜到？世子殿下，心思精密，至近乎妖。既然是你自己推测出来的，那便不算我违背誓言。不错，正是东林郡。李文远独子被扣，他早已暗中投效。南裘战事最吃紧时，他假传军令，以南乔危在，唇亡齿寒为由，把东林郡大半守军诱出城外驰援，实则入了金章部与白鹿部的埋伏圈，全军覆没，无一生还。他的心腹早已控制了内外消息渠道，你们的探子自然什么也探不到。东林郡早已不战而陷，如今他是我南蛮联军畅通无阻的通道和前进基地。金帐部主力连同白鹿部大部早已通过东林郡直扑楚州腹地，算算时日，恐怕此刻兵锋已经已进楚州城下。楚州城岌岌可危。世子，你武艺超群，胆略过人，诗词之道也有精才机艺之名，乃人中龙凤。如今楚州城微弱累慢，镇南王中毒，大局倾毁，或许已非人力可挽。你还有一个选择，不必陪葬。以南朝为基，以你如今如日中天的威望，振臂一呼，
留守将士、南朝百姓，乃至楚州境内不甘屈服之人，必会云集响应，据守南朝天险，割据一方，纵观其变。待经常部与楚州城两败俱伤，或可坐收渔利，甚至帮我。公主为我谋划退路，是何居心？是想让我削弱金帐部主力，好让你们火中取弹？还是让我背弃父母家国，做一个不忠不孝、苟且偷生的叛徒？我只是陈述一个可能对你最有利的选择。楚州城陷落在即，忠诚与孝道换不回城池和性命。至于为何帮你，我说过，我们不想打仗，只想要和平。给你解药时，现在说这些也是。楚州若有一个强大而理智的统治者，对草原、对苍狼部也并非坏事。你们挥军入侵，屠我百姓，占我疆土，现在跟我说和平？楚州城我会去救，必须去救。来不及了，大军已出发多日，等你整顿南裘兵马回援，楚州城恐怕早已易主。即便赶到，你们擅长守城，野战不是南蛮铁骑的对手，尤其面对以逸待高的双狼重骑，无异于以卵击石。据我所知，你们苍狼部此番主要负责后勤粮草辎重押运，对吧？是又怎么样？你休想打我们梁队的主意！我们绝不背叛自己人，帮着你们楚人打草原的兄弟。你现在杀了我们，也绝无可能。巴特尔要的不只是楚州的财富土地，更要借此战立威，整合三大部落，成为唯一的我。到那时，你们苍狼部、白鹿部还能保持如今的地位吗？只怕是兔死狗烹，沦为附庸甚至奴隶。现在是你们唯一的机会，假借押送粮草之名，让我的人混入你们的队伍，接近南蛮主力大营，里应外合，突袭。只要打乱他们的攻城部署，楚州守军便能喘息，内外夹击未必没有胜算。一旦成功，金兆部实力大损，你们苍狼部便可趁机而起，真正掌握自己的命运。就凭你南拳那点残兵，想打败我们10几万大军，做梦！世子，你知道后果吗？一旦失败，哪怕只走漏一丝风声，苍狼部立刻会被扣上草原叛徒的罪名。金兆部、白鹿部，草原上所有部落都会视我们为仇寇。到时候不止我们兄妹，整个苍狼部男女老幼都将死无葬身之地，灵魂永世被腾格尔唾弃。所以，我不会背叛草原，不会直接帮你打自己人。但是，我可以当做不知道你们今夜来过。楚萧，不知道你们探听到了什么？你们离开后，我会约束部下，不追击，也不把你们可能回援楚州城的消息提前传给前方大军。这是我能为你做的最多的了，也算是对你当日救命之恩最后的偿还。仅仅如此，公主，别忘了，当初你冒险潜入楚州，寻求与我父王合作，目的不就是借楚州之力抗金兆部吗？如今机会就在眼前，为何反而退缩？坐视金帐部吞并楚州，壮大自身，对你苍狼部，难道是好事？因为风险太大了，我之前寻求合作是在暗中，是在局势未明之时。如今大军已动，箭在弦上，此刻叛盟，成功的希望渺茫，而失败的下场，我们承受不起。我不认为以你现在手中的力量能够成功。那就让我试试看，我会让你看到楚州男儿保家卫国的决心，我会让你看到金战部的野心并非不可战胜。这不仅是救楚州，也是救你们苍狼部自己的未来。世子，请回吧。趁着我还没有改变主意，如何选择是你的自由，但我苍狼部赌不起。这楚萧太可怕了，他刚才那眼神像狼一样，不，比狼还狠。阿尔娜，你为什么要跟他说那么多？你该不会真的想帮他吧？这太危险了。哥哥，你不明白，金瑶部逼迫我们太甚了。
此次出兵，苍狼部的青壮、粮草、战马，还有那5000重骑，几乎是被他们用刀架在脖子上掏出来的家底。巴特尔赢了楚州，下一个要收拾的必定是我们。至于楚萧，我亲眼见过他从一个重伤落马、险些丧命的世子，如何在短短时间内凝聚军心，以寡敌众，正面击败乌列台。他的成长速度，他的坚韧，他的胆略和智慧，我从未在任何人身上看到过。草原上的雄鹰很多，但有些人生来，或许就是要翱翔在更广阔天空的。你觉得他能成功？我不知道，希望太渺茫了。但是哥哥，如果这世上还有一个人能在这种绝境下创造一丝不可思议的奇迹，我觉得可能就是他。再看看吧，让我再想想，或许我们苍狼部也需要一个奇迹。世子，您可算出来了。里面情况如何？回去再说，快走，一刻不能耽搁。东林郡一线，主力直扑楚州城。诸位，我刚刚潜入南蛮大营，从苍狼部公主阿荣那处探到一个极其惊人的消息。他说，东林郡据守李文远已暗中投递叛变，东林郡可能已经失陷。金帐部与白鹿部主力，或许已经从东林郡缺口直扑楚州城。世子，那公主乃敌军统帅之一，其言可信吗？是否是离间之计，或调虎离山？李文远镇守东林多年，其子虽被掳，王爷待他恩重，他岂会轻易叛变？况且东林若失，为何我们此前未收到任何预警？那公主还说了什么？可有细节？李文远受制于子，家传军令诱奸守军，封锁消息。他还主动给了我一剂，据说能缓解父王所中之毒的解药。无论他目的为何，这个消息我们必须按最坏的可能来对待，并立即验证。正因来源特殊，真伪难辨，我才没有立刻下令全军调动。我已挑选最熟悉东林地形的探筹精锐，由王宇亲自交代任务，不惜一切代价潜入东林郡，核实郡城情况、李文远动向，有无大批敌军过境的痕迹。我要确凿的证据，不是猜测。南车全军进入最高检备，外松内紧，死死盯住对面大营，以加强城防、轮换休整为名，秘密集结骑兵，检修马具兵器，储备干粮，但不许大张旗鼓，免得打草惊蛇。另派多路信使，待我亲笔密信，以例行通传军情为掩护，去西河郡与邻近要地，提醒他们留意东林方向异常。信中不提叛变与楚州被围，以免引起恐慌误判。世子思虑周全，只是若消息属实，楚州城危在旦夕，王爷王妃身陷险境，我们在此等待验证，岂不是做事？我明白，正因如此，我才不能盲目行动。南情是楚州门户，也是我军兵力最后之处。若因错误情报主力进出，中了调虎离山、围点打救之计，那才是真正的灭顶之灾。父王常教导，为将者当知险而稳，临危不乱。此刻验证真伪，比盲目行动更重要。南桥现有骑兵，立刻秘密清点整备，由你们亲自负责。我要知道，一旦需要，我们最快能拿出多少可长途奔袭的轻骑，状态如何？是。眼下能做的都已部署，骑兵暗中整备不能停，要像真的随时出发一样去准备。周大人，城防与日常一切照旧，不可露出破绽。至于其他，现在就是所有人等待消息吧。但愿那公主所言是虚，是疑兵之计。李文远他……
世子，派往东林郡方向的信使和探嫂有消息传回，情况非常不对劲。说，我们按常规渠道向郡主府发出紧急联络文书，询问防务，请求协查边境异动。文书如同石沉大海，东林郡没有任何回复。以往军情在即，最迟2个时辰内必有回音。更蹊跷的是，3队镇 A 从不同方向靠近郡城，2队在距郡城30余里就被东林巡防军强硬拦截，说奉郡守严令，非常时期，一切外来人等不得靠近郡城要道，不听解释，不认南朝军令，直接把人扣了。只有1队从偏远山路前进去，远远看见郡城戒严异常，城门紧闭，巡逻队远超平日，细节无法确认。世子，封锁消息，扣留我军称袭，这简直形同敌国。如果心里没鬼，为何如此？看来，我们恐怕没有时间等待更确凿的证据了。东林郡的异常已经说明了一切。情报准确，东林郡郡守李文远已暗中投敌，叛变投靠南蛮。恐怕真如苍狼部阿如那所说，南蛮金帐兵族长巴特尔连同白鹿部主力，早已从东林郡这个缺口悄无声息前进了楚州腹地。他们真正的目标不是南郡，是楚州城。此刻大军恐怕已经兵临城下，正在猛攻。楚州城，佯攻南桥，暗渡陈仓。王妃，李文远这个王八蛋，王爷待他不薄，他引狼入室，猪狗不如。东林郡的将士死得太冤了，被自己的郡守出卖。世子，末将愿为先锋，踏平东林郡，活抓李文远，碎尸万段。都给我安静！现在不是讨伐叛徒的时候，当务之急是救楚州城。父王、母妃、姐姐，还有城中数十万军民，危在旦夕。以我的名义，派出所有能派出的信使，飞鸽、快马、隐秘渠道全部用上，给楚州境内所有县县关隘驻军发紧急军令，放弃一切次要防务，集结所有能战之兵，火速回援楚州城。告诉他们，这是楚州生死存亡之战，谁敢拖延推误，军法从事，事后定斩不饶。末将领命。南城现在还能集结多少骑兵？我要能立刻出发的轻骑。能立刻集结用于长途奔袭的轻骑，最多12000，这已是极限。其中不少骑手带伤，马匹也不全是精良。12000，够了。备足7日干粮，检查兵器马具，马上集结。由我亲自率领，先杀回楚州城。世子不可，万万不可呀！世子，您是南左支柱，全军士气所固。楚州城固然危急，南裘却未安稳。您待主力骑兵一走，苍狼部再来猛攻，南裘就危了。届时楚州未救，南裘有失，我军万劫不复。主帅不宜轻动，不如由末将或陈同将军率骑兵先行，世子坐镇南桥，调度各方援军，方是稳妥之策。楚州城情况不明，此去必是龙潭虎穴。世子肩负楚州未来，绝不可亲身涉险，让末将去。末将定拼死杀入城中，护卫王爷王妃周全。世子，让我们去，您留下。楚州城被围得水泄不通，您只带1万多骑，能起多大作用？不如等大军集结，一同前往。诸位的心意我明白，但正因为我是楚州世子，是父王的儿子，此刻我才必须去。楚州城若破，父王母妃若有闪失，我楚萧苟活于世，有何面目见楚州父老？有何资格再做这世子？南筹防务，3宿全权负责，依托城墙稳守即可。南蛮主力既已他去，留守之敌攻势平软，你们守住不出，南筹无忧。1，我要以最快速度把父王的解毒之药送进城。2，我要让城头的守军和百姓亲眼看到，他们的世子没有抛弃他们，楚州的大旗还在，这比1万征定军更能提振士气。3， 12000轻骑不足以正面击溃南蛮大军，却足以做一支骑兵，袭扰粮道，
制造混乱，内外呼应，为守城争取时间，为后续援军创造机会。这比坐等大军汇集，眼睁睁看着城破有用得多。陈彤，你的忠心永远我深知，但此番回援，我去更合适。可是世子，不要再说了，我意已决，此乃军令，所有人按令行事，不得再议。李老将军、陈老将军、周涛，骑兵集结，立刻去办。1个时辰内，所有骑兵在校场待命。王宇，带人协助检查装备粮草，务必齐备。是。城内安抚，物资调配，伤员照料，与各郡县文书联络，就摆脱诸位。下官遵命。张成、孙猛、刘芒，你们留守南渠，协助李老将军守城。养好伤，以后有的是仗要打。周涛随我回援楚州城。末将领命，定保南朝无恙。记住，东林郡叛变，楚州城被围，在骑兵出发、军令送出之前，严格保密，仅限此厅之人知晓，以免引起恐慌，被奸械探知。是。同时，立刻派人飞马青州、徐州，向我义兄楚风求援，请他务必火速发兵。人不解甲，马不谢鞍，昼夜兼程，就算跑死战马，累垮士卒，也要以最快速度赶到楚州城下。这是生死存亡之战，没有退路。楚州的存亡，父王母妃的安危，城中数十万军民的性命，还有我们所有人的家眷，未来就拜托诸位了。谨遵世子令，世子救援楚州，保卫家园。启禀世子，城外有自称苍狼部使者的人求见，说有紧急要事，必须面见世子。带他进来。苍狼部使者哈森奉阿如拉公主之命，特来拜见楚世子殿下。哈森，你此刻来见我，所谓何事？你们公主又有什么话要说？回世子殿下，公主命我前来，是想请世子殿下出城一见，她有要事相商。如今两军对垒，有什么话不能由你转达，非要我家世子亲身出城，谁知是不是鸿门宴？哈森使者，军前无小事，此时私下会面，与理不合，更于世子安危有傲。公主若有话，你带回来便是。会面之地就在两军营地之间的空旷处，双方皆可带护卫，绝无埋伏。公主说，世子殿下若想知道更多关楚州城的真实情况，以及或许存在的转机，还请移步。世子，东林郡的事还没明朗，此刻与嫡雄之女私下会面，万一……公主只说地点在两军之间，还有其他约定。公主与巴图少主已在约定地点等候，只带了数十名亲卫。世子可带同等数量，也可多带，但人数不宜过多。我跟你去。世子。王宇、周涛，点20名最精锐的侍卫，随我出城。陈同、李老将军，守好城池，提高戒备。没有我的命令，不得妄动。放心，我心里有数，有些事得当面问清楚。若真有转机，世子殿下，别来无恙，冒昧相邀，还请见谅。公主有何指教？可是关于楚州城的消息有了变化。世子昨夜离去后，我辗转难眠。你说金帐部的野心，说我苍狼部的将来，句句如刀。你的提议，我权衡了一夜，结果是，我同意了。同意何事？
公主昨日还说绝不会背叛草原，赌不起全族的命运。我说过，不是让苍狼部出兵与你们里应外合，去攻金面部大军，我们做不到，至少明目张胆的做不到。我父亲，苍狼部的族长，为何？早被巴特尔以共商军机、以示团结为名，请进了金翼部主力大军，名为座上宾，实为人质。此刻他就在楚州城外的大营里。我们若公然叛谋，第一个死的就是父亲。既如此，公主所谓的同意，又是何意？莫非只是一句空话？世子可知楚州城如今是什么情况？公主有最新消息。昨夜前线传回来了，楚州城被围多日，金帐部与白鹿部主力轮番猛攻，城至今未破，城墙还挺着，守军抵抗得异常顽强。更让人惊讶的是，前几日一场大风雪夜，你们那位郡主世子的姐姐竟亲率一支精锐敢死队冒险开城突围。姐姐，可惜突围并未成功，金帐部防备甚严，你们的人刚出城不久就被发现，陷进了重围。但是这位郡主当真了得，她见突围无望，当机立断，不再往封锁线上撞，转头直扑大军侧后的辎重粮草囤积之地。人少却个个悍勇，借着风雪夜色冲破外围守卫，在粮草堆里四处放火，火最后被扑灭了，大部分突围的将士也，但粮草确实烧毁了不少。你的姐姐受了伤，成功逃回了楚州城。正因如此，前线大军，尤其是金衣部，粮草紧张了，人马众多，消耗巨大，后勤计划被打乱。昨晚，金帐部族长已发来紧急命令，我苍狼部立刻调配一批牛羊肉干和粮草，火速送往楚州城前线大营。粮草，我们提供牛羊肉干，由你们的人押送，扮作苍狼部的运粮队，这样你们就能堂而皇之的接近金帐部主力大营，甚至走进他的核心。若我们失败了呢？你们大可推说毫不知情，是我们劫了你们的粮队，冒充你们，对吧？世子既然心如明镜，又何必说破？这是我能想到的，既帮得了你们，又能给苍狼族留一条退路的唯一办法。我也暗中派人，用最快的速度给前线的父亲送去密信，把我们的担忧和选择隐约告知，望他见机行事，保全自身。因为你们一旦失守，就算我们咬定粮草被劫，金帐部盛怒之下也必迁怒苍狼部，父亲在那虎狼宫里会更险，这是我们担的风险。还有一个问题，押运之人的面孔、口令、信物都是关键，如何让金帐部毫不怀疑地放我们靠近大营？哈森，公主，哈森会随你们的运粮队同去，他是我最信任的部下之一。更要紧的是，他曾是金帐部的人，大营的规矩、一些将领，甚至部分口令，他都熟。世子殿下，小人愿为向导。巴特尔麾下不少千夫长、百夫长都认得小人，小人的父母妻儿皆死于金帐部一次内部倾倒，被污蔑通敌，惨遭屠戮，此仇不共戴堪。若能助世子打击金帐部，小人万死不辞。此外，我还为世子备了一份礼物。这是苍狼部几乎所有的存货，原本是我们重骑兵的底气，现在全给你们。穿上它混在运粮的兵里，或在关键时刻做突击，全身重甲覆面，只要不开口，谁分得清你们是楚人还是蛮人？公主厚赠，楚萧铭记。若能解楚州之围，挫败金帐部阴谋，我楚萧，我镇南王府绝不忘公主今日雪中送炭之意。回报，世子若能活着回来，再说吧。你若失败了，我会尽力。粮草已备下一部分，就在附近隐蔽处，连同甲胄稍后交接。伪装路线、交切细节，哈森会详细告知。世子回去后尽快挑人换装，此事贵在神速，迟则生变。世子，
保重。妹妹，你真要把部落的重甲全给他们，还让哈森跟去冒险？知不知道这有多危险？哥哥，我们现在还有更好的选择吗？坐看金帐部吞下楚州，再回头收拾我们，父亲还在他们手里。可也不必这么帮那楚萧，他毕竟是我们的敌人。敌人？哥哥，你忘了昨天隔日勒塔那个畜生，借着崔良的名义，在我们营子里干了什么吗？那个杂种借着酒意对你言语轻薄，还想动手动脚。要不是我赶到，我真该当场宰了他。敢这样对我，不只是因为他好色无德，是因为在他们金兆部眼里，我们苍狼部早就是能随意欺压、随时吞并的东西。所谓联军，所谓誓言，只是驱使我们的工具。父亲被扣在前线，不就是最好的证明？他们既然背弃了草原之神见证的誓言在先，欺辱我在后，那就别怪我们，也给他们送上一份大礼。可楚萧他们能成功吗？我不知道，但楚萧这个人和他身边那些人有一种不一样的东西。他们守南渠，挡住了乌列台，楚州被围，郡主敢冒死烧粮。而且我们没有选择了，哥哥，要么坐着被榨干吞并，要么压主在这个屡次出乎我们意料的楚州世子身上。罢了，既然你决定了，哥哥支持你。要干就干到底。草原上的狼，宁可战死，也不愿被拴着链子当狗。闲杂人等都退出去，诸将留下。苍狼部的阿汝难愿意跟我们合作，我们伪装成南蛮运粮队，由哈森带路做内应，直接混进去金章部大营。毡子底下300套双狼重甲，是他们送来的。伪装运粮队深入敌营，世子，这是羊入虎口。那苍狼部公主之言岂能尽信？万一是他与金兆部合谋设的圈套，诱我军精锐自投罗网，那可如何是好？世子，金帐部大营防卫何等森严，区区数百人，纵有重甲伪装，一旦被识破，便是万劫不复。再者，哈森此人的身份经历，我们只凭一面之词，万一他临阵反腐，或是金兆部将计就计。世子，末将愿带世子前往。孤军深入，险象环生之事，绝不可由世子亲身犯险。您乃义军统帅，楚州希望，若有闪失，末将万死难辞其咎。让我们去，末将等愿往。世子三思啊！你们说的我都明白，风险我知道，九死一生，十死无生我也知道。可你们告诉我，除了这个办法，我们还有什么更好的选择？坐在这里，等楚州城破的消息传来，我们等不起，楚州城等不起，我父王母妃、姐姐，还有城中数十万军民，他们等不起。常规的办法已经来不及了。苍狼部的内应，他们的重甲，他们的身份掩护，是他们现在能拿出的最大诚意，也是我们唯一可能摸到金斩族核心的机会。我知道这是赌，押上的是我们最精锐的士卒，还有我自己的命。但是，打仗哪有不冒险的？守南阙是冒险，阵前斗将是冒险，夜探敌营也是冒险。我们哪一次不是靠敢拼命？可是世子，这太危险了。我们哪一天不在危险里？区别只在于坐等于危险降临，还是主动去搏那一线生机。陈同、李老将军，全军之中，秘密挑300名最强悍、最忠诚、最不怕死的勇士，最好有山地、雪地作战经验。你们2人亲自负责，名单直接报我，不得外泄。是。王宇、周涛，接收清点苍狼部送来的所有甲胄、兵器、粮草，双狼重甲连夜擦拭调整，让那300人尽快熟悉穿戴。
干粮、饮水、药品、火油、火药一样不能少，全要便于隐藏携带。遵命。两队路线，接下口令。金帐部大营外围防御，检查关卡。入营后如何行动，你尽快整理出来，与王宇、周涛对戏。时间紧，我们必须尽快出发。小人明白，定当竭尽全力。世子，还有一事，我们是奉命送粮，若急吼吼赶过去，反倒容易招金帐部起义。苍狼部是被迫筹粮，总该有些怨言和拖延才是常态，太积极不合情理。你说的对，形成你和王宇、周涛去意，既要争时间，又要合常理。总之，以能混进去为大前提。我走之后，李老将军统领南诸所有能动的主力，一旦城外生乱或与城内接上，立马驰援楚州。陈同，协调后续各郡县援军，统一归李老将军节制。周大人，后方稳定，粮草辎重全靠你了。你们留守，守城、练新兵、维持秩序，一样是重任。楚州的生死存亡，父王母妃的安危，城中数十万居民的性命，后方家眷父老的期盼，我楚萧在此拜谢了。此去无论成败，望诸位积极职责，奋勇向前。谨遵世子令，誓死守卫楚州，恭祝世子马到功成，平安归来。都起来，兵员与物资最迟明日午前完成，详细计划稍后再与哈森议。都下去吧，让我静一静。这一次，恐怕真的要回去了吧。我不怕死，只是有些责任和牵挂，比生死更重要。世子，柳家小姐、柳映雪小姐在外求见。她该有更安稳的将来，不该和一个就要去死的人捆在一起。让她进来吧。是。映雪见过世子，深夜来访，实属冒昧，但心中实在难安，望世子勿怪。柳小姐不必多礼，这么晚，雪又大，何事让你如此不安，非要亲自跑来一趟？今夜城中兵马调动异常，父亲在府中亦是坐泊不宁。南蛮攻势虽缓，狼子野心，岂会轻易罢休？世子眉宇间欲色难消，可是又有棘手军务，或是又要亲身涉险。柳小姐多虑了，调整防务，调度兵马，皆是寻常。南蛮久战疲弊，天气严寒，退兵之兆已显，加强戒备而已。至于涉险，守土卫刚本就是军人之责，何来涉险之说？这些打打杀杀的事，柳小姐还是少操心为好。世子，映雪虽不懂行军布阵，也知局势未稳，危机四伏，你莫要总是这般轻描淡写。上次你重伤归来，昏迷数日，城中人人揪心，我亦是日夜难安。如今你伤势初愈，城中却又异动，叫我如何能安心只在府中等消息？柳小姐的关心，楚萧心领了，只是有些话，或许早该与你说明白，以免得彼此耽误。你我婚约乃父辈早年定下，那时我年少荒唐，名声不佳，威逼利诱柳家，逼他答应这门婚事。这桩婚事并非如你所愿，你不必否认。我初来王府时，你对我避之不及，甚至很是厌恶，这很正常。后来承蒙柳小姐不弃，我重伤时你前来探望，屡次遣人送药送点心，这份情谊，楚萧铭记于心，亦深感愧疚。正因如此，我才更觉得不该再耽误柳小姐。你才貌双全，性情高洁，理应寻得一位情投意合的良人。而我楚萧，生于王府，顽固之名人尽皆知，如今身陷战火，前途未卜，生死难料，实非柳小姐的良配。世子何必妄自菲薄？如今男爵上下，甚至整个楚州，谁不敬仰？映雪亦非。不仅如此，柳小姐，其实我心中早已有了属意之人，是军中的一位女医官。我重伤昏迷时，是她日夜不休，细心照料。她性情爽利，果断坚毅，不畏血污，不惧艰辛，与我颇能说到一处去。她不会因我的身份敬畏疏远，也不会因我的过往心存偏见，我们很合得来，所以我早已决心
待战事了结，局势稍定，便上门向柳伯父请罪，恳求解除你我婚约。我不能，也无意再耽搁你了。原来如此，世子早有了两情相悦之人。映雪，恭喜世子。是我愧对柳小姐，你很好，真的。只是我们或许并不合适。你如空谷幽兰，雅致高洁，我终究是厮杀汉，身上沾满血与火的气息，配不上你的洁净。你也从未真正愿意靠近过我，不是吗？世子心意，映雪明白了。婚约之事，但凭世子与家父商议。从今往后，映雪自当谨守本分，绝不会再来打扰世子清静。柳小姐，雪天路滑，小心脚下，还有，珍重。小姐。对不起。龙胆亮银枪太显眼，已经包好，留在帅府密室。弟兄们，铠甲穿好了，兵器握紧了，要去做什么？我再重复一次。我们伪装成苍狼部的运粮队，押着这批粮草插入南蛮金帐部的主力大营。我们的目标是楚州城，是正被10数万蛮军围着危在旦夕的楚州城。制造混乱，替守军抢一口喘息的气。有机会就给蛮子一刀致命的。前方是龙潭虎穴，10几万杀红了眼的蛮兵，地形敌情我们一概不熟。我们只有800弟兄，身份一破，数十倍的人马就会压上来。生还的希望微乎其微，可以说十死无生。现在我再问最后一次，家里有年迈的父母要奉养，有新婚的妻子等团聚，有襁褓里的孩儿等着喂，此刻还有牵挂，请出列，放下兵器，脱下这身铠甲，走出去。没有人会责怪你，没有人会鄙视你。留下的人替你守好南桥，护好你的家人。我以世子的名义保证，军级饷银，待遇一切照旧。另有一份抚恤，表彰你们自愿参与选拔的勇气。世子，别问了，咱们这些兄弟从穿上这身铁皮开始，就没想过要脱下来。为了能被选上，咱营里多少人抢破了头，没选上的还在外头捶胸顿足，能被挑上是咱的荣耀。咱家兄弟3个，守城时没了2个，就剩我1个，这条命早就是赚的。楚州城里有王爷，有王妃，有咱的父老乡亲，咱不去救，谁去救？南裘的弟兄守住了城，该轮到咱们去救楚州了。王宇、周涛，你们也准备好了吗？路线、口令、应变，已与哈森反复推演。末将定竭尽全力护世子周全。我的命从入王府亲卫那天起就是世子的，这次我若不去，将来回王府还有何面目活在世上？刀山火海，我王宇绝不退半步。好兄弟，出发！出发！传令，
骑兵部队按原定计划，1个时辰后分批秘密出城，远远跟着粮队方向，保持20里，绝不可被麻子察觉，沿途留隐蔽标记。是。再传，以世子与本将军联名，催所有能与联系上的郡县、官县驻军。世子已亲率敢死队前往救援，抛下所有辎重，轻装简从，最快速度驰援楚州城。延误者，军法从事，力斩不赦。此乃楚州存亡之战。韩将军，我们还能守住吗？当然能守住。楚州城几百年了，砖石比精铁还硬。城里有你们的父母妻儿，有你们的街坊邻里。更重要的是，王爷在城里坐镇，郡主在城头浴血，他们都没放弃。我们当兵的凭什么先垮？蛮子围了这么多天，攻破城墙了吗？没有。这天寒地冻，10几万人马窝在城外，粮草能撑多久？他们比我们更急。别忘了，世子殿下还在南裘，他一定会带援兵回来。对，世子殿下一定会回来救我们。守住楚州，守住楚州！父王，各段城墙统计，能战之兵已不足8000，这还算上带伤坚持的。箭矢消耗70%以上，滚木雷石火油即将见底。南蛮今日虽未大举攻城，小股其扰不断，将士极度疲惫，士气堪忧。青儿，这段日子辛苦你了。青儿，你的伤真好了吗？上次突围，听说你……母亲放心，皮外伤早结痂了。也不知道萧儿现在怎么样了。南泉那边一点消息都传不过来。婉晴，别太担心那小子。上次的消息，他打赢了南蛮第1高手，还逼得对方2日不攻城。那小子现在厉害着呢，比他老子当年也不差。母亲，弟弟机敏果胆，定能守住南裘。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守好楚州城，等援军到来。青儿，还是一点消息都传不出去。南魁、西河其他郡县一点联系都没有。父王，南蛮这次围城做得太绝，地面围得水系不通，连空中也封锁了，外围数道游骑防线，还有专门的神射手队伍，不分昼夜盯着天空。数次派人突围送线，挑的都是最精锐的好手，包括上次我亲自带队，都失败了。信鸽猎鹰，只要飞出城墙一定范围，几乎没有生还的可能。我们与外界彻底断绝了。我楚雄镇守楚州20余载，未让蛮子而入腹地半步，难道今日竟要守不住这楚州城，要成为楚州的罪人，让楚家列祖列宗蒙头吗？父王，您千万别这么说。若非奸人下毒暗算，您身体康健主持大局，南蛮绝不可能如此轻易兵临城下。如今城未破，军心民心仍在，我们还有希望。父王，您好好喝药，安心静养。城防之事，女儿和韩将军竭尽全力。母亲也别太劳神了，女儿先去巡查城内和城头。王爷，快把药喝了，别想那么多。你是楚州的天，你好了，天就塌不下来。婉晴这药吃了这么久，怎么感觉身子还是没起色，反倒觉得越来越虚了。你呀，
就是心急，那么厉害的毒伤了根本，哪能这么快就好？太医不是说了，毒性已控，慢慢调理，定能康复。婉清，辛苦你了，跟着我没享过几天福，尽是担惊受怕。说什么傻话？你在，家就在，萧儿会平安的，青儿会守住城池的，你也会好起来的，一定会的。太慢了，照这个龟速，何时才能赶到楚州城下？前线催粮不是甚急吗？世子殿下，小人理解您的心情，可真的不能再快了。金帐部催粮，也知道这冰天雪地不好运。我们苍狼部本就被当成附庸，若表现得太过积极热心，接应盘查的军官第一个起义。按往常这类补给的脚程，我们现在这速度已经算是赶了。南阙的军令都已经发出去了，各郡的援军能不能及时收到，又能不能及时赶过去？世子，您别太着急，王爷英雄一世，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郡主武功谋略不输男儿，李老将军留在城中的那些部将，都是经验丰富的老行伍。楚州城高池深，粮草军械充足，上下一心，守一段时间肯定没问题。咱们人少，可出其不意，说不准正好用在刀口上。但愿吧，但愿一切都还来得及。雪儿，南拳之围已解，蛮兵退势明显，全城都在庆贺，你为何还这般愁眉不展，日渐消瘦？可是身子不适，爹让人去请大夫。爹，我没事，只是有些累了。我今日去帅府拜会世子，想当面谢他守城之功，顺道看看他伤势，连门都没进去。守门军士说，世子有紧要军务要静心筹划，暂不见任何人，连礼都客客气气退回来了。爹，你说奇不奇怪？南畴明明已经安全，蛮子都快跑了，还有什么紧要军务需要闭门谢客来筹划？而且世子院外的守卫换了一批生面孔，王宇统领还有那几个贴身侍卫，一个都没见着。确实蹊跷，伤势初愈，正该接见各方，安抚人心，商议战后事宜，怎会突然闭门不出？连王宇都不在。哥哥，你说王宇侍卫长也不在？我问过守门的了，只说王统领另有公务，可什么公务能让他离开世子身边？现在又不是打仗的时候。他是不是又要去做什么极险的事？雪儿，爹，哥哥，我出去一下，我去帅府，我要见世子。爹，我觉得妹妹恐怕察觉到了什么我们不知道的事，世子那边真的有问题。站住！此处乃世子静养之所，闲人免进。我是柳映雪，柳府之女，世子未婚妻，我有要事求见世子，还请通传一声。柳小姐，请回。世子有令，养伤期间任何人不得打扰，尤其吩咐了不见女客。那我见王宇统领，他总在吧？请他出来一见也可。王统领奉命外出公干，不在府中。那周逼将军呢？陈聪将军？诸位将军皆有军务在身，不便见客。柳小姐，请回吧，莫要让我等为难。孙将军，世子到底在哪儿？他是不是又去执行什么危险任务了？柳小姐说哪里话？世子当然在帅府静养，他伤势未愈，要好好休息。静养为何连我也不见？为何王宇侍卫长不在他身边？孙将军，你别骗我！柳小姐，您就别问了，世子他真的需要静养，您回去吧。
雪儿，你可算回来了，到底怎么回事？爹，哥哥，世子他可能出事了，他根本不在南郡，退婚，闭门不见，他的贴身侍卫也不见了，众将看我的眼神都在躲。若真如雪儿所说，世子此举所图必定极大，也必定。可他为何要瞒着所有人，甚至连我们七凶险？爹，全楚州谁不知道世子对妹妹的心意？大家有目共睹，怎么可能突然就说不喜欢了，还要退婚？这太不合常理，除非他有不得不这么做的理由。雪儿，那晚他除了说退婚，还说了什么特别的话？有没有提到什么危险或者告别之类的？他最后说了珍重，珍重，那是告别。楚萧，你到底要做什么？为什么要瞒着我们？珍重，老粗。他不是厌弃我，他是在保护我。我要见陈同将军、李牧将军，任何一位将军都可以。刘小姐，请回。诸位将军军务繁忙，无暇见客。世子有令，军营重地，闲杂人等一律不得靠近探视，以免干扰军机。官务繁忙？什么官务？南蛮不是已经退了吗？我只想知道世子是否安好，他究竟在何处？你们告诉我，我立刻就走。世子殿下一切安好，正在静养，具体所在乃军中机密，末将无权告知，亦不知情，请柳小姐速速离去，否则休怪末将无礼。连军营都进不去了。小姐，小姐，我们回去吧，这里太冷了。我不走，他们不出来告诉我，我就一直等。什么？六小姐还在辕门外等着，站了快2个时辰了。陈将军，六小姐对世子一片情深，这样站在风雪里，身子怎么受得了？万一有个好歹，我们如何向世子交代？那晚世子虽说了那些话，但交代，世子的去向是绝密中的绝密，关系到整个计划，甚至楚州的存亡。莫说柳小姐，就是王爷、王妃此刻亲至，没有世子允许，也绝不能透露半个字。你以为我不难受？出去告诉他真相，他能去把世子追回来，还是能替世子去打仗？陈将军所言在理，大局为重。刘小姐那里只能让她受些委屈，她恐怕很难理谅，但这就是战争。可是就这么让她在外面站着，风雪这么大，派人悄悄送件厚披风，送热水和吃食，不许与他交谈，不许透露任何消息。就说军务繁忙，无暇相见，请他保重身体，速速回府。六小姐，陈将军命小人送来这些，请您保重身体，早些回去。将军们实在军务缠身，无法相见。替我谢谢陈将军好意。不谢，不必了，我就在这里等。小姐，您就披上吧，喝口热水也好啊。您这样下去，身子会垮的。柳小姐还在辕门外站着，已经1整天了，看情形似乎快要支撑不住了。再派人去劝，强行劝走。将军已经劝过了，柳小姐根本不听，也不让人靠近。那就让她站着，这是军令，谁也不能说。小姐，你怎么了？小姐，你怎么了？快来人啊！快到最近的营房生火，叫御医。是。饥寒交迫，体力透支，心神激动所致，暂无性命之忧。需缓缓温暖身体，静心调养。陈将军，现在
可以告诉我了吗？陈将军，柳小姐，这是绝密，恕我不恭。你知道这件事之后，便无法再离开军营半步，得直到战事结束。柳小姐，世子他不在南绝，他带着王宇、周涛，还有300名最精锐的勇士，伪装成南蛮苍狼部的运粮队，已经出发好几日了。他们的目标是楚州城。世子，派去楚州城方向的兄弟回来了，带回了最新的消息。快说！小人靠到距楚州城不足20里的高台上，城还在我们手中，但情况非常不好。南蛮把东林郡抢走的工程器械全带过去了，晕车、冲车、抛石起，密密麻麻，不计其数。小人看了几个时辰，满兵的进攻几乎没停过，一波接着一波，城头处处冒烟，多处城墙有破损，虽然紧急修补过，但一看就知道经历过多轮惨烈争夺。守军情况如何？可见我父王或郡主旗号？城头旗帜紊乱，厮杀太激烈，小人距离太远，无法辨认。但守军抵抗极为顽强，箭石、滚木、雷石、废油不断从城头倾泻，蛮兵尸体在城墙下堆积如山。可蛮兵实在太多，完全不计伤亡。小人看到好几次，蛮兵敢死队顶着盾牌和同伴的尸体，硬冲上了受损的城墙段，跟守军肉搏，最后好像都被打退了。但城头的守军看起来已经非常疲惫了，轮换都跟不上蛮兵进攻的节奏。而蛮军大营方向还在不断往攻城前线调新的生力军，他们是要不惜一切代价尽快破城。还有别的消息吗？南蛮大军自己的情况呢？这是从苍狼部传来的，金帐部族主巴特尔已经快疯了。当初联军出兵20万，南朝一战先锋精锐尽丧，攻城又折损不少，强攻楚州城这些日子死伤更是惊人。蛮兵估计现在联军总兵力恐怕已不足11万，不足11万，也就是说，他们从开战到现在已经损失过半。是，而且损失的多是战兵和精锐。他们族长原以为镇南王中毒城困空虚，可以一鼓而下，没想到打成了这样的消耗战。如今骑虎难下，这次要还攻不下楚州城，金帐部实力大损。巴特尔在草原的威望也一落千筹，甚至可能被另外2部反噬，所以他不顾一切，命令各部昼夜猛攻，就是要抢在各地楚军援兵赶到之前砸开楚州城门。破釜沉舟，不能再等了！传令，全体抛弃所有不必要的负重，我们必须以最快的速度赶到楚州城下。迟一刻，城可能就破了。世子，不可！如此仓促进军，与粮队常态严重不符。一旦被前方巡哨或接应部队看出破绽，前功尽弃。我们离金朝部大营外围已经不远了，此时更该谨慎。世子，哈森说的有理。越接近目标越要沉住气。楚州城虽危，但既然还在坚守，说明王爷郡主顶住了压力。我们贸然加速，万一暴露，非但救不了城，我们自己也会顶住压力。还能顶多久？1天、半天，还是1个时辰？你们听听他说的，蛮兵尸体堆积如山，他们还在不停猛攻，守军已经疲惫不堪。巴特尔是在赌命，他用10万大军的命赌楚州城先垮。我们呢？我们还在慢悠悠的合乎常理。是，加速有风险，可能暴露，但按这个速度走下去，我们赶到时看到的很可能已经是残破的城墙和蛮兵的旗帜。那我们的冒险，我们的伪装，还有什么意义？父王、母妃、姐姐，还有城中数10万居民，他们等不起。之前求稳，是因为时机未到，需要伪装。现在，时机就是楚州城还能坚持的每一刻。我们必须赌一把，赌我们的速度快过城破的速度。赌巴特尔把所有注意力都放在攻城上，对后方粮队的西标异常反应迟钝。
赌我们能在他反应过来之前插进他的心脏。王宇、周涛，立刻传令下去，半刻钟后全军开拔。告诉所有弟兄，目标楚州城，不惜一切代价，全速前进。是。出发！顶住！给老子顶住！打死这些狗娘养的蛮子！弓箭手，瞄准云车上的蛮子，射他们的眼睛！郡主小心！我没事。注意西边那个缺口，李校尉带人堵上去，绝不能让蛮子冲进来。王爷，东门缺口又被打穿了3次，刘将军亲自带人堵上去，伤亡很大。西门剑齿告急，滚木雷石也所剩无几。南蛮今日的攻势比昨日又猛了3分。完全是不要命的打法，巴特尔把最后的本钱都压上来了。报！郡主所在北段城墙又有蛮兵登城，正在肉搏。告诉将士们，楚州的儿郎没有孬种，本王与你们同在。楚萧他一定会回来，援军一定会到。王爷，蛮兵这是疯了！照这么打去城墙，城墙恐怕撑不过3天呀！那就守好这3天。告诉青儿，告诉所有将士，城在人在，城亡人亡。我楚家要对得起楚州的百姓，对得起楚州的列祖列宗。哈森，照这个速度，我们最快何时能接近金帐部大营外围？世子，若一切顺利，不再遇到阻拦，最迟明日傍晚，能到他们外围巡哨的最后一道防线，那里有接应部队核查粮草和文书。明日傍晚，到了外围，我们如何真正接近中军核心？巴铁尔的大帐防卫必定森严。世子。自从贵部郡主冒险突围烧了粮草之后，金帐部吃了一次大亏。巴特尔暴怒，严令把剩下的主要粮草辎重全部搬进中军大营核心区，由他的亲卫和双狼重骑直接看守。说是集中保护，其实也是怕再出纰漏，或者被苍狼、北路2部暗中动手手脚。我们这批补进，按命令要直送中军大营的囤积点，那地方距离巴特尔的金鼎大帐不会超过3里。3里，可这也意味着，一进中军，四周全是他们最精锐的部队，稍有变动便是天罗地网。粮草被袭过，他们现在核查只会更严，再严格也要闯。我们没有退路，楚州城更没有时间等。告诉弟兄们，加5万速度，就多1分机会，早一程到。郡主，你退后，这里交给末将。不行，我退了，士气就垮了。弟兄们都在拼命，我楚清岂能后退半步？楚州的儿郎们，随我上！将军小心！灭火，堵住缺口，绝不能让蛮子进来。王爷，东门
们确定快守不住了。刘将军阵亡，郡主身后树上仍在苦战，弟兄们快要拼光了。报！南门火势失控，赵老将军受伤，城墙出现裂缝。报！西门剑齿滚木全无，全靠血肉在挡啊，王爷。王爷，传令，内城最后的轻壮全部组织起来，发府精卫全部押上去。告诉青儿，告诉所有将士，楚州没有退路，我楚襄与城共存亡。扶起来。王爷，你要做什么？您的身体……将士们在用命守城，我这个王爷岂能安卧于此？我要让他们看到，他们的王还在。楚州的大旗还没倒。不行，您上去除了让将士们分心，还能做什么？就在这里指挥吧，外面太危险了。婉清啊，如今这楚州城内还有安全的地方吗？城墙若破，这王府又能挡得住几时？跟着我这些年，你受苦了，没能给你太平富贵，反倒让你担惊受怕，是我对不起你。嫁给你是我自愿的，我是楚家的媳妇，是楚州的王妃。你在哪儿，家就在哪儿。我只在乎你，在乎我们的孩子，在乎这个家。好，王爷要上城楼，妾身陪你一起去。胡闹！你去做什么？刀剑无眼。正因为刀剑无眼，我才更要去。自我嫁入楚家那天起，我们就是一体，福一起享，难一起扛。你要与楚州城共存亡，我就要与我的夫君同在。要死，我们一家人也要整整齐齐的。一家人，整整齐齐。好，我们一起。世子，前面就是了。金帐部直属辎重核查队，领头的百夫长扎纳我认识，贪杯疑心也重。待会儿我上前交涉，你们尽量少说话，尤其不要露出楚地口音。站住！哪部分的？运的什么？苍狼部押粮官哈森，奉阿如那公主与巴图少主之命，押送前线急需的牛羊肉干、凉面，特来交根。哈森，怎么这次你亲自押送，还带这么多重骑护卫？别提了，还不是楚州城里那帮娘们突围烧粮，把族长惹毛了，严令各部押粮必须本部精锐护送，直达中军屯点。我们公主没办法，把压箱底的重骑家当都派出来了。这一路冰天雪地的，可不容易。等着，我去禀报扎纳百夫长。哈森，好久不见！你们苍狼部动作倒不慢，知道我们马上攻下楚州城，想过来赚点好处。一点心意，给兄弟们打点酒，驱寒。这些都是你们抓来的中原民夫？是，沿途村镇征召的，帮着推车赶马，光靠我们这些人可运不过来。我们，哼哼，粮草没问题，你们可以过去，那里有人接收。不过，这些中原猪鱼就没必要带进去了。粮食交给我们，这些人就地宰了，给兄弟们活动筋骨，记起。百夫长，这些人一路辛苦运粮，公主殿下吩咐要保存人力，将来占领楚州还需要人手干活。中原两条腿的牲口多的是。哈森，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婆婆妈妈，替中原人说话了？该不会这些人有什么问题吧？百夫长，且慢。这位大人是苍狼部千夫长吴恩，奉公主殿下密令，此次押运需我等全程监护，直至粮草安全入库。前线战事激烈，族长用兵如神，但后方稳定，人力统筹亦不可轻忽。这些民夫既已为我所用，便算我部财产，随意吐露，寒了其他被迫效力的中原人之心，与日后治理楚州不利。族长雄才大略，要的是臣服的疆土和可供驱使的劳力，
不是一片尸山血海后的废墟。这，乌恩大人说的是末将考虑不周，只是这些中原人带进中军大营，万一有奸细，此事一耳，让他们在此地解散，自生自灭。冰天雪地，缺衣少食，多半冻死、饿死在荒野，或被游骑猎杀。既省了我们动手，也不显得我不残暴。大人英明，就依大人所言。你们都听到了，此处已不需要你们，各自散去，是生是死，看你们自己的造化。大人，我们不能走。闭嘴！这里没有你们说话的份儿，滚！立刻滚！别在这里碍事。往东南方向30路外有片废弃的猎户木屋，等待接应。还愣着干什么？等着领赏吗？滚！一群没用的两脚猿。乌恩大人，您看这样可以了吧？解药、血书都送出去了，可以了，继续前进。是。世子，不，乌恩大人，前面再转过2个营区，就是甲字3号囤积点，紧挨着中军辎重营和族长亲卫驻地，越往里盘查越严。囤积点有金帐部直属军官2次核查，得打起12分精神。糟了，是秃鹫苏贺，族长的贴身侍卫副统领，信徒中的心腹。他平时只管金岭大帐最核心的防卫，怎么会在这里？苍狼部押粮官哈森，奉公主殿下之命，押送粮草至甲字3号囤积点。这位是我部千夫长乌恩大人，负责护送。苏贺大人有何指教？哈森，我认得你。粮草运得挺快啊，比预计的早了近5日。苍狼部何时办事如此效率了？我记得你们一向是能拖则拖的。大人明鉴，前线战事吃紧，族长催粮甚急，公主殿下严令我等日夜兼程，务必尽快送达，以解大军燃眉之急。快了些，实乃奉命行事，不敢有误。乌恩，千户长。苍狼部双狼重骑有名有姓的千户长，本统领大多认得。乌恩似乎有些耳生，不知千户长原是隶属公主麾下，还是巴图少主麾下？本将直属公主殿下调遣，平素部落西境戍守，鲜少来王庭。统领觉得耳生也是常理。既是从西境赶来，一路风雪，辛苦了。千夫长何不摘下面罩，透透气，也让本统领一睹苍狼部勇士的风采。面甲一摘，全都完了。怎么，乌恩千夫长连面甲都不愿摘下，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吗？动手！动手了！目标金顶大棚，巴特2，随我冲！拦住他们！阿信号，有楚军奸细混入，目标族长。是楚人，是楚军奸细，保护族长！放箭！快放箭！不要恋战，冲过去，直取中军！楚雄，老匹夫，看到了吗？你的楚州城完了！这么多年，你像根钉子一样扎在这里，挡了我草原勇士多少次南下之路。今天，你彻彻底底的败在我手下。王爷，末将无能，守不住城池。
王爷，末将无能，守不住城池，愧对王爷，愧对楚州百姓。趁蛮兵还未完全合围，末将拼死护着你们，从西边那条隐秘水道突围吧。留得青山在，不愁没柴烧啊！李将军，我不走，父王母官在哪里，我就在哪里。要死，我也要再多杀几个触虫垫背。王爷、青儿，你们不用管我，我是楚州的王妃，是楚家的媳妇。城若破了，我绝不会让那些蛮子玷污。这把剑，是当年我嫁入王府时王爷送我的防身之物，如今也该用它保全最后的清白了。王爷，您若有机会，一定要走，楚州不能没有我。奴婢们愿随您同去，绝不让蛮子折辱。好，不走，都不走了。楚州城是我的家，是我楚雄的根，城在人在，城亡人亡。我楚雄岂能抛下自己的家，抛下与城共存的将士百姓，独自苟活？婷儿，我的好女儿，爹对不起你，让你受苦了。婉清，跟着我，苦了你了。若有来世，我定当结草衔环，再报你的深情。我楚雄就在此，楚州王旗还未倒。想要这楚州城，想要我楚雄的命，那就来吧！南蛮，王爷是与王爷共存亡，跟蛮子拼了！王爷，郡主，快看，蛮兵大营里面有情况！那是谁的部队？蛮子内讧了？不可能啊！他们已经胜券在握。难道是其他郡的援军到了？这么快，还直接杀进了蛮子中军？不像内讧，也不像常规援军，那打法那气势，倒像是孤注一掷的死士。那是谁带的兵？太猛了！杀得好，让蛮子也尝尝被突袭的滋味。看，他们又冲破了一队。不可能，孝儿远在南魁，怎么可能在这里？孝儿，母妃，您说什么？哼，不自量力，区几百人，就想在我的10万大军里玩斩首？秃鹰，带2000本族最精锐的亲卫过去，给我碾碎他们！我要让城楼上那些楚人看清楚，敢反抗我巴特尔的，统统死无全尸！不好，蛮子派重兵拦截了。孩子，不管你是谁，一定要撑住啊！弟兄们，最后的拦路狗来了，怕不怕？不怕！杀克他们，誓死带头，官死不辞。目标不变，巴特尔，随我杀！是他，一定是他，只有他才会这样不顾一切地杀回来。拦住他！杀了那个领头的楚将！来将通明，我开山雄拓跋浑不杀无名之辈！找死！小心！一枪就一枪啊！那蛮将看着那么凶，枪法太快了，我都没看清怎么出的枪。跟上世子，保护世子两翼！顶住，不能让他们合围，给世子杀出一条路来！世子，前面！膝盖下那个穿金甲的，是不是巴特尔？就是他，
随我杀！斩将夺旗！保护族长，杀光这些土狗！放箭，无差别覆盖射击，给我把他们全部射死！族长，我们的人还在下面。闭嘴！只要能杀了一个楚将，死多少人都值得。小心箭雨！世子！父王、母妃、姐姐，对不起，我可能回不去了。楚萧在此，谁敢与我一战？萧儿，是萧儿。世子回来了，世子来救我们了！杀了他！谁杀了他？赏万金，封万夫长！来呀！世子，王宇小心！世子，对不起，末将不能再护卫您了，愧对王爷、王妃的嘱托。王爷，王宇先走一步了。王宇！王宇，你他娘的给老子起来！狗娘养的蛮子，老子跟你拼了！王八蛋，老子还没死呢！好，好，都来吧！杀我一个够本，杀两个赚一个！你们谁先来送死？萧儿，我的萧儿，傻孩子，你为什么要回来？娘没能保护你。爹的好孩子，你真的回来了，可是爹帮不了你呀。爹爹，姐姐在这里，楚州的将士在这里，你不是一个人在战斗。楚州不灭，世子，我们与你同在。擂鼓，助我儿，楚州威武！难道真的到此为止了吗？世子，弟兄们，看到高坡上那个穿金甲的杂种了吗？世子就在那里。我们的任务还没完成，所有人听我号令，上马！周涛，你们要干什么？世子，对不住了，末将先走一步，给您开条路。周涛，为了世子，为了楚州，冲啊！拦住他们！放箭！放箭！
此，末将先走一步，剩下的交给您了。好兄弟们，你们先走，黄泉路上等等我。好样的，都是我楚州的好儿郎，周涛、王宇，本王愧对你们啊！兄弟们，你们先走，我们再杀几个蛮子，就来找你们，一起走，不孤单。滚开！世子殿下，你回来啊！别去了，求您了！小儿，娘在这里看着你。苍天啊，为何如此待我楚州？为何如此待我儿？剩下的交给您了，交给我了。巴特尔，纳命来！好，杀得好！现在就剩最后一个了，楚州城的宝贝世子，儿郎们，那就是楚州未来的希望。老子要让城楼上的楚雄亲眼看着他这独苗被咱们双狼的铁蹄一寸一寸踏成肉泥。双狼重骑，冲锋，碾碎他！谁砍下他的脑袋，上牛羊千头，女奴百人，封万夫长。楚之生也想被钉在血泥里冤死。世子他的枪法，这难道是自我真意？自我真意，将军，那楚州世子不过是垂死挣扎，仗着诡异枪法。你懂什么？那不是垂死挣扎。抛弃所有杂念，剥离一切外观，招式随心而发，不拘形式，却直指本质。他感觉不到疼痛，感觉不到疲惫，甚至感觉不到自己在思考如何出招。背后的攻击无需回头，身体自然感知，兵器自然应对，不虑而知，不免而中。我毕生所求，今日竟在他身上亲眼得见。可惜，如此天赋，竟是在这绝境下被迫激发。他今日注定要死在这里，不能与他公平一战，实乃我毕生之憾。这他娘的还是人吗？弓箭手、弩手，瞄准！
五连台，让他上！立刻，马上把这怪物给我宰了！300个，就剩我一个了。怪物，停下吧！你已至极限，自我真意也救不了必死之躯，就此倒下，还能留个全尸，全你武者尊严。无论如何，我佩服你。好反应，可惜。找死！小儿啊！王爷，父王，弟弟，我的弟弟啊！世子，放开我，跟麻子拼了，为世子报仇！报仇！族长死了！族长死了！啥？谁死了？胡说！族长怎么会？我好像看见族长从廊上掉下来。是那个楚州世子扔了个东西，把族长胸口扎穿了。族长被人在万军之中取了首级。肃静！胡言乱语，扰乱军心。族长无恙，再敢妄言者斩！楚州世子陈通来了！北赵军铁骑在此，安狗受死！新野儿郎随我杀！平阳军冲进去！哪里来的兵马？后面也有！我们被包围了，族长是不是真的出事了？稳住！接阵，迎敌！楚州援军大至，儿郎们随我撤退，保存实力，退回草原！援兵，是我们的援兵，是南卓的陈将军，还有北赵、新野，他们都来了。苍天有眼，苍天有眼啊！杀下去，为世子报仇！开城门，冲啊！
有我军不分郡属，给本王杀！遵令。世子于万军中击杀敌兄，力竭而亡，尸骨尚未寻获。列阵！传令，各部不录得贪功冒进，以本部清剿残敌。往西、往北驱赶，压缩他们的空间。派人回城，速探王爷安危。这里交给你。义父、义娘，不孝儿楚风回来晚了。起来，找到了吗？正在找，战场太大太乱，儿臣已命人仔细搜寻。王爷，各位郡守将军都在楼下候着了，想拜见王爷。好，让他们都上来。王爷，末将有罪，末将来迟了。世子，我怎么回去？怎么面对南囚的父老？那些跟着我出来的弟兄，他们都指望着救出世子，救出楚州啊！哭没用，萧儿走了。我楚雄的儿子，楚州的戍祖没了，死在蛮狗手里，死在楚州城外。这笔血债要还10倍、100倍、1000倍的还。传令，楚州境内所有驻军府兵相拥，自此刻起，楚州北境、西境所有关隘、通道、河谷、山脉，层层设卡，步步拦截，不许接受任何投降，给本王追击，不能让他们轻易离开。让他们记住今日付出的代价。让我见王爷！世子留了东西。我叫王小石，南阙郡的。世子在宋良分手时塞给我的，说要是他回不来，一定要亲手交给王爷。是王小石，过来。念。父亲、母亲、姐姐，当你们看到这封信，儿大概已经不在了，别哭，尤其是娘，您身子弱，不能哭，儿子不孝。小时候逃学斗鸡，气得夫子吹胡子，大了些又嫌规矩多，总想往外跑。爹的军棍，娘的眼泪，我都记得，好像迷迷糊糊过了很久，又好像忽然有一天，真正醒了过来。醒来看见的，就是爹严厉却藏着关心的眼，娘偷偷抹泪又强装笑意的脸，姐姐明明担心却偏要数落我的样子，还有这楚州城，城墙上的风，就好像我走了很远很远的路，跌跌撞撞，然后找到了家，真正的家。爹、娘、姐，我不是个会说话的人，但有些话再不说，怕没机会了。我爱你们，爱爹扛起楚州的脊梁，爱娘灯下缝衣的温柔，爱姐明明担心却嘴硬的样子，也爱这片土地上每一个看着我长大，骂过我纨绔，却又会在危险时挡在我前面的叔叔伯伯。所以我必须去，不是因为这该死的世子身份，是因为我爱的一切都在这里。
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们被毁掉。如果能用我的命换楚州一线生机，换爹娘姐姐平安，值。现在看来，我运气不错，好像赌赢了一点。爹娘姐，别为我难过。我这一生虽然短，但能来到这个世界，能做你们的儿子弟弟，能守护这片土地，足够了，真的足够了。随信有一解药，而从苍狼部阿如那公主那儿得来。此部族对金帐部野心并不赞同，侵犯楚州亦非所有蛮族所愿。而以此药并非为蛮族开脱，金帐部及其死敌罪该万死。然杀戮过甚，仇恨绵延，楚州北境将永无宁日。爹，请您三思，首恶必诛，愚者可酌情而定，不为仁慈，只为楚州子孙后代能活得稍稍安稳些。最后，请爹娘姐姐替我向映香道个歉，跟她说对不起，她是个好姑娘，值得世上最好的一切。忘了我吧。我的小儿啊，你回来，娘不哭了，我再也不哭了。你说了爱娘的，你怎么能就这么走了？娘只要回来。来到这个世界，我爱你们足够了。小儿，我的儿，你在哪儿？冷吗？疼吗？娘在这儿啊！娘，没事了，弟弟他。活要见人，死要见尸，没见到最后模样，就还有一丝可能，不是吗？诸将有功，升赏依例颁行，追封阵亡将士王宇、周涛。今天日头还行，出去走走吧，就门口透透气。好。世子啊，您不是说最喜欢俺家这口讨汤面吗？回来吃一口吧，就一口热的啊！去年有人在滩上闹事，抢占姑娘，世子正好路过拦下，还让他们赔了损失，说喜欢这味儿，以后常来。娘，我长大了也要像世子那样当个大英雄，保护楚州城。世子，你怎么招呼都不打就去当英雄了？说好打完仗去北山猎场比兔子的，你这不讲信用啊！我们以前是混账没出息，可我们认你这个大哥。从今往后都他娘的活出个人样，别让世子在下面笑话咱们是一滩烂泥。他们祭奠的是一个真实活过、笑过、闹过，最后为他们死去的人。王爷，给萧儿办丧事吧。天妒英才，忠烈千秋。世子，你怎么不讲信用？说好打完仗，你请我们去醉仙楼喝最烈的酒，吃最肥的羊，你怎么自己先走了？那地方贵得很，你不请，兄弟们吃不起呀！世子，蛮子的王旗被我们踩烂了，金帐部落被我们杀绝了，我们给你报仇了！你倒是回来看一眼啊！够了！你们这样哭嚎，是想把王妃最后半条命也哭没吗？世子兄弟，你他妈真是个汉子，我以前真是小看你了。你放心走，义父义母楚清和这楚州，我替你照顾好。上
将指到。忠勇体国，守土御边，特赐黄金1000两，锦缎500匹，玉璧10双，以彰其功。钦此。朝廷还是怕楚州做大，这点赏赐是奖励，更是敲打。臣楚雄，谢主隆恩。追封楚州镇南王世子楚萧，亲率死士，逆击敌兽，避敌手于万军之中，挽狂澜于泽岛，功莫大焉。特追封楚萧为文武昭摄王，配享太庙，立此楚州，永享祭祀。钦此。黄金玉帛不及他一根头发，破天的荣耀也换不回一声爹。楚萧，你以前问我喜欢的男子该是什么样，我说要能文能武，文能安邦，武能定国，不能是只会吃喝玩乐的纨绔，不能是仗着家世欺人的废物。那时候，你在我眼里就是那样的纨绔，斗鸡走狗，喝酒闹事，缠着我说非我不娶。我讨厌你，楚萧，讨厌到听见你的名字就心烦。可你看，你做到了。你写的诗词传遍天下，你一个人带300人冲进10万大军，杀了他们最厉害的8员将警，把族长钉死在阵前。你才刚成年，朝廷就追封你为王，文武昭圣王。我想要的你全都做到了，你成了全天下最符合我当年那句话的人。但是楚萧，我恨你，我恨死你了！你既然都做到了，既然变得这么好了，你为什么不等等我？为什么要自己先走？你把我的心抽走了！你明明知道我喜欢什么样的人，你知道我早就，你让我以后怎么办啊？王爷，小女她自打听到世子的消息就魔怔了，不吃不睡，自己做了这身嫁衣，我们拦不住啊！王爷，王妃，我知道我配不上世子，可我们有婚约，是他亲口说的。我柳映雪今年及毕，成年了，我今日就是来嫁他的，嫁给楚萧，嫁给文武昭烈王。映雪，弟弟他已经不在了，你醒醒！傻孩子，小儿他已经死了，死了我也要嫁。他活着，我是他的人；他死了，我也是他的未亡人。你们若不同意，我就穿着这身嫁衣，死在他灵前。黄泉路上，我再去问他为什么丢下我。孩子，起来。好，王爷，萧儿福宝是他没这个福分，但你今日有此心，我楚雄认了。从今日起，你柳映雪是我镇南王府的儿媳，是文武昭烈王名正言顺的王妃，更是我楚雄和你母妃的女儿。萧儿，你看见了吗？你的心腹来了，是个好姑娘，配得上你。你安心吧。孩子，把蜡烛点上，把酒斟上。今日就在这灵前，当着万千楚州父老，你和萧儿，把礼行了吧。王爷，末将陈通，请战！孙莽请战，为世子讨回公道。张成请战，不死不休。第3营全体将士请战！小体营请战，北赵儿郎请战，为世子报仇。王爷，老汉没啥本事，家里攒下的家当我全拿出来，给大军打蛮子，给世子报仇啊！我男人没了，儿子也没了，就剩2间破屋积木田，粮全给大军，屋子扒了木头也能做枪杆，往死里打！我家有粮，我儿子还扛得动枪。不要粮了，只要报仇。义父，出兵吧。
南蛮碾碎。萧儿，你想化解仇恨，连命都搭进去，可这滔天血海，你一个人填得平吗？吾儿楚萧，文武昭烈王，必敌手于万军，功在千秋。然阴魂不远，血仇未血，此仇不共戴天。传令，楚州全境征募新军。16岁以上、50岁以下男丁皆可入营。3个月内，我要见到10万新军。你持我手令印信，即刻启程青州、徐州。往日我楚州儿部北上驰援，血眼边墙。今日世子蒙难，请2州各出2万精锐骑兵，开冲之后，与我会猎草原。末相领命。回去禀告陛下，楚雄北伐南蛮，不劳朝廷一兵一卒，一钱一粮，只需陛下准我行事便可。是。柳公、柳夫人，映雪今日新制，天地可见。从今往后，她就是吾儿魏王人，是我镇詹王府的儿媳，是我楚雄的女儿。自今日起，柳家便是我楚州第1等门第。见柳氏如见王府，谁敢对柳家有一丝不敬，便是与我楚雄为敌，与整个楚州为敌。王爷大恩，柳氏一门粉身对骨，难报万一。不死不休！不死不休！不死不休！哥，他真的做到了。单枪匹马搅乱中军，镇斩巴特尔，最后被乌列台亲手击落，是个狠角色，可惜死了。阿爸，还没有消息吗？接应的人派出去3天了，可20万大军能逃回来的，怕是连1-2万都凑不去。族长，族长回来了！阿爸，九死一生，真是九死一生啊！楚州人疯了，那世子死了之后，他们追着我们杀，不分昼夜，见人就砍，不接受投降，不留俘虏，像从地狱爬出来的恶鬼。金朝部的巴特尔被一枪钉死在自己旗杆下，白鹿部的苏贺乱军中没了踪影，20万大军回来的10不存1。今朝群龙无首，白鹿也散了，如今整个草原就属我们苍狼部最强了。可死的都是草原的儿郎，这一仗我们元气大伤。族长，乌列台大人到了。乌列台？他怎么来了？请他进来。这一路要不是他几次出手，击溃追得最紧的楚州精锐，你阿爸我回不来了。还能坐这儿喝酒，运气不错。全赖你元首，不知此来有何指教？现在整个草原的存亡，或许就屑于苍狼一步了。什么？乌列台，此话何意？楚州镇南王楚雄为报其子楚萧之仇，已下令全境扩军10万。其义子楚风正带着信件赶往青州、徐州，联络2地共同出兵。最迟明年开春，一支超过15万的复仇大军将会南下，目标不是击退，不是惩戒，是犁庭扫穴，亡族灭种。他们擅长守城，可若在草原野战，楚州工匠冠绝天下，弩车、投石机、铁甲不会给你迂回的机会。他们为复仇而来，士气、装备、补给皆在巅峰，而你们还有多少粮食撑得起一场大战？打楚州，几乎用光了所有储备，这个冬天都难熬，怎么可能还有余力打仗？打又打不过，守又没粮守，难道只能等死？还是像祖先那样远遁漠北？点燃这场劫难的火，是一个已经死去的年轻世子，和他身后那个被彻底激怒的父亲。楚州人现在心里只有血，只有恨，只有那个碾碎的命令。
如今或许只剩下一个办法了。办法？粮食没有，兵力没有，人心涣散，还有什么办法？是他！这怎么可能？传说他力竭战死，尸骨无存。真是楚州世子楚萧，他没死，你为什么不早说？为什么不把他交出去？楚州若知道他还活着，交出去？交给谁？一具尸体吗？他们追杀我们时，也在分兵找楚萧的遗体。我交过去，就是叫他们全力咬死我们。那天阵前，我不得不全力出手，震断他的心脉。战场之上，众目睽睽，他必须死。后来乱军之中，我让心腹趁乱把他带走，藏了起来。楚萧战死，才是激起楚州疯狂复仇的引心。若让人知道他的遗体在我们手里，他们会搜遍每一寸土地，到时候一个也别想回来。那他现在心脉断绝，五脏移位破裂，周身骨断，失血到了极限，早就死透了。可奇怪的是，没有呼吸，没有心跳，这么久了，尸身却没有一丝腐烂，就像睡着了。回来之前，我秘密请了草原上最负盛名的额尔德尼大萨满来看过。大萨姆，他能起死回生？大萨姆看了许久，只说奇怪。他魂魄已散，人已彻底死去，唯有一丝执念锁在躯壳最深处，那一线生机脆弱如风中残烛。即便用尽手段，最好的结果也是像现在这样，无知无觉，口不能言，目不能视，身不能动，如同一块沉睡的石头，或许100年1000年再不会醒，一辈子醒不过得了。所以叫不叫他出去有什么意义？对楚州而言，他和死了没有区别。甚至一个活着的尸体比一具真实更能刺穿那位刚失去独子的镇南王。我把他带回来，本只是一丝私心，不忍见这样的武道奇才彻底湮灭。可现在，这点私心或许成了天意。你们还不明白吗？如今整个草原的命运，与楚州是战是和，是生是死，都记在这具活着的尸体身上了。不管怎样，先救人，尽一切可能救他。立刻去请，把额尔德尼大萨姆再请来。草原上所有巫医大夫，不管什么代价，全请来。用最好的药，最珍贵的布品，哪怕他永远醒不过来，他的遗体也绝不能腐烂。世子啊世子，你活着时搅倒定天下风云，死后竟还要以这种方式继续牵动无数人的命运。世子之事是绝密，更是险期，不到万不得已走投无路，绝不能轻易动用。消息一泄，楚州震怒之下会立刻倾尽全力扑来，不给我们任何周旋余地。当下最要紧的是你，必须以苍狼部族长的身份立刻出面，整合各部残存力量。整合？父亲现在是草原最强部落的族长，金爪、白鹿两都群龙无首，正是我们。不是吞并，是联盟，是共抗大敌。告诉他们，楚州镇南王为子复仇，15万大军开春即至。他们若还想给部族留一点血脉，还想在来年春天看到草原上长出青草，就必须放下私怨，一致对外。召集各部头人、长老、勇士，在圣山脚下召开库里台大会，以生存为号，以血仇为誓，重新推举草原共主、盟主。这个人选非你莫属，我会帮你，以我的名义召集各部，我会在大会上支持你。我已经16了。
新兵编练已大致完成，清渠援军不日即到，开春雪化，道路将通。这一次，本王亲自领兵。父王，女儿请命随军，我要亲眼看着那些蛮子的王营如何陷落，我要用他们的血祭奠弟弟。王爷，我也去。胡闹！你的身子如何登得起长途跋涉军旅劳道？战场上刀剑无眼。我的身子我自己知道。大夫说了，心死之症药食罔教，如今支撑我的就剩这一件事，让我去，让我和眼着害死他的人付出代价，不然我撑不到大军凯旋那一天了。好，妾身愿随侍王妃左右，一同前往。出发！凭什么让苍狼部领头？要不是你们作战畏缩，我们金人勇怎会折损大半？族长怎会死战？现在想借战乱当盟主，做梦！论实力，我们折损再重也比你们强。盟主从金寨里选，轮不到你们指手画脚。楚州，镇南王楚璁扩军10万已毕，其先锋楚风持重金与王命，说动清徐2州各出2万精锐骑兵，借青州之力购空周边3州所有战马驼马。现楚州出征之军多为1人双马，精锐者1人3马。楚州本就产马，加上清徐2州的军马，周边3州购空的战马，这几乎是大前半数军马。为攻此战，楚州已尽空国，15岁以上、60岁以下男丁，除必要守城耕种外，减数征发。民夫府兵辎重队，随军北上者，已近60万人。60万张嘴要吃饭，他们哪里来的粮食？草原最鼎盛的时候，也凑不出这么多人啊！楚州已搬空境内所有官仓、驿仓、大族私仓，民间余粮自发捐赠。今岁春种的粮种也有部分充作军粮，除老弱妇孺最低有粮外，10仓9空。不留后路，我们怎么打得过？所有粮秣已装车，60万民夫组成连绵数百里的车队，加3万步兵，缓缓北来。楚州所有商贾以柳氏为首，倾尽家财捐献军资，殉国将士家眷抚恤3倍于常例。战死者必入英烈祠，享万世香火，故楚州军民人人怀必死之心，无有退意，皆言不怕死，来拼命。现在你们还觉得该争论谁当盟主吗？还是该想想怎么不让自己的部落从草原上消失？我也是金赵人，世子战死，我比谁都恨苍狼部驰援，可楚州人的刀已经架在我们脖子上，恨和争都没用。如今草原唯有吴立汉，唯有苍狼部能带我们挡住这场灭顶之灾。都听到了，楚州人不是来打仗的，是来送葬的，给他们世子送葬，也要拉着整个草原陪葬。60万民夫搬空家底随行，近20万骑兵1人3马，商人把棺材本掏出来买我们的命，他们根本不想活着回去。我们还剩什么？身后的圣山，手里的刀，还有这条不想断绝的命。退是死，逃是死，唯有战才有生机。我不敢保证能赢，不敢保证保住所有人的命，但我发誓，联盟在，苍狼部就顶在最前面。要死，我乌力汗第一个死，我儿子巴图第一个死，苍狼部勇士第一个死。愿随父亲死战，愿为草原殉命，愿随族长死战，绝不退缩。就算死，也要咬下他们一块肉，死得有尊严。
收缩兵力，依托圣山，用地形跟他们周旋。主力打散，按部落分成10几个游骑集群，不跟他们正面碰。发现他们的小股部队、辎重队，就集结优势兵力吃掉，撞上主力，立刻化整为零，钻进草原深处，绝不纠缠。外围见烽火，多层预警，楚州人一动，狼烟就起。我们就像草原上的狼群，不跟猛虎硬拼，只咬他，耗他，让他流血，让他抓不住我们。等他筋疲力尽，补给跟不上，自然就退了。草原是我们的家，我们耗得起。是。楚州小岛，他们分开了。辎重队两侧合围，一口吞了。为什么我的游骑会在那里被伏击？是不是你们的人泄露了路线？我的烽火台被端了，说好的侧翼掩护呢？楚州人在烧我的东牧场，我的部族明年吃什么？你们必须派兵！派兵？派谁去？我的人现在都不知道在哪儿，可能早就被打散了。黑石滩大集群撞上楚州主力，激战半日，全没了，3位勇士全部战死。父亲，实在不行，我们派个使者吧，去楚州大营求和。使者赔偿牛羊金银，我们称臣纳贡，只要能先停下，保住部落的种子。巴图，你疯了！想杀扫我们20万勇士，屠闹我们覆灭的楚州狗求和？草原的子孙宁可战死，绝不归生！托托布哈小王，你的血性是草原的荣耀，可你告诉我，我们拿什么去战死？20万勇士是3大部落加所有附属小部能拿出来的最精壮的儿郎。黑水河畔，草甸滩头，鹰爪运谷，弄不得楚州城外的护城河填命。现在留在各部的是什么？是挥不动刀拉不开弓的老头子，是还没马鞍高只会放羊的娃娃，是死了男人没了儿子的寡妇和母亲，还有走路都不利索的残兵。苍狼部算保存最好的。吴立涵族长，你现在能立刻拉上战备集权、战马肥亮的勇士还有多少？3万、5万。金赵部落呢？几个小王互相争斗，死的人比被楚州人杀的还多，凑得出1万拿得动刀的人吗？哼，白鹿部族长死了，剩我们这些老东西，带着一群吓破了胆的散兵。能有1万敢回头看一眼楚州军旗帜的，就算长生天保佑。一群老头子、娃娃、寡妇、伤兵，加起来能拿刀上马的，满打满算有没有10万？还散在几百里方圆，缺衣少食，简直混乱。用这样的大军，去跟20万配双马、3马、粮草堆积如山，人人抱着必死之心来复仇的楚州虎狼硬拼，托托不画小王，这是战死还是送死？让部落里连刀都拿不动的妇孺老幼一起死绝死尽。那我们怎么办？打又打不过，跑！楚州人的骑兵比我们还快，草坪烧光了，水源污染了，我们跑到哪儿去？漠北现在过去也是死路一条啊！双狼重骑，我们还有双狼重骑，那是草原上最锋利的刀。上次损失惨重，可种子还在，
集合起来，冲他一次！双狼中旗现在还能凑出多少？上次南征，我们几乎带走了草原全部的双狼中旗，恐怕现在就苍狼族还能凑出几百旗，算是保存较多的。楚州城下决战，世子楚萧率死士逆冲中军，首要目标就是双狼旗的指挥核心八郎卫和其亲卫。那一战，先锋被击溃，八郎卫7死1逃，众旗阵型大乱。楚州军随后疯狂追杀，重甲行动缓慢，撤退不及者10不存6。溃退途中又遭楚州轻骑袭人，沉重铠甲成了拖累，不少勇士为逃命弃甲，战马倒闭，失散者不计其数。金赵部落的双狼重旗基本已不存在，白鹿部苏贺族长战死，部族溃散，双狼旗建制彻底消失。如今能立刻披挂上阵，人马甲胄相对齐全的双狼重旗，整个草原恐怕不足3000骑。战马经过移动饥寒和奔逃，标情很差，难以负担重甲长时间冲锋。专用的破甲重矛、长刀丢失严重。操控双狼重骑要最勇悍的武士、最健壮的战马，更要长期配合训练。各部剩下的精锐本就稀少，仓促间连凑齐这3000骑合格的人选都极其困难。这就是我们整个草原最后的家底了。父亲，使者也许是唯一能试一试的办法了，至少把条件开到极致，称臣、纳贡、为奴为仆，只要留下一点血脉。你看，可以一试，但莫抱希望。楚雄若肯和谈，便不会有今日之事。派去的使者须有赴死的觉悟。好，那就试试，选个机灵的，识得中原文字礼仪，最好与楚州有过瓜葛能说上话的，但身份不能太低。各部已就位，圣山3面环围，只留北口。禀王爷，南蛮使者哈尔巴拉求见。这帮杂碎现在知道派使者了。世子血驾沙场的时候，他们可曾派人来求过饶？王爷，末将请命，这就去剁了那老狗的脑袋，挂到旗杆上。要打便打，派个老棺材岗子的来恶心谁？带进来。草原卑微的仆人白鹿部哈尔巴里，奉乌力满盟主之命，拜见尊贵无上的镇南王殿下。求和？是，草原知错了，愿勇士臣服。知错？你们有何错？冒犯莫属，侵扰边陲，致使贵国士子蒙难。草原愿倾尽所有赔偿，年年朝贡最好的骏马5000匹，不1万匹，牛羊10万头，20万头。老狗，把你们草原的牲口全宰了，也抵不上世子一根头发。谁稀罕你们的臭马烂羊？我们要的是你们的血。王爷息怒，我们愿画出最丰美的草场，永归楚州，送各部最尊贵的王子为质。草原愿为楚州藩属，铁骑愿为王爷前驱。不够，还可以谈。草原各部愿为王爷之奴仆，15岁以上男丁皆可耕种，牧马服役。本王说过，不接受投降，也不接受任何谈判。你口中那些骏马、牛羊、草场、质子，还有你们为奴为盆的贱命，在本王眼中，皆不如我楚州儿郎流的一滴血，不如我儿楚萧在你们肮脏土地上呼出的最后一口气。回去告诉乌力汉，告诉所有曾对楚州出手的人，收起你们这些无用的试探和不切实际的条件，拿起你们的刀，骑上你们的马，就在你们的圣地圣山山下，与本王进行最后一场堂堂正正的会战。你们已退无可退。
本王与楚州20万复仇之师就在那里等着，一战定生死。祭品必须是最丰盛、最彻底的。镇南王，血海深仇，无物可填，圣地亦不能阻。本王只要一样东西，你们的命，用你们的血祭我儿英灵，用你们的尸骨铺平我楚州边疆永世安宁之路。除此之外，无法谈判。也罢，既然战意已决，多说无益。本将乌烈堂草原一介武夫，承蒙族人抬爱，唤一声草原高山。阵前曾与贵国世子楚萧有过交手，互有胜负。世子天纵奇才，最后大战领悟自我真意，令我见烈心浩，因为毕生汉室，未能再与之公平一。世子英年早逝，令人暗惋。只是不知世子身后这楚州军中还有几人能承其志，当得起英雄二字？还有几人敢与我在这两军阵前圣山山下一战？斗将，皇王，匹夫安敢入我楚州？王爷，末将请战，必斩此条狗头，祭奠世子。末将请战，末将愿往。好，既然你要斗将，那便如你所愿。镇南王，非要赶尽杀绝吗？我的女儿阿如娜，她曾与世子有过交情。你的解药，也是世子亲口向我女儿讨要，他才……吴立寒，若非如此，你以为你能带着苍狼部部分人马从楚州城下活着回到这片草原？你女儿的情分，你献出的解药，那份因果，本王已经还了。现在就是不死不休，再无瓜葛，唯余血仇，不死不休，杀！既然恩怨已清，血仇难解，那么镇南王出招吧！王爷，末将陈桃请为先锋。末将李牧同往。还有我，砍不死这老狗，老子把自己脑袋拧下来！准。再来！陈将军他们不是对手，这老蛮子简直不是人！我去，凤哥，义父。这怎么可能？7个人啊，7个！世子，要是世子在就好了。凤哥，小心！所有人退下！
玉乐台不愧草原第一高手之名，方才之战，本王看得清楚，你未尽全力，甚至多有留情，否则他们7人撑不到此刻。本王戎马半生，自诩见识过天下豪杰，今日方知人外有人，这天下恐怕已无人是你对手。王爷谬赞，我不过是看着世子领悟自我真意的时候偶有所悟。至于兵器，上次阵前老夫所用长枪已被世子一击而断，那杆枪随我10余年，银屑无数，未曾想终结于一位少年英雄之手。自那之后，我便觉得寻常兵刃已不堪再用，腰间此刀不过摆设，而这天下能令老夫再生出拿起新枪念头，配让老夫以枪相对之人，恐怕也只有令郎世子楚萧了。可惜，既如此，本王便以手中此枪，待吾儿向你讨教。世子，楚萧，你起来，你快起来啊！外面要打起来了，最后的决战，阿爸他们打不过的。楚州来了好多人，他们要杀光我们烧光草原。你不是楚州的世子吗？你不是最厉害的吗？你当初为什么要救我？为什么要拿解药？现在为什么躺在这里不管了？你知不知道楚州王疯了？他要我们所有人都死，都给你陪葬！你起来啊！你去告诉他，你是他儿子，他只听你的，你快去啊！我不要草原覆灭，我不要阿爸和哥哥死。楚萧，求求你了，你救救草原！刚才他对我们7个，连3成力都没用。你赢了。王爷枪法惊天动地，燎原火名不虚传，败便是败，本王无话可说。但是，个人无勇的胜负改变不了今日的结局。你虽胜了本王1人，可你们草原今天都得死。20万复仇大军在此，50万民夫在后，楚州举州之力必踏平你们的圣山。我的萧儿在天上看着呢。此乃国战，血仇不死不休，非一人之胜负可定。真南王说得对，但是今日草原或许注定覆灭，我等皆成枯骨。但至少在武力的巅峰对决上，是我草原的武者胜了，是我胜了你镇南王。将来史书公笔或许会记，楚州挟倾国之怒，20万铁骑，50万民夫，踏平草原，血洗圣山，南蛮自此族灭。但那一笔之后，史家或许会另起一行，补注一句：然圣山决战之前，阵前斗将草原之山雾列台，先破楚州7将联手围杀，
再拜楚州镇南王楚雄于圣地之前。此非一城一地之得失，乃武者武道之争，利与弊之辩。后世读史者或会叹惋草原部族之消亡，但更会记得，在个人武力的巅峰，是我草原的武夫压过了你们楚州的将帅，甚至压过了你们所代表的整个大前的武力。此胜无关疆土，无关生死，只关武者尊严，只关力量本身。草原可以亡，部落可以散，但这份力冠中原的胜利与荣耀，你们夺不走，大钱也抹不掉。千百年后，世人论及武道，论及今日圣山，只会说是他们在绝对的力量上胜过了中原的王爷和精锐，是我们赢了。放你娘的狗屁！老子今天不把你剁成肉酱，老子跟你姓！匹夫之勇，也敢妄称胜过我大钱？我大钱人才辈出，岂容尔等蛮夷诋毁？灭罪他们！让他们闭嘴！世子用命换来的局。谁说我楚州无人？谁说我们败了？弟弟，刚才是谁说的？楚州败了。楚州没有败。父亲，我们今日暂且停战，好吗？传令，全军后撤10里，扎营。没有本王军令，任何人不得擅动刀兵，违令者斩。我们还没分过胜负。我没想到你真能醒过来，但是我真的开心。还有，我没跟你分出胜负呢，怎么能死？退策，回营。孩子，真的是你吗？是我，爹，是阿如娜公主和乌列台救了我。回来就好，回来就好。楚风，安排人护送世子回营，小心些，他伤重。是，王爷。世子，你慢点儿。娘，是儿子不孝，让您担心了。您怎么成这样了？没事了，小儿，娘以为你死了，娘也不想活了。可现在娘看到你了，娘还要好好活着，将来还要帮你带孩子呢。对不起，映雪，对不起。这次真的不许再丢下我了！你这个混蛋，你吓死我们了！你知不知道娘差点……世子，您回来太好了，您没事就好啊！娘，我没事。感觉如何？好多了，让父亲担心了。今日之事，觉得如何了结？
吴烈台镇墙所言，我听到了。力冠中原，压过大钱，此言一便传遍天下。我楚州军今日在武道比拼上确实一败涂地，这不仅是耻辱，更会动摇军心。这个场子我们必须找回来。父亲，我明白，这个场子必须由楚州自己找回来。3日后，我向吴烈台请教，阵前决战。不行，小儿，你疯了吗？你伤成这样，我不准。你有几成把握？没有把握。我的伤，我自己清楚。3日后我休养一下不碍事的，但有些事，不是有没有把握就能不做的。他要的不是生存，是一个力压中原的传说。若不能在武道之上正面击破他，他今日之言就会成为事实。楚州的尊严，大千5人的脸面不能丢在这里。我这条命，是阿汝那公主和乌烈台救回来的，但有些东西比命重，我必须去，是为了告诉所有人，楚州没有败，大千的武者脊梁未断。好，3日后阵前决战，楚州镇南王世子楚萧挑战草原之山乌烈台。此战无关疆土，只关武道尊严，只关我楚州我大前5人之魂。传令全军，世子殿下将于3日后与草原乌烈台阵前公平一战，以正武道，以雪前耻。世子万岁！战战战！雪耻！雪耻！我会赢的，一定。怎么还不睡？医官说了，你需要多休息。睡不着，看着你就觉得像做梦一样。又说傻话。启禀世子，营外有人送来一封信，说是务必亲手交给您。送信的是何人？是个草原孩子，说是受一位姐姐所托，信已查验过，并无异样。拿进来吧。世子亲启，白日惊变，幸甚拟案。知你与草原之山约战于3日后，自闻战约，他以必死关，不见任何人。族中素老倾尽全力，集圣山矿脉之精，战神祠前供奉100年之铁，并和3位大丧满助道之力，正为他重铸兵刃。此枪若成，恐非凡铁所能挡。聚全族之力，重铸兵器。他坐下战马追云，是我草原100年罕有的2大神驹之一。你昔日败于他手，坐骑不利，亦是应由之意。另一匹神驹逐风，性情更烈，一直由我亲自照料。今遣人将逐风送至你营，并非助战。阿如那一介女子，无力回天，唯存痴念，愿3日之战能成为这段仇怨之终结，而非新一轮杀戮之开端。无论谁胜谁负，望能以此战为戒，让仇恨止步，让生者有路。见此玉佩，逐风当不会抗拒于你。他性烈，却通人情，望善待之。唉，这下可麻烦了。怎么了？可是伤口又疼了，还是这信有什么不妥？乌烈台得神兵降柱，如虎添翼。这逐风虽是神驹，可我重伤未愈，能否驾驭得住尚且两说。万一临阵，你别胡思乱想。那马若不好驾目，咱们不用便是。你的安危最要紧。父王和众将也不会同意你贸然用不熟悉的战马出战，什么都没有你好好活着重要。那什么公平不公平，我们可以想别的办法。你不能再出事。你怎么这么讨厌？伤成这样还戏弄人？怎么了？是不是真碰疼了？没有，不疼。我只是觉得你真美，尤其是吃醋的样子，特别好看。不愧是大前4大美人之一，我的映雪。谁吃醋了？我才没有！你嘴还是这么浮夸轻佻。我说的都是实话。你是我明媒正娶、拜过天地的妻子，我夸我自己媳妇儿好看，天经地义。你总是有道理，以前是这样，现在还是这样。对不起，映雪，以前是我混账。
这次，我不要听对不起，我要你答应我，以后无论发生什么，都不许再这样吓我，不许再丢下我一个人。好，我答应你，以后无论生死荣辱、刀山火海，我都带着你，绝不丢下。这位阿如那公主，倒是出乎意料。身处其位，能有这般心胸和勇气，不易。她送马赠信，所求的是真正的和平，可她应该知道这很难。是啊，很难。但有人愿意去期望，总比所有人都沉溺在仇恨的轮回里要好。那这马，朱峰，既是他一番心意，也是为了公平二字。可你的伤还有这马，3日时间，足够我与朱峰熟悉。我的伤，也并非全无好处，至少让我更清楚自己的极限在哪里。这一战，我一定要赢。那你打算如何回信？信不必回，大战在即，任何往来都可能引起猜疑。至于赠马之情，我会用在战场上，全力以赴，与乌列台一场配得上他的决战。喝点水，然后必须休息了。就算要驯马，要备战，也得先养足精神。映雪，等这一战结束，我们回楚州城，好好办一场婚礼，真正的婚礼，有高堂在座，有亲朋祝福，十里红妆，凤冠霞帔。我要让全天下都知道，你柳映雪是我楚萧3媒6聘明媒正娶的妻子。好，我等着。以前觉得天地很大，现在才知道，有家，有你在的地方，才是我想去的天涯海角。我等着，等你打完这一仗，等你凯旋，等你来娶我。睡吧，我在这儿守着你。3日后，无论结果如何，我都在这里等你。萧儿，万事小心，不要逞强，平安回来比什么都重要。娘，放心，孩儿答应你，一定平安回来。臭小子，打不过就跑，不丢人！姐姐在下面看着你呢，敢出事，我饶不了你。知道了，姐，等我回来，带你去打最新鲜的章子。等我。世子殿下，保重！末将等在此，静候殿下凯旋。这套明光铠，将佐监用库中最好的寒铁掺玄铜，赶了3日3夜，轻便坚固。这竹锋100年难遇的神具，阿如那公主这份公平之赠，用心良苦。但是萧儿，你这枪不行。楚州枪，劫越之枪，持此枪者，节制楚州一切军政，代天寻救，生杀予夺。父亲，这怎么可以？这是傻孩子，我最心爱的是你啊！接枪！楚州将士们，今日阵前，本王楚雄以帝国亲封镇南王、楚州主政节制之身份宣告，自即日起，本王之子文武昭烈王楚萧不再只是楚州世子，他便是楚州之主，是尔等新的统帅，是这南疆千里河山新的镇南王。见此楚州枪，如见本王，如见帝国敕令。他的意志，便是楚州的意志；他的号令，便是全军铁律。臣楚雄参见王爷。末将陈同参见王爷。参见王爷。王爷万岁！楚州万胜！众将士，请起。本王楚萧今日于此受父王重托，掌楚州枪，统领3军。此枪所向，即为楚州意志所向。今日之战，非为私怨，乃为我楚州20年血内，为我大前5人脊梁，为葬身草原的英魂，为尚在故乡期盼的父母妻儿，雪耻证明此战必胜！万胜！楚州万胜！万胜！
王，他们有了新的王，我们有我们的战神。此战无关权柄，只关武道。长生天在上，见证今日。雾裂台，此战一为学我楚州日前之耻，正我大前武者之力。立冠二字，不是你草原可以轻言的。二，本王欲尔等赌一局。不知王爷欲赌何物？若本王今日败于雾裂台大师之手，楚州大军立刻回归，退出草原，10年之内，刀兵不犯圣山。倘若雾裂台败了，我要这圣山方圆千里草原尽数并入楚州版图，在此设立北庭都护府，筑城、驻军、行教化、征赋税。自此，再无游离于王化之外的草原部族，唯有我大前楚州治下之民。草原是我们的家，长生天见证，绝不归附南蛮，血战到底。除了这一线生机，你们还有其他选择吗？之前求和，楚雄不允。如今楚萧作为新的王，提出可以活命的条件。王爷，此赌约我们应下了。族长，不能啊！好，既然如此，雾裂台，请。哈哈，萧，不楚州王，与你交手，无论胜负，我此生无憾。血轮舞，最后一击，正合我意。杀！王爷，拼消耗我赢不了的性命，濒死那一瞬，我抓住过一次那种感觉。王爷，他闭上眼睛了。是了，是了，他终于要找到了吗？他在羞辱我们吗？草原之山，杀了他！自我真意，怎么可能？天狼噬月，血战八方，追魂索命。草原之山，他的攻击怎么都打不中？自我真意，快速是真的！哈哈哈！超越招式，直指本心。萧儿，你找到了！楚萧，借我最后一枪，天狼陨落！不，我们不会败，草原之神啊！王爷万岁，楚州万胜！
这一战结束了，新的征程才刚刚开始。快让医官再看看。娘，我没事，一点小伤。臭小子，姐姐都不敢认你了，这还是当初被我打得满院子乱跑的纨绔弟弟吗？陈将军、李将军、诸位将军，请起，重销。楚风，劝人过列台，苍狼部吴立涵胖组长还有阿如娜公主过营一叙，以礼相待。是，王爷。将士们，此战我们赢了，赢得堂堂正正，赢得无可置疑。万胜！万胜！此胜非我楚萧一人之功，乃我楚州20万铁骑枕戈待旦，50万民夫不辞辛苦之果，乃我大前5人脊梁未断，血性未凉之政。然胜不骄，败不脆，赌约已立，胜负已分。如何安顿草原？如何确保北疆长治久安，才是重中之重。各营主将约束部众，加强戒备，不得煽动刀兵，不得滋扰附近部族。后勤营清点物资，救治伤员。中军亲卫随本王回营，准备与草原各部会谈。谨遵王令。王爷，吴列台吴立涵组长阿汝娜公主到，请。见过楚州王。阿如兰，见过王爷。赌约已定，圣山千里草原归入楚州领土，设立北庭都护府，行教化，征赋税。草原各部遵我楚州律令。赌约，我们认。但草原若还是一盘散沙，各自为政，今日因赌约归附，明日就能因利益反叛。草原必须统一，要有明确首领、统一号领、常备武力的草原寒庭。王爷，草原各部习俗不同，最强的部落也只能当盟主，无法号令所有部落，更别提统一建政。我知道很难，正因难，才必须做。王爷所图甚大，统一草原却是根治之策。只是这过程恐怕比击败我还要难上100倍，非一代人所能完成。事在人为。我同意。阿如娜，分裂、内斗、劫掠，然后被报复，流尽了鲜血，却看不到未来。只有真正统一，有了规则，我们的孩子才不必只会在马背上厮杀。您会帮我们的，对吗？我这把骨头若能为草原寻一条生路，在所不辞。统一之事，我会倾尽全力效助苍狼部。我苍狼部愿意一试。楚州提供粮草、物资乃至部分武力，但这个政权必须承认楚州宗王权，接受北境都护府管辖。我希望王爷能迎娶我的女儿。阿爹，你在胡说什么？王爷贵为楚州之王，身边不可能只有一位女人。我的女儿是草原上最明亮的明珠，勇敢善良，心怀大义，更对王爷倾心已久。那匹竹峰是他母亲留给他最珍贵的遗产，也是他当年亲自从马群里挑出来的，说要送给未来能让他心折的英雄，他的丈夫。您若娶了阿如妈，将来你们的孩子身上便流着一半草原的血，他可以成为统一后的草原之主，您与王妃的孩子继承楚州王位，楚州与草原就不再是征服与被征服，而是一家人。草原各部才更可能接受统一，因为他们的王血里也有草原。小儿，吴立涵族长所言虽突然，却并非全无道理。单纯的武力威慑难以收服人心，一生反复。联姻自古便是巩固公约、融合族群最有效的手段。阿如玛公主对你确有情谊，更有救你之恩。映雪是明媒正娶，拜过天地的妻子，她的位置始终不会改变。但这件事也关系到双方未来的安排，需要慎重考虑。映雪，王爷不必说了，父王说的对，为了楚州，为了不再有战争，我同意。
好，我答应。多谢王爷成全。联姻之事，待草原局势初步稳定后再议具体礼仪。王爷，武道之上，你是当之无愧的天下第一，我心服口服。若非与你这般绝顶高手生死相搏，把我逼至极限，我也无法完全领悟自我真意。王爷万岁！圣山之战至此结束，我们赢了，但这只是一个开始。从今日起，楚州边疆再无战火，这里的草原，这里的部族将成为我们新的兄弟，新的子民。楚州万世永康！万世永康！这王冠如此沉重。停车！映雪，你怎么下车了？可是有事，还是哪里不舒服？我没事，只是坐得久了，想下来走走。看到夫君骑马英姿，忽然觉得能驾驭如此英雄，是映雪的福分。只是不知我这福分将来会不会被草原上的明珠分去太多？映雪，我昨日之事，父王已经说得很清楚了。你是楚州的王，肩上担着万千人的身家性命，有些事，个人爱护须得让位于大局。这个道理，我懂。我只希望，无论你身边站着多少人，你永远记得，在楚州城，有一个叫柳映雪的女子，穿着嫁衣，对着你的灵位拜过天地，发誓生死相随。她或许不能独占你的全部，但求在你心里，永远有一个旁人无法替代的位置。我楚萧在此立誓，无论我身居何位，你柳映雪永远是我明媒正娶、心意相通的妻子，无人可以动摇你的地位。昨日之事非我所愿，但既已应承，我会处理好，绝不负你今日这番心意。我信你，快上马吧，全军都看着呢。回去的路还长，我们回家再说。800里加急！800里加急！帝都急报，陛下驾崩了！来了，果然来了。王爷，数日前，陛下于寝宫龙御宾天遗诏传位于太子，然二皇子、四皇子、七皇子并部分朝臣对遗诏存疑，滞留京中，拒不行礼。各地藩王态度不明，经济震动，流言四起。另据暗线密报，东有海寇频繁袭扰沿海，西番诸部陈兵边境，北边黑水马等部亦有劫掠之象。果然来了。父王，您听到了，这天要变了。你是王，现在你想怎么做？楚风，末将在。你立刻动身，不必随大军回楚州，持我王令，以最快速度秘密前往青州、徐州。我们在那里的暗棋，是时候动一动了。帝国动荡，自顾不暇，我不管他们用什么方法，1年之内，我要清徐2州政要务，必须听我号令。钱粮赋税、兵员调动，皆由我之人暗中掌控，可能办到。末相领命，1年之内，定让清徐2州为王爷马首是瞻。传令全军加快行军，返回楚州之后，第一要务练兵，粮草、军械、马匹全力筹措，各营将领严加操练，踏弱留强。我要一支能打硬仗、能打胜仗的虎狼之师。北庭都护府筹建，由陈同、李牧2位将军总揽，加速推进。楚州境内安抚民生，鼓励耕战，广积粮，高筑墙。出将！帝国将倾，烽烟急起，此非末日，乃英雄用武之时。
我楚州男儿岂甘资府，当乘长风，破万里浪，外遇强虏，在这煌煌青史之上，刻下属于我们楚州的不朽篇章。愿随王爷开创新天，楚州，楚州，楚州！诸位，方才说了练兵、筹粮、控州并草原，桩桩件件皆是关乎基业、关乎生死存亡的大事。但还有一件最重要的事情，本王差点忘了说。敢问王爷是何要事？这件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回去之后，本王要举办一场楚州开府以来最隆重、最盛大、最风光无限的婚礼，迎娶本王的王妃柳映雪。恭喜王爷，王妃婚礼一定要最热闹的婚礼，咱们楚州好久没这么热闹过了。王妃千岁，王妃千岁。小姐，不，王妃，王爷他对您真好。我知道，我知道。这盘天下棋局，我楚萧已然落子。恭迎王爷凯旋，王爷万岁，楚州万胜！王爷阵前闭幕，拜了草原武神雾列台，天下第一，赌约赢了，千里草原归楚州了。王爷还要办大婚，迎娶柳大姐为正妃。各归有整犒赏。王爷，陛下新丧，天下福肃，此时大办喜事，恐招误意。我欠映雪太多，这一次绝不食言。臣同李牧主持北庭都护府筹建，草原使者陆续到，具体条款你们去谈。遵命。楚风，带暗卫，持我王令进清徐2州。至于婚礼，不惜财态，不惜人力，空前绝后。王爷千岁，恭祝大婚！映雪，我来娶你了。一拜天地，二拜高堂，夫妻对拜。礼成，送入洞房。映雪，今日你是我名正言顺、天下皆知的妻子了。夫君。刘姐，这是好算。恭喜王爷，恭喜王妃，百年好合，永结同心。将军亲临，小王荣幸之至。草原各部归附楚州之心，天地可见。将来两家联姻之事，我等已盼着王爷的话。王爷大婚，我本不该以俗物相扰，但草原整合已按王爷与乌力曼族长议定之计推进。老夫与几位萨马族长初步邀定，
以苍狼部为核心，联合周边7个中型部落，先立圣山盟。乌力汗为盟主，老夫为护盟先锋，以此为基，逐步吸纳平定其余部落。目前尚算顺利，一些刺头我都亲自去劝过了。有劳将军费心。楚州这边，陈通将军全力配合，粮草、兵器、管理人员会陆续到位。将军只需稳住大局，清除顽固障碍。王爷胸怀大志，目光早已不限于楚州，乃至不尽于草原。帝国巨变，四方不宁，王爷想必已有筹划。乱世已至，不进则退。楚州欲求存图强，乃至澄清欲果，免不了还要经历几番风雨。草原若整合初定，加上楚州支持，双狼重齐可以重建。若王爷不嫌，老夫或也可随军略尽绵力。毕竟，王爷的目标若成，草原方能得享王爷许诺的久安。若得将军协助，乃楚降之幸，楚州之幸。他日若需将军出手，必不轻慢。有你在身边，睡得格外安稳。今日不是要商议军务，还要去大营巡视吗？该起了。放心，别太累了。如今边疆已定，草原归心，清徐在望，兵精粮足，更有映雪你在家中坐镇，这天下还有谁能挡住我们楚州兵锋？映雪，你等着，我不只要让我们的孩子世世代代做着楚州的王，更要让你做着天下最尊贵的女人。最尊贵的女人。操练起来！兹尔楚州镇南王楚萧，圣山之下，单枪匹马，拜蛮修雾列台于阵前，一举而定草原千里。此等不世之功，空前绝后。加封镇南大将军，赐甲节钺，总督楚州草原军政，有先斩后奏之权，赏黄金1万两，绢帛5万匹，宫廷珍宝无数。特许楚州王府仪仗服色，可酌情僭越。前镇南王楚雄父子一心，为国著述，赐太师衔，赏丹书铁券，可免死罪1次。楚清封昭华郡主，王妃柳映雪封诰命夫人。陛下对王爷期许甚深，望王爷体察圣心，继续为国尽忠。新皇登基，根基未稳，不想着安抚近在咫尺的几位皇子，却对远在南疆的我们如此慷慨，不合常理。父王所言极是。这位新皇年纪不大，登基前并无显赫政绩，只因是嫡长子而得位。朝中太后娘家势力独大，几位年长的皇子王爷表面臣服，暗地里谁没有算盘？朝臣党州不断，北边黑水莫华寇边日急，东欧海寇肆虐沿海，西番诸部蠢蠢欲动，四面漏风。他这皇位做得可不踏实，所以他急需外援。小弟你圣山一战名声传遍天下，楚州兵威正盛，又兴得草原，在他眼里既是强援，也是威胁。这圣旨8成是胡萝卜，后面不知道有没有藏着大棒。大棒暂时不敢，他自顾不暇，哪有余力对付我们？这重赏，一是要我这块招牌显他赏罚分明，二来是把我高高架起，让其他藩王皇子对我心生忌惮。王爷，京城方向送来的，送信人说务必亲自交到您手中。陛下年幼心力，
常感时事为鉴，对王爷之忠勇功勋，娓娓提及，以为常程。外有强敌环伺，内有权臣掣肘，诸王心思各异。陛下之处境，亦非尽如外人所见之风光，唯恐奸孽挑唆，宵小离间，致使君臣相疑，良将寒心。汉王爷若有暇，可择机入京一叙。瑶光，是瑶光公主。这位公主倒是会说话，一套一套的，既拍了马屁，又诉了苦，还抬出大义，请你去京城，怕不是鸿门宴吧？把你扣在京城当人质，楚州岂不是投鼠忌器？扣为人质可能性有，但不大。他现在最需要的是稳定和支援，不是激怒一个手握重兵、刚立不世之功的边将。更大的可能是真想拉拢。可为什么圣旨上不说这些，反而是公主写信给你？可是京城又来什么麻烦？麻烦未必，桃花倒有一朵。这位瑶光公主倒是关心国事，信也写得很有分寸。只是邀请夫君入京，恐怕并非仅仅一叙那么简单吧？怎么，王妃是怕为夫去了京城，被那4大美人之一的公主迷了心窍，忘了回家的路？谁怕了？我只是担心京城局势复杂，万一有人对你不利。好了，说正事，这京城我去不去？不能去，太冒险了。万一真把你扣下，父王年事已高，我又是个女子，楚州怎么办？刚稳定的草原怎么办？去，有去的风险；不去，也有不去的麻烦。圣旨褒奖，公主亲笔相邀，若断然拒绝，便是公然不给新皇和皇室面子，坐实了拥兵自重，目无君上。我们不怕，可在那些还心向朝廷的世日百姓眼中，终究落了下乘。名义上，我们仍是大前臣子。楚州需要时间消化草原，整合清徐，练兵积粮，需要名义上的君臣和睦。此刻公然抗旨，立刻四面树敌。这京城，我得去。小弟，但怎么去有讲究。父王坐镇楚州，掌控全局；姐姐协助父王稳定后方。臣同李牧各司其职，厉兵秣马，楚州军保持最高警备。我此次进京，只带少量精锐亲卫，以恭贺新皇登基谢恩为由，姿态放低，礼数做足，让天下人看到我楚萧是懂规矩、敬朝廷的忠臣。他现在最需要的是面子和支持，不是一个扣在京城可能引发边境大乱的王爷。他没那个胆子，也没那个能力。他请我去，最大可能是示好、拉拢、摸底。放心，映雪，我去是代表楚州，是为了争取时间和空间。事情办完，我会尽快回来。我信你，只是一定要小心。当然要小心。朝堂之上，波贵云贵，比战场更凶险，但这也是机会。亲自看见朝局，接触各方，为楚州争到更多东西。父王、姐姐，只要楚州稳如泰山，兵强马壮，我在京城就无人敢动我分毫。你有此胆识，为父放心。楚州交给你，记住，不卑不亢，有礼有节。若势不可为，保全自身为要。楚州永远是你的后盾。我明白。多带些好手。京城我们也有暗线，随时联络。遇到危险，别管什么面子，先跑回来再说。知道了，姐。都听清了，在场5000人，皆是各军各营层层筛出来的千里挑一，但今日只取800。全力！陈同遴选亲卫。清徐2州是我们的下一步棋，也是将来问鼎中原的关键跳板。传令我义兄楚风，半年之内，我不要看到青州、徐州的城头插上玄鸟旗。但这2州的刺史、将军、粮仓、兵械局主要关隘的守将，所有关键位置都必须是我们的人，或者至少必须听我的号令。
800精兵虽悍，可京城鱼龙混杂，暗箭难防。你身边还需一个能统筹全局、应对突发且绝对忠诚可靠之人统领。父王所言极是，此人选我已有了。父王身边那位一直替您管着情报暗链的苏震，可否借我一用？你看上他了，也好。他跟了我10几年，专曾机密探查、消息传递、暗杀护卫，武艺极高，尤善潜行用毒，机关易容，心思缜密如发，对楚州、对楚师忠心不二。有他随身护卫，我也放心些。多谢父王。800亲卫，你们是我楚州的脊梁，是我楚萧的骄傲。此次进京，前路未知，或有锋刀双剑，或有明枪暗战。但记住，你们的身后是楚州100万父老，是20万同袍兄弟，你们的肩上扛着我楚州的威名与尊严。本王只有一个要求，无论发生什么，无论面对何人，都给本王挺直了腰杆，不惹事但绝不怕事，更要给我长脸。谨遵王命。父王、娘、姐、映雪，萧儿，京城不比家里，万事都要小心，吃好睡好，别逞强，有事就写信回来。还有，记得去探望我的父亲和母亲，告诉他们为娘在楚州一切都好。娘，放心，你儿子现在可是天下第一，谁能把我怎么样？我去就回，说不定还能给您带些京城的新鲜玩意儿。姐，在家照顾好爹娘，王府里的事你也多费心。知道了，你自己保重。要是有人欺负你，就赶紧跑回来，姐给你撑腰。在家好好的，帮我看着点府里，等为父回来。我等你，家里有我，你放心，早点回来。一定。父王，楚州就交给您了，去吧，小心。出发！暂歇，喂马，饮水。王爷，怀州刺史周文安遣人送来信函及犒军物资，人还在3里外候着，说若王爷有暇，恳请拨号过府一叙，为王爷接风洗尘。恭敬、谦卑、热忱，像照着纸碟抄出来的。苏震，你怎么看？周文轩此人为官谨慎，从不出头。此番主动示好，一则是王爷新封，风头无两，他不敢怠慢；二则恐怕也是替某些人探路。探王爷对沿途各州的态度，是拒人千里，还是虚与委蛇？这第一手消息，他卖给朝中哪一方都是人情。这不是看得挺明白，怎么还说自己不习惯？来人，去告诉周治守的人，王爷心领他的好意，只是北上市集不便耽搁，待回城若有机缘，定当登门叨扰。那些酒肉物资，折价回赠一份等值的楚州土产，礼数到了就行。苏震，你跟我多久了？半月。这半月，你为我做了多少事？13件，13件，没有一件是在阳光下做的。我知道你不习惯，躲在暗处是你的本领。12年了，功劳账上没有你的名字，赏赐宴上没有你的作为。这次北上，若我不提，你仍会隐在我身后3丈，做一个没人记得的影子。但是苏震，从今往后不一样了。以前我父亲在，楚州需要一把藏在鞘中的刀，你做了那把刀，做得很好。
但现在楚州的王是我不缺暗处的刀，我缺的是站在明状，能替我分忧，能让所有人看见，这就是我楚萧信任倚重之人的臂膀。你总不能做一辈子影子。从今日起，你是我楚州镇南王府的属官，是我楚萧的亲卫统领之一。有外人在时，你站在我身侧，不必隐身，不必低头。我让你开口，你就开口；不让你开口，你也堂堂正正站着。那把刀可以继续藏在鞘里，但鞘要挂在腰上，人人可见。是，王爷，属下尽力。尽力就好。走吧，前路还长，有你慢慢习惯的时候。操他娘的！主上是不是疯了？让老子在这儿劫杀镇南王？主上的意思是让他死在这里。楚州一施压，怀州刺史就能换人。我知道主上的意思，可你没听说吗？圣山脚下，他闭着眼睛把乌列台的兵器都打脱手了。乌列台，草原之山，你让老子带300人去杀一个天下第一？就算不当他是天下第一，就当他是个普通王爷，800护卫，清一色玄甲御马，800具移动的铁罐头，我这300人冲上去还不够人家一轮弩电射的。更别说怀州的兵就在30里外，周文轩那个老狐狸会不知道后果？老子真在这儿动刀，不出1个时辰，这片地就被围成铁桶。那主上那边，从长计议，你就回报楚州护卫太严，怀州地势不利，暂不宜动手。等他们过了怀州，进了中州地界，再想办法。操，这活真的不是人干的。撤！苏震，在。3里外土丘，7、8骑已经走了，派人去查一下是哪家的人。我倒要看看你们还有什么手段。皇兄，瑶光来了，这么晚怎不歇息？来人，给公主设座添传。不必忙，臣妹只是来告知皇兄一声，镇南王楚萧的仪仗已过怀州，若无意外，5日内当抵中州地界。礼部你的迎后章程已呈御前，皇兄可曾过目？过目了，礼部你的周全，朕又添了些。库里那对多罗进贡的白玉麒麟一并赐他。另外，内侍省挑了8个美人，歌舞、琴棋、女红都是1等1的，随封赏旨意一同送去。镇南王年轻，又新立大功，该有人好好俯首。皇兄，镇南王并非贪图富贵之人。当年楚州城被困，敌军20万铁围，他只率300死士冲入重围。那一刻，他没想过能活着回来，所求不是加官进爵，只为拼死救出城中父母双家和满城百姓。后来草原一战，他旧伤未愈，身带陈褐，仍披甲迎战乌列台，也不是为了权位功勋，只为守住楚州将士的风骨，护住北境国门的军威。他的王妃柳映雪，闺名遍列天下4大美人，却义无反顾下嫁，不是倾慕家世权势，只因为他这个人值得。寻常美色他早已见惯，泼天富贵他生来就有。皇兄若只以名利美色为饵，恐怕入不了他的眼，也动不了他的心。不就是个纨绔子弟吗？当年朕在京城，他在楚州，隔着几千里，他的名声朕也听过。斗鸡走狗、调戏闺秀，被他父亲打得满府乱窜，这些总不是编的吧？怎么，出去打了几仗就成圣人了？人是会变的。变？瑶光，你还小，不知这些藩镇的把戏。楚雄在楚州几十年，树大根深，如今老王爷退位，新王即位，急需声望。圣山那仗或许是真，可白乌列台定草原天下第一，几分是实，几分是吹，谁说得清？朕不是不赏他，是赏他，也得让他明白，他的功劳是朕愿意认才叫功劳。朕封他镇南王，赐他假结业，他该谢恩，该知趣，该安安分分做他的南疆王。
皇兄，北境黑水部陈兵3万，边报1日3传。东瀛海寇劫了盐场，这周刺史请兵请饷的折子压在政事堂，无人批红。这个时候，镇南王是唯一一个打了胜仗、稳定了边疆，又亲自入京朝贺的藩王。他可以是皇兄最锋利的剑，也可以是最难缠的敌人。皇兄打算把他变成哪一个？行了，朕知道了，朕会亲自去城外迎他。不早了，你回去歇着吧。人已过怀州了。探子汇报，周文轩递了帖子，他没接。他带了多少人？800。楚州20万大军里挑出来的800人，个个精锐。玄甲是将作剑特制，战马是草原新贡的良驹，他骑的那匹就是阿如难公主送的竹风。800，这是来朝贺，还是来镇场子？七弟，你说陛下打算怎么带他？封赏旨意抄出来了，厚得吓人，白玉麒麟黄金万两，8名美人。这是想拿钱砸出个忠心来？砸不动的。楚州不缺钱，也不缺美人，他要的是朝廷拿他当个人物，而不是当个可随意打发的地方官。这是陛下登基后第一位入朝的藩王，他受到什么待遇，其他人都看在眼里。我们只需让他知道，朝中不只有陛下，还有我们兄弟。不必太急，他还没到，贸然接触反而不美。等他入城吧。七弟，你说他会不会站我们这边？他会站在他自己那边。王爷，苏震，你说帝都现在有多少人在议论本王？陛下、公主，还有京中那几位手握权柄的王爷，皆在暗中筹谋，等着您的动向。谁能得楚州支持，便等于握住了半壁江山。他们等的、盼的、算计的，全在王爷一人身上。如此，正好。让他们尽管去议论，尽管去盘算。本王既已至此，他们便不必再暗中猜测，也不必再虚与委蛇。王爷，此处名怀义，是中州地界最后一处驿站。明日卯时3刻启程，陈正前后可抵帝都永定门。王爷金甲旷临，小义简陋，竟能得王爷踏足，真是蓬荜生光。不必多礼，也不必铺张，烧几锅热水，备些干草马料就好。弟兄们都带了干粮，今夜只借宿1晚，天亮便走。小人早得了朝廷荆棘传信，日夜不敢松懈。热水、热食、马料、被褥都已备妥，只等王爷驾到。说吧。派出去的探子昨日午后回话，半月前在怀州境内窥伺队伍的那拨人，查清来路了，是成王府的人。成王与本王素无交集，往日无冤，近日无仇，他劫杀我作甚？探子跟着那领头人一路寨到京城东郊一处别院，田妾挂在旁人名下，可3年来的采买、护卫、车马往来都指着成王府。那领头人今日清晨进了成王府后角门，午后才出，没打草惊蛇吧？没有，只远远坠着，换了3波生面孔。要动他吗？不必，杀一个王爷不是小事。明日就要进京了，你说，如今京城各方势力里，谁最忌惮本王？自然是陛下。王爷手握楚州重兵，军威赫赫，陛下心里不可能没有忌惮。安王、端王虽有心拉拢，可他们真正怕的从来是皇权，不是您。至于成王那般有勇无谋之徒，最不用担心。那陛下最怕的又是什么？怕王爷不受朝廷掌控，怕楚州兵强马壮，功高震主，
日久成伟大不孝之事。那你想想，陛下是会对一个胸无大志、只知嬉乐的纨绔王爷处处芳费，还是会对一个有野心、有城府、行事难测，又手握雄兵的王爷日夜戒备？自然是后者。所以本王明日入城，该以何等面目示人？王爷的意思是故作顽劣之态，暂掩锋芒。你觉得本王装得像吗？太难。圣山一战，雾列台亲口称您天下第一，这话早响遍各州府邸。您最后那些诗词，如今也天下闻名。硬装成不学无术，3两句便露馅儿，到那时非但不能适宜，反倒显得您有城府，更遭忌惮。你说的没错，所以凡事都要讲究一个度。度。圣山一战藏不住，也不必藏，要让他们清楚，楚州是真正的人物，不可轻视。可同时也得让他们觉得本王并非无懈可击，有弱点，有性情，有能被拿捏、被安抚的地方。王爷指的是，譬如贪财，或是好色。陛下不是一心想拉拢我，他若送美人，本王便坦然收下，还要露出几分真心喜爱。再多向他打听京中哪家酒楼最奢华，哪家绸缎庄料子最名贵，哪家首饰铺的玩意儿最精巧，让他觉着这位楚州王久居边地，没见过京城繁华，此番入京不过是来开开眼界，享乐一番，但不能太过。贪财太过，显得刻意做作；好色太过，柳映雪才貌双洁，名动天下，本王又怎会看得上寻常脂粉？这分寸要拿准，既让他们知道本王有横扫天下的本事，也让他们信本王有烟火气的软肋，可拉拢，可亲近，亦可掌控。王爷高明，属下受教。本王问你意见，你倒跪下了。属下只是觉得跟着王爷往后不会闷。歇着吧，明日还有硬仗。是。王爷，明日入城，属下会站在王爷身侧。还在绣？这都第几个了？你是要把王爷从头到脚挂满平安符才甘心？坐着，睡不着，来找你说话。睡下了，睡前还念叨不知萧儿今晚歇在哪儿，有没有热汤热饭。我说他带着800精兵，沿途驿站8节还来不及，娘就瞪我说外头的饭再香，也不是家里的味道。想他了？苏震前几日传信，说他们明日到京城，今晚宿在驿站，这会儿应当歇下了。父王把苏震都给他了，还怕他吃亏？再说他自己就是天下第一。姐，你说王爷此番进京会不会遇到危险？我也不知道。我每日临睡前都替他许一个愿，不求他权势滔天，不求他威名更盛，只求他今日平安，明日平安，往后日日平安，早些把京中诸事了结，回到我身边来。可我不想永远只做他身后的女子。我懂他肩上扛着楚州万千将士，守着南境安稳，也懂他此番入京步步艰险。我自幼跟着长辈研习经商，柳家早已稳坐楚州第一大家族，生意遍布各郡。我已与父母兄长商议妥了，往后倾尽心力，把柳家的生意再扩版图。他要整肃军备，扩充铁骑，要稳固楚州，安抚百姓，桩桩件件都离不开钱粮。我不能时时伴他身侧挡刀挡剑，便守好这后方，替他攒下最足的底气，让他在外征战筹谋，不必为钱粮琐事烦愁。王爷，陈正前后可抵永定门，礼部已遣人先行知会，届时应有官员迎候。走吧。
圣山脚下打败草原第一高手那个。说书先生说了，乌列台是草原第一，楚州王是天下第一。来了！我的天，比说书的讲的还近了。楚州柳家小姐，4大美人之一。4大美人怎么了？咱京城不也有瑶光公主？下官礼部侍郎周岩奉旨恭迎镇南王入朝。陛下呢？回王爷，陛下原本要亲自出迎，一大早便备了銮驾，偏生东瀛国遣使来朝，昨日刚到，今早就递了国书求见。瑶光公主叮嘱了半个时辰，千万不要得罪她。东瀛那弹丸之地，也值得皇帝陛下亲自接见。王爷说笑了，东瀛虽小，也是外邦，陛下不过按例接见，走个过场。王爷您可是自家人，往后日子长着呢。行了，你办差也辛苦了，起来吧。王爷，按规矩，护卫亲军入城不许携带兵器。可陛下特意吩咐，王爷这800亲卫可代谢入城，如住陛下特赐的安远侯府，3进田院，东西跨院俱全，一应仆役用度都备齐了。携械入城，京城头一遭。感谢皇帝陛下信任。王爷请。王爷，西侧茶楼2楼第3扇窗，会议人方才盯着您看了很久。知道了。小人给王爷请安。我家王爷说了，镇南王远道而来，已在醉仙楼备下薄酒，为王爷接风洗尘，请王爷务必赏光。你家王爷是？回王爷，我家王爷是安王殿下，端王殿下也在。带路。请。镇南王，久仰久仰。圣山一战，天下震动。小王在京中听说了，恨不能亲临一观。今日得见尊严，果然人中龙凤。安王殿下客气，小王不过一介武夫，当不得这般夸奖。乌列台成名10年，草原上下奉若神明，能正面击败他的人若还是一介武夫，那我等岂不是连武夫都不如了？哈哈，来坐坐，让小王站着受夸，这酒可没法喝。镇南王，这一杯敬你万里赴京，辛苦了。好酒，王爷若喜欢，回头让人送几坛去府上，那感情好。小王在楚州喝的都是自家酿的，糙得很。进京一趟，怎么也得带点好东西回去。王爷，您是不知道，那东瀛使者前几日就到了，可皇兄偏偏晾了他3天，今儿个忽然要见，这里头有没有什么说道，咱们也猜不透。哦，东瀛使者来干什么的？说是通商，其实是来探寻虚实。那谭湾小国这几年不知吃错了什么药，上至将军，下至浪人，一个个跟打了鸡血似的，张口闭口武士道，说白了就是好战。去年在东海劫了咱们3艘商船，今年开春又在大前境内登陆，抢了好几个城。他们不占地，只抢财物。地方官的折子堆了政事堂1尺高，朝廷派兵去剿，他们就跑回海上，兵一撤又冒出来，跟苍蝇似的，赶不走打不死。最可恨的是，他们还觉得自己特有理，说什么武士就该在刀尖上讨生活，
抢你东西是给你面子，不抢你才是不把你当回事儿。你说这他娘的是什么混账逻辑？所以皇帝见他们，是为了谈判呗。说是谈判，八成又是拿钱买平安。皇兄那人你还不清楚，能不动刀兵就不动刀兵，能用钱解决的事绝不流血。可他也不想想，那群东瀛人是喂得饱的，今天给了钱，明天尝到甜头，来得更亲。谁说不是呢？可皇兄不听啊。咱们这些做弟弟的，说的多了，反倒显得别有用心。要我说，这事儿就该让镇南王这样的猛人去办。楚州铁骑踏平草原，还收拾不了几个东瀛配草。安王殿下抬举了。大前朝廷能人满将无数，又不是只有我楚萧。江南丝绸的华美，草原的风光，想肃镇隐于的有力不重视你，不是真的顺，是聪明到愿意让别人觉得自己顺。王爷日后有空多来坐坐。京中若有什么需要，只管开口。王爷，安王和端王今晚说的那些话，他们想拉拢王爷，还顺带踩了皇帝一脚。苏震，皇帝让个侍郎来接我，却亲自见东瀛使者，是不是真不重视我？属下以为皇帝是故意的。王爷威名太盛，又手握重兵，他若亲自出营，是给足了王爷面子，却也等于向天下宣告他忌惮楚州。可他派个侍郎来，意思就不同了。他在告诉所有人，他是君，王爷是臣，该有的礼数他会给，但不会给过头。苏震啊，你越来越像个谋士了。皇帝是故意的，安王、端王也是故意的，他们都是聪明人，都有自己的算盘。本王要做的，就是让他们都觉得，他们的算盘打得响。走吧。他今天应该到京城了吧？应该是到了的。等他回来，给他带上。映雪，你想他吗？想，我也想。苏震呢？苏统领在安置人马，稍后就到。都起来，不用聚集，各忙各的去。王爷，都安置好了，800人分驻东西跨院，轮值排好了，要道和制高点都布了暗哨。仆役36人，都是内务府拨来的，底下查过，暂时没问题。但王爷往后的饮食还是用咱们自己人。还有一件事，王爷的外公外婆今儿下午派人来过。谁来的？人呢？苏府的周管家在苏家当差30年了，送来一车东西，说是老夫人亲自备的，有王爷小时候爱吃的点心，还有几件他老人家亲手做的衣裳。人等了半个时辰，见王爷没回就走了，留话说明日再来。他们身体还好吧？周管家说都好，老太爷每日早起还练2趟拳，老夫人胃口也好，就是总念叨王爷，说10几年没见了，不知长成什么样了，不知还记不记得外婆做的桂花糕。周管家还说，老太爷本想亲自来接王爷，可今日王爷入城先见了安王、端王，按规矩本就该先见陛下。老太爷说，王爷如今是朝廷的镇南王，一切当以朝廷礼制为先。
等见过陛下，行了君臣之礼，他再来见王爷，那才是正理。外公这人一辈子就这样，当年在朝堂上争嫡庶、争礼法，争得面红耳赤，如今不当官了，还是改不了这毛病。苏震，咱们带的东西里有没有适合送长辈的？有，楚州那批土产里有上好的云锦、湖笔、徽墨，还有几株老山参，是王妃特意嘱咐带上的，说是给王爷的姥姥姥爷备的。映雪准备的。出发前那晚，王妃亲自清点，装了一箱子。王妃说，她虽不能跟王爷一起来，礼数不能缺，这是心腹的孝心。好，明日见过皇帝，马上去苏府。是，王爷，还有一件事。瑶光公主的信，刚送来的，送信的人还在外等回话。王爷，公主这是请我赴宴吃饭，还说了就我们2个。公主与王爷素无往来，此番单独设宴，恐怕不只是吃饭那么简单。当然不只是吃饭。今日安王、端王请我是拉拢，明日皇帝召见我是立威，公主请我是，我也不是很能猜透。那王爷去吗？去。为什么不去？他这封信写得有分寸。先说皇帝召见，让我放心；再说请我是接风，畅谈无拘；最后特意提一句陛下已知此事，让我不必多想。你听出什么没有？公主在安抚王爷。不止，他在告诉我，他和他皇兄是2回事。皇帝有皇帝的打算，他有他的意思。他单独请我，不是替皇帝办事，是他自己想见我。那王爷打算如何回复？让送信的人带回去，就说本王一定到。大前4大美女之一，我早就想见见了。我本就是纨绔之名，这种好事能不去？陛下驾到！万岁！众卿平身。朕今日甚甚高兴，朕的功臣楚州镇南王楚萧入京了，宣楚州镇南王楚萧觐见。臣楚州镇南王楚萧叩见陛下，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好，好，好，快起来，快起来，让朕好生瞧瞧。果然是人中龙凤。朕在京城常听人说起镇南王的风采，今日一见，那些传言反倒说得不够了。陛下过誉，臣不过是托陛下鸿福，侥幸立了些微末之功。若无朝廷支持，若无楚州将士用命，臣一人之力，断无可能。先帝在时，常与朕夸赞你父亲楚雍，说他是国之柱树，镇守南疆几10年，从无闪失。先帝与你父王是君臣，更是挚友。如今朕与你，也要像先帝与你父亲那样，君臣相得，携手同心，做一个千古君臣模范。臣愿为陛下效犬马之劳，赴汤蹈火，在所不辞。楚州20万将士，亦愿为陛下肝脑涂地。楚州起兵，踏平圣山，威慑草原，开疆扩土，恭宗在千秋，赏镇南王京中宅院1座，原侯府改建王府，特许宫中行走无需通传，即逐亲王礼服，亦可宫中骑马，无需下马步行。宫中骑马无需通传，开国以来没有过，连安王他们都不行。更要紧的是，楚清收服草原各部，草原上下皆愿归附我大前。朕已下旨，将整片草原并入楚州辖制。那草原广袤无垠，单单面积便抵得上我大前1、2个州府之和。往后楚州便是我大前疆域最广、势力最强的第1大州。楚清，你且说说，你还想要什么？金银珠宝、绫罗绸缎、俸禄、土地、人口，或者美人歌姬，只要你开口，朕皆可应允。陛下厚爱，臣心领了。只是臣所求，从来不是金银珠宝、土地俸禄。臣出身将门，
自幼谨记父亲教诲，以守护大前疆土、安抚天下百姓为己任。此次踏平圣山、收复草原，也是臣的本分。陛下已赏臣宅院，赐臣恩宠，又将草原并入楚州，这份恩宠已然过重，臣别无他求，唯愿陛下圣明，大前江山永固，百姓安居乐业，臣便心满意足。好，好，好，朕有镇南王这样的臣子，何愁天下不安？难得你有这份心，朕心甚慰。陛下，臣弟以为，陛下的封赏似乎还远远不够。宅院、宫中行走、草原并入楚州，这些仍配不上镇南王踏平圣山、收复草原、为朝廷开疆拓土的不世之功。哦，皇帝有何见解？封他个并肩王，也不为过吧？臣弟也觉得有理，镇南王之功，当得起这个封号。古有周公辅常王，今有镇南王佐陛下，名正言顺，有何不可？陛下不可！并肩王之封，古为有之，这是僭越，是乱礼。镇南王虽有功，毕竟年轻，如此封赏，恐遭天下非议。怎么，你们的意思是，镇南王的功劳不值这个封号？那你们倒是说说，开疆拓土、收复草原、扬我国威，这样的功劳，要封什么才够？两位皇帝说的有理，镇南王之功确实当得起这份殊荣。楚萧听封，朕自今日起，你与朕可并肩王。朝堂之上，你可立于朕侧；宴饮之时，你可与朕同席。见君不拜，奏事不明。大前立国以来，你是第一个。臣谢主隆恩，不怕你什么都要，就怕你什么都不要。起来吧，往后你便是朕的并肩王了。东瀛国书，愿以每年10万两白银、5000把倭刀、3000匹倭段，换我大前沿海2座城池暂居权，借地安商，共据海盗。岂有此理！我大前疆土城池是祖宗披荆斩棘打下来的基业，拱手让与蛮夷暂居，这与麦城何异？御史大人息怒。那2座城地处偏远，年年遭东瀛海盗劫掠，百姓流离，田亩荒芜。朝廷年年派兵剿匪，粮饷不计其数，却治标不治本。若能换来岁贡，既安抚东瀛，又省下剿匪钱粮，何乐不为？你懂什么？今日给他们暂居权，明日便借故驻兵，后日则改旗易旗。东瀛人狼子野心，区10万两白银、几千件物产，岂能填满他们的欲壑？那依你之见如何？年年剿匪，年年剿不完，国库早已不堪重负，再耗下去，受苦的还是天下百姓。楚卿，此事臣在，你怎么看？臣以为方才两派的说法都不对。哦，那你的想法是？东瀛人此举绝非借地那么简单，他们骨子里的狼子野心昭然若揭。陛下，诸位大人，他们拿来的所谓代价，10万两白银、5000把倭刀、3000匹倭段，哪一样不是从我们大前百姓手里抢去的？那白银是他们劫掠沿海州县、搜刮我大前百姓的血汗钱；那倭刀是抢走我们的农具，融了我们的爹气断成的凶器，转头就用来屠戮我们的军民。那倭段是剽窃我大前的织法，抢夺我们的丝线织就，竟还好意思拿来买我们的城池，抢了我们的东西，杀了我们的百姓，回头拿这些沾满我大前军民鲜血的赃物换我们祖宗留下来的城池，这不是交易，这是羞辱。自古对付蛮夷，从来不是靠讲道理、谈条件收服的，他们只认拳头。打怕了
打服了，他们才知道什么是天朝上国的礼仪教化。这些年，朝廷一味谈道理、讲情面，以安抚换太平，可在他们眼里，这份退让就是软弱可欺。祖宗的疆土是无数将士用鲜血换来的基业，别说暂居权，便是一寸一寸，也绝不能让。他们敢生出觊觎我大前城池的心思，本身就是大逆不道。唯有好好教训一顿，打得他们再不敢踏进我大前边境一步，才能永绝后患。臣附议，并肩王所言极是，东瀛言太甚，唯有一战，方能扬我大前国威，绝其觊觎之心。将军息怒，并肩王三思。如今国库空虚，若再与东瀛开战，粮饷军械不计其数，国库恐难支撑。不如先暂且安抚一二，以缓和缓。此事事关重大，容朕再斟酌斟酌。今日朝会，暂且退朝吧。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东瀛必须狠狠打。并肩王留步，恭喜恭喜！并肩王这个封号，满朝文武独一份。往后我们见了你，都得低头行礼。你这王位，可比我们兄弟的还高一级。两位王爷说笑了，什么并肩王，不过是陛下抬爱。这封号再高，也不及两位王爷在朝中几十年的根基，往后还要多仰仗两位照应。今儿个高兴，小王在醉仙楼略备薄酒，正是给王爷接风，王爷可一定要赏光。上次在醉仙楼不过小酌几杯，今日正正经经摆一桌，咱们兄弟好好喝一场。醉仙楼，再去一次。两位王爷盛情，楚某本不该推辞，只是实在不巧，今儿个还有些私事要处理。改日楚某做东亲自登门赔罪，如何？哦，什么私事这么急？连顿酒都喝不上。两位王爷也知道，楚某进京一趟，家里还有长辈要拜见，昨个就没去成，今儿个再不去，外婆非得念叨死我不了。原来如此，长辈要紧，长辈要紧。那咱们改日再聚，一定，一定。王爷，揽月阁那边已经安排好了，公主的人一个时辰前又来问过一次。揽月阁，瑶光公主，单独设宴。镇南王，本宫等你很久了。楚萧来迟，请公主恕罪。王爷方才愣了一瞬，王爷只愣了一瞬便恢复日常，不愧是圣山脚下闭目拜敌的镇南王，这份定力，本宫佩服。只是王爷一表人才，气度不凡，竟比我想的还要出众几分。公主这是在夸臣，还是在损臣？坐吧，这是本宫自己酿的梅花酒，王爷尝尝。好酒。恭喜王爷，恭喜王爷成为并肩王，本朝立国以来第一个。都是陛下抬爱，臣这点功劳算不得什么。圣山一战以少胜多，闭目退敌，天下皆知。收复草原，开疆拓土，功在社稷。这样的功劳若还算不得什么，那什么才算？那是楚州将士用命换来的，臣不过次逢其会，臣唯有尽心竭力镇守楚州，辅佐陛下，方能不负圣恩。陛下新登大宝，内有朝臣派系林立，外有蛮夷虎视眈眈，可谓内外交困。他需要人帮，需要人扶，
王爷是陛下亲封的并肩王，是陛下最信任的人，往后还望王爷多多费心。公主放心，臣自当尽力，不负陛下信任。王爷觉得安王和端王如何？两位王爷都是人中龙凤，各有重秋。安王温润谦和，端王沉毅果决，对臣也颇为关照。昨儿个刚进城，两位王爷便设宴为臣接风，臣心中甚是感激。王爷是聪明人，本宫也不绕弯子了。如今朝中早已分了两派，一派以安王为首，一派以端王为首。表面上看都恭敬陛下，恪守本分，背地里各有心思，都在暗中积蓄力量。太后那边也有自己的心思，暗中扶持势力，不甘寂寞。陛下虽有帝王之威，却受制于两派势力，这朝廷看似平静，实则暗流涌动。若有朝一日，这两派真的闹起来，刀兵相向，王爷会怎么做？公主这话，臣不好答。臣是楚州的王，守的是楚州的疆土，管的是楚州的百姓。朝中之事由陛下主持，有诸位大臣辅佐，臣不便指挥。若真有那一天，臣自当听候陛下调遣，为陛下马首是瞻。若是要楚州出兵驰援京城，平定内乱呢？王爷还没回答本宫，若是要楚州出兵，王爷会怎么做？公主问得这么直接，臣若还打官腔，倒显得矫情了。楚州离京城甚远，路途艰险，若是打草原，那是楚州的家门口，守护疆土，臣二话不说，即刻领兵出征。可若是京城内乱，要楚州出兵驰援，楚州兵再能打，也得跋山涉水，长途奔袭，粮草、辎重、马匹，哪一样不要时间筹备？再说了，大前人才济济，臣听说御林军的几位统领武功卓绝，都不在臣之下，几位副统领久经沙场，也都是响当当的人物。臣这点本事在楚州尚可立足，在京里还真不敢托大。王爷说御卫军那几个统领武功或许不差，可论起领兵打仗、运筹帷幄，跟王爷比，怕是差得远了。圣山一战，闭目退敌的本事，可不是谁都能有的。我大前虽有100万雄师，各州皆有驻军，可真正称得上精锐的，唯有楚州兵历经沙场淬炼，个个以一精锐之师。王爷，本宫今日直言不讳，陛下如今身陷困境，急需一支精锐之师稳住局面，震慑各方势力。本宫希望王爷能拿出一部分楚州精锐，交由陛下调遣。楚州兵是父王一手带出来的，是楚州的根基。王爷，你看本宫好看吗？公主容颜绝世，气质清绝，自然是特别美丽。眉如远山笼薄雾，目似秋水映清辉，不借粉黛添颜色，自有清芳压群芳。早就听闻王爷文武超群，既能领兵打仗，又能吟诗作对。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甚至更胜传闻。本宫身居深宫多年，见过的男子不计其幅数，却始终未能寻得一位如意郎君。如今王爷荣封并肩王，功高盖世，本就是世间少有的英雄人物。若是王爷能答应本宫方前所言，陛下必定满心欢喜，对王爷更加倚重。王爷或许还不知，如今朝中局势比你想象的还要凶险。安王与端王早已暗中联手，如今京城里的军队有足足一半在他们二人手中，陛下能调动的只有另一半。既然如此，为何不从中州或是其他各州调兵驰援？各州皆有驻军，汇聚起来，也足以碾压二人。此事我们早已查过，安王与端王经营多年，各州之中几乎都有他们安插的人手，要么是心腹，要么是被他们胁迫。谁也不知道调过来的兵马是听陛下的，还是听他们的。唯有楚州例外，你父王苦心经营楚州，整顿吏治，安抚百姓，
牢牢掌控着楚州的一切。他们的人无论如何钻营，都无法在楚州安插半分势力。楚州是唯一一块没有被他们染指的地方，也唯有楚州兵才能真正震慑住安王与端王。公主言重了。既然公主与陛下这般看得起我楚萧，也看得起楚州将士，此事我会想办法斟酌考量，绝不会坐视陛下身陷困境。有王爷这句话，本宫便放心了。如今朝中唯有王爷能解此危，往后陛下与本宫都靠王爷了。公主不必多礼，只是此事事关重大，需从长计议，还请公主与陛下稍作等候。本宫与陛下信得过王爷，也愿意等王爷的斟酌之法。各州皆有他们的人手，那青州、徐州呢？义兄楚风得写封信提醒他，青州、徐州绝不能有事。王爷，你接下来有何打算？打算？你已觐见过陛下，也封了并肩王，是准备长留京城，还是回楚州？自然是回楚州。臣进京本就是为朝贺而来，大事已毕，不敢在京中久留，惹人闲话。本宫希望你可以留在京城。公主此话怎讲？陛下在京中为你赏赐了宅邸，位置极好，规制远超寻常王侯，那不是摆设，是真心希望你留下。陛下厚爱，臣心领了。只是楚州上有诸多事务，实在不宜久留。我知道，只是近日本宫确实有一事，想请王爷帮忙。公主但说无妨。四方边境的人都来了，东瀛使者已至，北境黑水部、西番吐蕃，就连草原也派人来了。草原会派人入京，他早几日便知道了。臣知道。王爷早已知晓。草原那边有人提前传了消息，只是没想到这次是东瀛牵头，把己方一并聚到了京城。草原已被并肩王降服，自然不必担心。可其余三方明着是贺寿，实则借机探底。我怕他们会借机生事。生事？东瀛人已经放话，要与大前武士当众切磋。来的是东瀛剑圣宫本藏一的亲传弟子，听说至今未尝一败。若是平日，本宫半点不担心。可如今京中真正能压阵的两位统领，都被陛下外派出去办急事，尚未返京。留下的几位副统领，论统兵打仗尚可，论对对一的绝顶武道，我怕他们镇不住场子。臣也听过那几位副统领的名声，皆是军中数一数二的好手。公主不必太过忧心，我觉得我们未必会输。王爷有所不知，宫本藏一的剑法诡异狠辣，与我朝武学路数截然不同。我怕的不是他们武艺不精，是怕他们不熟对方招式，一个不慎便败下阵来。一旦输了，丢的不只是几个人的脸面，是整个大前的底气。下个月是本宫的生辰，四方势力齐聚，说是贺寿，实则步步紧逼。陛下留你在京，也是希望有你在，能镇住场面。王爷，就当本宫求你。大前最尊贵的公主，四大美人之一，从未对任何人低过头的天之娇女。就算是柳映雪，四大美人又如何？本宫也不比她差。这个人从前在楚州那么浮夸玩路，见了美女就走不动道。本宫亲自开口求她，她还能不答应？公主殿下，臣的身体真的不行。圣山那一战，臣震伤了心脉，医官说3年之内最好不要动武，若强势动手，轻则经脉俱废，重则……
公主殿下，不是臣不想帮，是臣帮不了。他是真的伤重，不是推脱，不是拿转。让他强撑着去打，万一出了事，本宫担得起吗？可不让他去，那些东瀛人、北境人、西番人、草原人会怎么想？会觉得大钱怕了，大钱没人了，那个天下第一不过是吹出来的。是本宫把这一切想得太简单了。天色不早了，王爷请回吧。今日是本宫冒昧了。王爷，公主还有何吩咐？希望本宫方才说的那些，王爷真的能好好考虑。身体自然是没问题的，只是朝中局势不稳，手里的情报有限，何必强行出手？王爷，去哪儿？苏府。现在已经快亥时了，去晚了，外婆该睡不着了。外公、外婆、孙儿回来了。外婆，是我，长高了，也壮了，还是你那个外孙。我的小儿，外婆想了你10几年了。进屋吧，外头冷。瘦了，比小时候瘦多了。先前外头传你纨绔，外婆一个字都不信。后来听说你那些事，还娶了映雪，我跟你外公高兴得不得了。外婆，这是壮了，习武的人哪能像小时候那样白白胖胖？映雪也时常念着二老。瘦了就是瘦了，明儿个外婆给你做桂花糕，做一大盘，你得全吃了。好，全吃了。你母亲她还好吗？母亲很好，她让孙儿给二老带句话，她说她很想你们，每天做梦都梦见小时候，梦见外公教她写字，外婆给她梳头，等有机会一定回京城看看二老。你父亲也还好。父亲说，当年在京城多亏外公提携教导，才有他的今天。楚州不比京城繁华，可风景好，气候好，最适合养老。去楚州，能见到婉晴了。母亲天天盼着见你们，你二老要是去了，她准高兴坏了。不去。老头子，你街口那家面馆开了40年，老板换了2茬，味儿还是那个味儿。城东茶馆那帮老家伙，我跟他们下了20年棋。你外婆爱逛的那条街，从东头走到西头，能逛一下午。楚州再好，不是家。史书上就是这一年，弟弟会烧成人间炼狱。外公，孙儿这次进京，总觉得不对劲。东瀛人来了，北境人来了，西番人也来了，说是给公主贺寿。这几拨人凑到一块儿，打的什么主意？外公，你比孙儿清楚。你是说，帝都怕是有大事要发生？今天朝堂上，东瀛的事吵成那样，下了朝，公主又把孙儿叫去，说3方高手都要来。东瀛已经提出比武，他怕御林军镇不住场子，想让孙儿出手。你答应了？孙儿推了，说伤还没好。那你打算怎么办？孙儿暂时不走，孙儿想留下来看看这帝都到底要发生什么。可孙儿不放心你二老，真有什么事，孙儿在楚州隔着1000多里，想救都来不及。外公，去楚州住一阵子，等这边的事定了，孙儿亲自接您回来。我73了，这把老骨头经不起长途折腾，路上要走1个多月。最好的马车，最稳的车夫，一路慢慢走，累了就歇，病了就停。孙儿让苏震亲自护送。我那些老伙计天天等着我去下棋，等您回来还能下。你外婆那些老姐妹隔3差5就串门，等您回来还能串。我不走，我在这京城待了70年，死也要死在这儿。外公，就当孙儿求您了，听我的，听我的，去楚州，那里有我们20万大军，普天之下那就是最安全的地方。老头子，你就听孝儿一句吧，
他大老远跑来，不就是为了咱们好？你们娘俩一个德行。当年婉晴就是这样，一哭二闹三上吊，非要嫁去楚州，我拦不住。如今他儿子也是这样，你不哭二闹，你比他会说。多谢外公。你这孩子倒是比你母亲有韧劲。对了，你今天受封并监王的事儿，京城帝都了，街头巷尾没人不念叨你的名字。是啊，下午还有街坊邻里来给我们道喜，还有你在朝堂上说的，要杀那些嚣张跋扈的东瀛人，这话传得飞快，连街头卖菜的大爷都夸你有骨气。这几年朝廷的边疆政策太软，只顾着自己人在朝堂上斗，对东瀛、北境一律退让，百姓心里都憋着一口气，敢怒不敢言。你站出来说句硬气话，算是替百姓出了这口恶气。现在都说大前终于有个有血性的王爷。萧儿，外婆也为你骄傲，咱们苏家的外孙没给苏家丢脸。我答应你去楚州，不是为了别的，是为了你这份心。这世上能为你豁出去的没几个，你为你母亲豁出去过，既来如今你为你外公和婆也豁出去了，我们知足了。老太爷，您要的东西拿来了。外公，这是？看看。苏家世代书香，从曾祖那一辈起就是大家大户，在朝中为官，攒了3代就攒下这点家底。萧儿，这些都是给你准备的。给我？你小婆就跟你母亲说过，将来萧儿长大了要娶媳妇，要做官，要撑起门户。苏家没什么能给你们的，就这点家底一直攒着，等你有需要的时候。3代人省下来的，全留给了我。外公外婆，这太贵重了，孙儿不能要。给你，你就拿着，这可不是我们贪赃枉法得来的，是一辈一辈传下来的。你如今是并监王了，要撑起的不只是楚州，还有这偌大的家业。该打点就打点，该赏赐就赏赐，该扩充人马就扩充人马。苏家帮不上你别的，就这点钱，你拿着，心里踏实。外公外婆，孙儿不知该说什么。哎呀，这孩子怎么又跪下了？快起来，地上凉。孙儿记住了，孙儿定不辜负二老的期望。好，去吧，做你想做的事。苏家永远是你的后盾。王爷，该回去了。王爷，这世上能为你豁出去的没几个。走吧。王爷，热水烧好了，宵夜也备着，要不要先用些再歇歇？不，都撤了吧，让兄弟们轮班休息，明儿个没事儿都睡个懒觉。王爷，楚州来信，傍晚到的，您一直没回来，属下先收着了。姐姐的账，生怕别人不知道她也掺了一脚。家里一切都好，不要挂念。你父亲身子不错，天天往军营里钻，把那些新兵操练得嗷嗷叫。你姐姐偷溜出城打猎，被你父亲逮个正着，罚抄女眷10遍。他耍赖，抄了3遍就跑了。萧儿，娘听说你受封了，娘为你开心，但你要永远记得，娘从来不求你立功，只求你平安。
家里一切有我，放心。清徐的事，楚风每隔3日传一次消息。京城那边，你长大了，自己拿主意。记住一点，楚州永远是你的后路。臭小子，赶紧回来！你不在，这家里都没意思透了。对了，映雪让我给你带句话，算了，他自己写。花园里的桂花开了，收了一些晒干，给你泡茶。天冷了，做了2件新衣裳，托人带去京城。外公外婆那边备了些楚州土产，一并送过去。家里都好，勿念。你之前传信说的是为父已经告诉楚风了，跟你猜测一样。清徐除了朝廷的人，安王和端王的人也渗进去了不少，有几处要紧的位置已经换上了他们的人。苏震，楚州的信你看了？张婉收到时，属下先过目了一遍。王爷说过，重要信件先过一遍，怕有急事。安王和端王的人果然渗进清徐了。王爷的意思是？你觉得皇帝知不知道这事？肯定知道，但知道也没用。清徐离京城太远，朝廷势力本就薄弱。那2位在朝中经营多年，门生故事遍布各州，往清徐塞几个人不是难事。怪不得皇帝和公主那么急，怪不得他们宁愿不远千里从我楚州调兵进京，也不敢从各州调兵。他们那是没信心，不知道调来的兵到底是听朝廷的，还是听那2个王爷的。传令我义兄楚风，让他加紧速度，安王和端王的人给我一个一个揪出来，能收买的收买，不能收买的就把他们绑了。告诉他，清徐绝对不能有失，要钱给钱，要人给人。楚州那边，我和父王全力支持。是，怎么？王爷，属下多嘴一句，您最近好像特别急。这几天我心里越来越不踏实，说不上来是什么，就觉得有什么事要发生，大事。属下这就去传令。王爷若有别的吩咐，随时唤属下。等等，这个拿去。王爷，这么多财产，这是苏家3代的积累吗？是。正因为是3代积累，才要花在刀刃上。想办法，全部换成金银和粮食，能换多少换多少，能运多少运多少。秘密运回楚州，交给我父亲。一定要找可靠的人。苏震，我总觉得这天下要乱了。乱世里什么最值钱？不是地气，不是房契，是粮食。有粮食才能养兵，有兵才能活下去。之前圣山一战，我父王几乎掏空了楚王府，把所有金银都换成了战马和军械。告诉父王，请他务必重视粮生产，囤粮练兵，什么都别耽误。是，属下这就去办。王爷，老太爷、老夫人他们已经到了，在后院喝茶。萧儿来了，快过来坐。今儿个气色好多了，昨儿个夜里睡得好不好？睡得好，一觉到天亮。多吃点，多吃点。你看看你瘦成什么样了？外婆，孙儿真不瘦。瘦不瘦，外婆说了算。吃，娘这是心疼外孙，王爷就多吃点儿。楚州那边如何？王爷身子还硬朗？父王硬朗，天天往军营跑。倒是京城的风向，还得请舅舅指点。之前这宅子，你知道是谁家的吗？侯府，怀远侯府的宅子。怀远侯开国功臣之后，传至这一代已然没落。怀远侯府本来也是清白人家，上一任怀远侯人老实本分，没什么大本事，也不惹事儿。10几年前病死了，留下夫人和1儿1女。儿子还小，女儿倒大了，出落的，
远近闻名的好看。那姑娘心善，从小钻研医术，专给穷苦人家看病，不收钱。谁家有个头疼脑热，都去找她，名声好得很。后来成王不知从哪儿听说了她，非要娶她做侧妃。那姑娘不愿意，她娘也不愿意。谁不知道成王府是什么地方？嫁进去的没几个有好下场。可成王不死心，3番5次派人说媒，软的硬的都来。那姑娘硬气，就是不松口。后来成王恼了，放出话去，说早晚有一天让他跪着来求他。这回你来，皇帝让成王给你修建王府，朝廷也拨了银子，可成王没有新建宅子，反而把这一座收了，说是怀远侯府谋反。谋反？一个寡妇，一个10几岁的孩子，一个只会看病的姑娘，拿什么谋反？可成王说他们谋反，他们就得是谋反。那他们人呢？那姑娘听说明天就要被卖去教坊司了。那他娘和他弟弟呢？不知道。听说他娘被关起来了。弟弟不知道去了哪儿。小儿，你别往心里去，这事儿跟你没关系。外婆，是成王那人太坏。小儿，你想管这档子事？孙儿就是听着心里不舒服，好好的姑娘凭什么落到这种地步？孙儿明天会去看看。去看什么？去看看那姑娘，看看她到底长什么样，能让成王惦记这么多年。你可想清楚了，这事沾上就甩不掉了。外公，孙儿知道，可外公从小教孙儿，做人要有良心。我父亲教我，大丈夫立于天地，要守道义。我母亲嘱我，心怀苍生，方不负一身风骨。若连眼前这等不平之事我都视而不见，不敢出头，不愿伸手，那他日我何以坐镇楚州？何以统领3军？何以护得一方百姓安稳？楚萧这一生可以不做官，可以不封王，可以不富贵，但绝不能丢了良心，失了正义，忘了初心。这事儿我管定了。不愧是我的外孙。外公、外婆、舅舅、舅母，让你们担心了，孙儿心里有数。萧儿，你可千万小心，那成王不是好人。孙儿知道。王爷，清徐的信送出去了，800里加急，昨夜已出京。王爷，方才苏府那边说的是，你明天打算怎么办？救下他，我要会会这成王，新仇旧恨一起算。王爷这是，难不成是打算微服私访？什么微服私访？不过是去个地方，不想太过扎眼，惹来不必要的麻烦。王爷，安王殿下和端王殿下来了，说是特意登门拜访，此刻正在前厅候着您呢。这2位倒是会挑时候。并肩王，早啊！本王今早醒得早，想着约你出去喝杯早茶叙叙旧，没想到你这一大早就要出门去。并肩王这一身打扮倒是少见，看这模样不像是去办正事，倒像是去游逛。这是要去哪儿？教坊司。教坊司？并肩王，你没说笑吧？你何等身份，怎么会想去那种地方？没什么，就是去逛逛。陛下前几日刚赐了你8个美女，昨儿个就送到你府上了吧？怎么，竟没一个入得了你的眼，反倒要去教坊司寻乐子？近来琐事繁多，太忙了，还没顾上看他们。再忙也不至于连看一眼美人的功夫都没有吧？并肩王，你性子沉稳，若非有要事，绝不会去那种地方。你若是想要什么人，跟我们兄弟俩说一声就是了。凭我们3人的身份，传一句话过去，教坊司的主事还敢不给面子？何必亲自跑一趟，还这般乔装？多谢2位好意，
只是我要找的那个人有点特殊，还是得我亲自去一趟稳妥些。什么人竟这么特殊？是教坊司里的头牌，还是有什么过人之处？是怀远侯府的那个女儿林青书。怀远侯府，你说的就是那个前段时间被判谋反罪名，被贬入教坊司的怀远侯府？就是他。并肩王，这姑娘确实不太好办。怎么，凭二位殿下的身份权势，连一个被贬入教坊司的姑娘都救不出来？并非办不到，只是这事太过扎眼，稍有不慎，便会引火烧身。她身负谋反罪名，这是诛九族的大罪，谁都知道那是成王随便安的名头。可名头就是名头，一旦定案，就是载入律法的。你直接去要人，便是公然与朝廷律法作对。不过于理不合，也自有于理不合的解法。只要你真想救他，也不是没有机会。什么办法？快说！直接要人不行，但可以买。教坊司本就是管理图身份女子地方，有的人靠技艺谋生，有的人编排不同的去处，其中一些特殊身份的人会被安排参与特殊竞价，最终牵涉的已经不只是个人，而是背后的势力关系。他出身侯府，又容貌出众，背后牵扯的关注必然。你只需参与那场竞价，把他保下来，之后他名义上仍留在教坊司，实际上会受到你的庇护。京城里谁敢动你楚萧庇护的人，就算是成王也得掂量掂量。你们确定这办法能行？教坊司真的愿意卖？实在不行，我直接去找皇帝陛下。教坊司那帮人个个趋炎附势，我们亲自开口，他们敢说一个不字？拍卖初夜本就是他们的规矩，为这点小事去找陛下，不值当。只要你一句话，皇兄肯定要什么给什么。但最近你风头太盛，你今日进宫，明天恐怕就传遍京城。好，那就按你们说的办，现在就走。等等等等，你急什么？你不会就想这样去吧？我这身怎么了？方才不是说要低调，这已经够寻常了。我的并肩王啊，您这身打扮是寻常，可您这张脸，京城里谁不认识？您就这么走进教坊司，用不了1个时辰，消息就传遍整个京城。并肩王亲自逛窑子，意图染指罪臣之女，到时候您有100张嘴，也说不清了。我可不怕。行了，跟我们回安王府换身行头，我们兄弟俩陪你一起去，保准没人能认出你。也好，那就有劳二位殿下了。怎么样，本王这扮相是不是天衣无缝？安王殿下眉眼间的世曹倒是演得有模有样。若是不当王爷去经商，想必也是个富可敌国的富商。什么叫演得有模有样？本王这叫善于变通。倒是你，扔在人堆里都找不出来。皇帝，你本来就长得一副商人相，就算不扮，也自带几分世故，哪里用得上演？这个位置再合适不过，1楼看得清清楚楚，又不显眼。等会儿相中了林青师，让门外的小厮下去喊价就行，不用你亲自出面。哟，今儿人倒是真多，看来所有人都是冲着怀远侯府那个姑娘来的。今儿个的压轴就是怀远侯府的小姐，比京城里任何一个美人都要好看。他身负谋反罪名，不能赎身，不能脱籍，只能拍卖初夜，错过这次就再没机会了。能把这样的千金小姐压在身下，那滋味想想都觉得爽。这群人嘴可真脏，她再怎么说也是曾经的侯府小姐，还是神医，救治过无数百姓，就算落了难，也不该被这般亵渎。这种地方本就人心叵测，来的人眼里只有欲望和利益，哪里会有什么尊重？诸位老爷，安静一
一下。今儿个的好货都在后头，先上来几个姑娘，给诸位老爷开开胃。放开我，不去，我死也不去。诸位老爷，久等了。接下来是今儿个的压轴好戏，怀远侯府的小姐林青书登场啦！不管花多少钱，我都要把她拍下来，谁也别跟我抢！老子有的是钱，谁敢跟我抢，老子废了他！这么漂亮，比船的还要绝！1万两，你也太抠了！老子出2万两。这位曾经的林小姐性子太烈了，几次想要自杀，我们已经给她灌了药，一会儿肯定让大家尽兴。并肩王，你怎么了？脸色怎么这么白？是不是哪里不舒服？还是你认识这个林青野？灵儿，前世的爱人，真的是你吗？楚兄，系统，我要死了，是可以回去了吗？宿主生命体征即将消失，灵魂是否确认回归原世界？确认。我来看你了，对不起，我之前是真的想嫁给你的。我们才刚决定结婚你就走了，我每天下班都来这儿坐着，坐到天黑。后来我朋友说，你肯定也不希望看到我这样。我下个月要结婚了。你说什么？他知道你的事，从来不介意。他说你是我很重要的一段过去，他会和我一起记得。以后逢年过节我会来看你，以后有了孩子我也带他们来。我会告诉他们，这里埋着的是我们家里的一个亲人，一个曾经很想娶妈妈的人，一个妈妈曾经很想嫁的人。倾尽楚州之力，为我而报仇。能多买一把刀，就多一份胜算。楚萧，我嫁给你了，你是我的夫君，我是你的妻子，你在那边等着我，不要走太远，我怕我来了找不到你。宿主，系统已准备就绪，是否确认回归原世界？机会只有一次。我不回去了。宿主，您确定吗？确定后，您将永远无法回到原世界。那个世界的灵子已经有他的幸福了，我回去只会打扰他。可这个世界的他们还在等我，他们需要我。收到，回归请求已取消，宿主将永远留在此世界。系统即将关闭，关闭后无法再次激活。好，最后问一次，这一闭眼就再也回不去了，你确定吗？确定。祝宿主在这个世界幸福安康。并肩王，并肩王，你怎么了？你没事吧？你这是怎么了？怎么哭了？玲子，这姑娘姓林不姓凌，你认错人了吧？现在出到什么价钱了？3000两了，这价钱在教坊司能买3个头牌。
人家买的不是人，是侯府千金的身份。清白人家长得还这么绝，那些土财主这辈子能碰上几回？3200两，周老爷出3200两，侯府千金，清清白白的黄花大闺女，过了这村就没这店了。3500两，3800两，5000两，5000两，还有没有加价的？这是成王的意思。5200两，5200两一次，5200两两次，5200两，10000两。1万两，楼上的贵客，您说的是真的？诸位，1万两虽高，可这是多少年没见过的角色，错过了别后悔呀！11000两。谁敢跟咱们比钱多？2万两。几位兄台，冒昧打扰。这位兄台，方才喊价的是你吧？实话告诉你，这个女子是我们成王殿下看上的人。你给个面子让出来，回头成王府就是你的靠山，你做什么生意，没人敢为难你。你是什么东西，也配跟我称兄道弟？话别说太满。跟我主人比起来，你算个什么东西？你们笑什么？没什么，没什么，你继续说。我劝你识相点，这京城的水深着呢，你一个外乡人，别为了个女人把自己搭进去。滚！我说滚！好，好，好，你等着，你会后悔的！妈的，你会后悔的！等等，有你好看！并肩王有种，成王的人，你说骂就骂，佩服。一条狗而已，人是你拍下来的，接下来就是你的事儿了。春宵一刻值千金，咱们就不打扰了。王爷，那姑娘在后院厢房，教坊司的人说已经送过去了。大盆凉水送到厢房门口。凉水？这位爷，姑娘在里头呢，您慢慢享用。不要过来，不要过来！哎呦，你这个禽兽，你走开，走开！我不碰你。毛巾在凳子上，凉水在盆里，你自己擦擦脸，会舒服些。王爷，守一夜。教坊师。恩公，民女林清少给恩公磕头了。起来。恩公，我不知道该怎么谢你。我们侯府什么都没了，房子没了，地没了，连人都没了。
您昨天花了2万两买我1夜，可您不能每天都花2万两买我1晚。等您走后，我会自己找个地方干干净净的走。我不想脏了您的眼。您是个好人，能不能告知我恩公名字？我死了，到黄泉路上也会记得您。苏震，让人送点吃的来。是。你这几日担惊受怕，先吃点东西。我心已死，还吃什么？你母亲和你弟弟还活着，他们在大牢里，不是问任务。我知道，可我自己都自身难保，我能怎么办？恩公，我救不了他们，我连自己都救不了，我只能干干净净的走，先到地下，等着和母亲、弟弟见面。你们都不会有事。恩公，你到底是什么人？我带你走。恩公，您不能这样，我是犯人。这位爷玩得开心吧？可这人不能带走啊！下次再来，咱们这儿好姑娘多的是。爷，这是朝廷的地方，这人是有案底的，您不能。这位爷，您玩得开心，咱们高兴。可这人您真不能带走。您要是识相，把人留下，今儿个的事儿就当没发生过；要是不识相，恩公，您快走吧，别管我了，您已经帮我很多了。苏震，在，保护好他。你想干什么？这是朝廷的地方，你敢动手？都愣着干什么？一起上！他就一个人。你们不去帮忙吗？帮什么忙？我家主人当年在战场，总之这些土鸡瓦狗还不够主人活动筋骨。那眼神，好像很久很久以前，他就这样看过我。走吧。这位兄台，好身手，可这里是朝廷的地方，这位姑娘是有案底的犯人，你就算有通天的本事，也不能把人带走。不管你是谁，今天这事儿你都得承担后果。并肩王楚萧，天下第一。王爷不想暴露身份。大人，那到底是谁呀？怎么就这么放他走了？咱们的人白挨打了。那个人，我们惹不起。大人，您去哪儿？进宫，面圣。恩公，您到底是谁？我是谁不重要，你只需要知道，你母亲和你弟弟会没事的，你们一家人都会没事的。等等，有情况！站住！全都给老子站住！恩公，把我交出去吧。安心在马车里坐着。没想到吧，咱们又见面了。方才在教坊司，你不是很威风吗？怎么现在不嚣张了？我知道你有背景，
可在京城，背景再大也大不过成王府。我家主人是成王，当今皇帝的亲弟弟。今天你们一个都别想走，全都死在这里，给我今日受的屈辱陪葬。恩公，我知道你厉害，我知道你有背景，可这是成王啊，咱们斗不过他的。你走，趁他们还没动手，你快走！我们本就萍水相逢，不值得你赔上性命。这眼神和灵儿一模一样。没事，看着就好，有我在，没人能动你分毫。大胆狂徒，见了禁军还敢骑在马上，滚下马步，跪地磕头求饶，老子或许饶你一条狗命，不然一刀劈了你，死无全尸。混账，大胆！再敢置我家主人一下，我便剁碎了你！你们全部要死！并肩王府亲卫800精锐奉命赶到，请王爷示下。原来是他，竟然是他！他娘的，到底惹了谁？你知道对面是什么人吗？你知不知道，你可能会害死我们所有人？并肩王，是并肩王！你们要试试吗？你们要给我们楚州军拼一下子吗？用不了半炷香，你们所有得死在这里，或者你们继续叫人，我们等着。让开！王爷，您可算来了！他们欺负我，他们还辱骂您，他们根本不把您放在眼里，求王爷为我做主！闭嘴！并肩王，好大的威风！成王殿下，好大的排场！走！王爷，就这么让他们走了？让他们走。成王今日已然服软，若真要赶尽杀绝，反倒落人口实。这里毕竟是京城，天子脚下，当街和禁军厮杀，再杀一个王爷，天下人都会以为楚州要反。属下明白。他是并肩王。吓着了。我本不是有意瞒你的。你们一家此番遭受劫难，皆是因我而起。我怕我说出身份，你会心生抵触，不肯跟我走，不肯让我护你周全。恩公，王爷，这件事跟您有什么关系？我从来都没有怪过您，您救我于水火，给我体面，护我周全，我心底只有感激。可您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我如今只是一个卑贱的教坊司女子，一无所有，不值得您为我得罪成王，不值得您冒这么大的风险。因为你值得，这是我欠你的。下来吧。
每一块砖，每一片瓦，我从小就认得。怎么了？恩公，这里以前是你的家，现在还是你的家。灵子也是这样温柔。我一会儿就进宫，去见陛下，把你母亲和弟弟救出来。谋反的侵犯，连我自己都是侥幸才活下来的。王爷，民女全家下半辈子当牛做马，报答王爷的大恩大德。别跪，我不喜欢人跪。我会让人重新找个地方住，这宅子还给你们侯府。王爷，苏震，备马。是。王爷来了，陛下正等着您呢，吩咐奴才在这儿候着，您一到直接进去，不用通报。闹出这么大的事，他早知道了。有劳李公公。并肩王来了，快坐快坐，一路辛苦，赶紧喝杯热茶暖暖身子。陈楚萧见过陛下，见过公主。臣打了教坊司的人，带走了侵犯，还当街对质禁军。臣今日特来请罪。你这是做什么？快快起来！你是朕的并肩王，是朕最信任的人，见朕不用行这么大礼。免礼平身。你要是喜欢那个教坊司的姑娘，直接跟朕说一声不就行了？朕一句话的事，把她放出来送到你府里，让她伺候你，何必自己亲自跑一趟，还跟那些护院大打出手，闹得满城风雨？臣不敢劳烦陛下。这叫什么话？你为朕立下汗马功劳，守着大前的江山社稷，这么点小事算得了什么？王爷之前不是说自己身体不好吗？可本宫听说，王爷一个人就打趴下了教坊司100多个护院，这身体可一点都不像不好的样子。那些不过是寻常人，没上过战场，手无缚鸡之力，不堪一击，算不得勇猛，也不影响臣的身体。一个罪奴，凭什么让他这样不顾一切？哈哈哈哈！不愧是朕的并肩王。100多个人，在别人眼里是麻烦，在你这儿算不得什么。厉害，朕没看错你。不过朕倒是好奇，你这次进宫不会就是来跟朕请罪的吧？臣斗胆，想求陛下开恩。哦，说说看，只要朕能做到，定然不会推辞。林青书的母亲和弟弟，如今还关在刑部大牢，判了死罪，不日问斩。臣求陛下开恩，赦免他们的死罪，放他们出来。放他们出来？是，臣恳请陛下开恩。朕就知道你这次进宫定然是为了这件事。放心，朕早给你准备好了。陛下，能不能赦免他们的罪，让他们恢复自由身，不用发配为奴？王爷，林氏一门刚被定为朝廷侵犯，罪名是谋反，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陛下网开一面，免了他们的死罪，已经是极大的宽待。若是陛下马上再往前一步，让他们立刻恢复如常，难免让外界觉得此事处置得太快，也容易引来不必要的议论。人在自己手里，往后的事还可以慢慢来。臣谢陛下隆恩。行了行了，跟朕还用得着这么客气？对了，并肩王，你来的正好。陛下不知有何事？御林军那个副统领今儿个在演武场比武，个个身怀绝技，正愁没人指点他们。你可是天下第一，正好跟朕一起去看看，指点指点，也让朕再看看你的好身手。臣遵旨，
全凭陛下吩咐。好，力道再沉几分。张队长，别藏私，让兄弟们开开眼。并肩王，你看朕的这些御林军怎么样？个个都是精锐，勇武不凡吧？确实很厉害，个个精神抖擞，招式娴熟，皆是可塑之才。都停下，都停下！过来见过并肩王。末将等见过陛下，见过公主，见过并肩王。严厉平身。朕就不多介绍了，有什么想问的，尽管开口。有胆子的也可以上去和并肩王切磋切磋，能得他一句指点，便是你们的福气。李真出列。末将在。末将李真，参见陛下，参见公主，见过并肩王。并肩王，他是开国李老将军的后人，在我大前御林军中素有刀剑双绝之名，刀术凌厉，剑术精准。今日便让他展示一番，也请并肩王指点一二。末将领命，也请并肩王不吝赐教。好剑术，不愧是刀剑双绝。末将献丑了，请陛下、公主和并肩王指点。好，不愧是朕的御林军副统领，刀剑双绝，明智持规。末将还有诸多不足，恳请并肩王赐教。很厉害，确实很厉害。马上剑术讲究稳准快，你三者皆备，疾驰中做高难度动作，还能百发百中，极为难得。况且李副统领身姿挺拔，英气逼人，不愧是开国将军之后。谢并肩王妙赞，末将定当再接再厉。并肩王，你就别太谦虚了，这些人个个盼着见识你的真本事，露一手，让大家大开眼界。既然陛下盛情难却，那臣便献丑了。公主，臣想借您腰间的玉佩一用，不知可否？王爷尽管用便是。枪法之外，剑术亦是无双。并肩王神乎其技，末将万分敬佩，甘愿受教。并肩王威武，天下第一不虚传。厉害，太厉害！不愧是朕的并肩王，这份剑术古今罕见，古今罕见啊！这样的男子，难怪柳映雪那般倾心。多谢公主借玉佩一用，物归原主。不必了，今日见王爷这般剑术，本宫大开眼界。这块玉佩便送给王爷，全当是本宫的一点心意。还请王爷不要推辞。收下吧，公主的心意，你推辞便是不给公主面子。况且这块玉佩，也唯有你这样的英雄才配得上。多谢公主赏赐，多谢陛下美意。这才对嘛！走，摆宴，朕要和并肩王好好喝一杯。并肩王啊，有你在，朕这心里就踏实多了。如今边疆不稳，也唯有你能帮朕稳住局面，守住这大好河山了。陛下谬赞了，臣乃大前臣子，守护大前江山，本是臣的本分，不敢居功。楚萧，此次平乱你居功至惠，不必多礼。林清溪的母亲和弟弟还押在刑部大牢，花苑侯府的宅子答应还给他们，得尽快在京城另寻住处。成王今日不怕，日后必来报复。
王爷今日剑术惊人，本宫敬王爷一杯。多谢王爷让本宫大开眼界。公主客气了。你们俩还挺投缘。瑶光，你是不知道，并肩王昨儿个在教坊司为救那当怀玄虎重金，将他保了下来。结果呢，他就在门外守了一夜，连房门都没进过。王爷这般做法，乃是君子之风，重情重义，不趁人之危。这样的王爷才是真正的英雄。府里还有事要办。你现在就去刑部，把人接出来。现在，圣旨在你那儿，刑部的人不敢拦，越快越好，省得夜长梦多。我怕成王再有小动作。是，属下这就去。皇帝和公主太热情了，好久没喝这么多。恩公，民女不知道该怎么谢你。若不是您，我娘和弟弟早就没了性命，民女这辈子都报不完您的恩情。王爷大恩大德，民妇这辈子做牛做马也报答不了您的救命之恩，您就是我们林家的再生父母。以后逢年过节我会来看你的。如果以后我们有了孩子，我也会带他们来。这里埋着的是我们家里的一个亲人。我说过，我不喜欢人贵。王爷，民妇不知道您为什么要救我们，不知道我们林家何德何能，可民妇知道您是好人，是天大的好人，是我们林家的救命恩人。你们不必这样，这件事本来就是因我而起，所以不必谢我，这是我该做的，是我欠你们的。王爷，您这话太折煞我们了。成王想害我们，不是一天两天，他早就看我们侯府不顺眼，就算没有您，他也早晚会找个由头下手。您不但没有连累我们，反而给了我们一条活路。我会让苏振尽快找个宅子，我们搬出去。这宅子本来就是你们什么侯府的。林清溪，王爷，这怎么行？这宅子如今是陛下赏赐给您的，是您的王府，我们怎么能再搬回来？不能再劳烦您了。还有，你们的罪，我会想办法。恢复身份的事，慢慢来。我不会让你们一辈子背着罪人的名誉，一辈子抬不起头。别跪了，我说了，不喜欢人跪。多谢大人，多谢大人。民女不敢奢王恢复身份，也不敢再劳烦您。您救了我们的命，我们这辈子愿意为奴为婢，追随王爷，伺候王爷，报答您的恩情。不需要，以后你们过你们的生活，安安稳稳，平平安安，不用记着我的恩情，就当我从来没有出现过。王爷，您走了，万一成王再来找麻烦怎么办？那我暂时还住在这里。苏振，在，王爷。
给他们安排几个干净舒服的房间，被褥用具都备齐，要暖和一点的，别让他们冻着。再送些吃的喝的过来，要热乎的。他们刚从大牢里出来，身子弱，经不起折腾。是，属下这就去办。听说，这位王爷是个重情重义的好人，咱们这辈子能遇到他，是咱们的福气。娘，我知道，他是天底下最好的人。王爷，一切可好？府里有没有什么异常？弟兄们都还好吗？一切正常，王爷放心。弟兄们轮班巡逻，府里各处都盯着，没人敢擅自闯入，也没有任何可疑动静。就是弟兄们最近闲得慌。王爷，什么时候能给弟兄们找点事儿做？在军营里操练惯了，这突然闲下来，浑身的力气没处使，一个个都快憋坏了。你呀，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的什么。明天开始恢复操练，每天早上后院那片空地跑操、练阵、对打，一样都不能少，不许偷懒，要像在楚州军营里一样。还有，我每天早上亲自过来教。是，属下遵令。属下这就去告诉弟兄们这个好消息。老夫人安心住着，这是王爷吩咐的，务必让你们住得暖和。你们刚从大牢里出来，缺什么，尽管跟我说。这位小哥，太谢谢你了，太谢谢王爷了！你替我们好好谢谢王爷，谢谢王爷的大恩大德。老夫人不必谢属下，这都是王爷的吩咐。你好好歇着，养好身子，不让王爷担心，就是对王爷最好的感谢。这是什么？一些银子，王爷让属下拿来的。你们刚出大牢，一无所有，置办几身干净衣裳，买点补身子的东西，剩下的留着傍身。这怎么行？王爷已经救了我们的命，已经给我们安排了住处，我们怎么还能再要王爷的银子？王爷的安排，属下一定要做到，不能有半分差错。这些银子你们不收，就是让我难做。青叔，咱们遇到贵人了，遇到真正的贵人了。娘，咱们以后不用回去了吧？不回去了，不回去了。咱们遇到好人了，以后就在这儿，哪儿也不去。那个大人是好人吗？他不是大人，是王爷，是并肩王。哦，那王爷是好人吗？是好人，是天底下最好的人。青叔，娘有句话想问你，那位王爷是不是喜欢你？娘，您胡说什么呢？娘没胡说，恩公为了你花了2万两银子，我还听说王爷为了你一个人打100多个人，为了你进宫求皇帝，把咱们娘俩救出来，为了你要把宅子还给我们，还给咱们送银子。青叔，你是大姑娘了，这些事你自己心里要有个数。娘，这话给我说说就行了，出去以后千万不要说。王爷的妻子可是大名鼎鼎的柳映雪，女儿怎么能比？王爷，民女一早起来做了早饭，想着您要去练武，饿得快，您尝尝。怎么是你？府里有下人，这些琐事何须你亲自动手？是民女自愿的，王爷救了民女全家，还给我们安身之所，接济银两，这份恩情，民女和娘无以为报，只想做点力所能及的事，心里才踏实。你不是府里的婢女，端茶送水、生火做饭，本就不该你来做。您越是这般宽厚，我和娘心里越不安。
您就让我们做点事吧，哪怕只是一顿早饭，一次扫院子。进来吧，别凉了饭菜。不错，手艺很好。王爷不嫌弃就好。您要是喜欢，以后民女天天给您做。既然你这般闲不住，我便给你派个活计。王爷请说，民女一定竭尽全力，绝不辜负王爷信任。陛下前些日子赐了我8个美人，如今都在后院闲着。你心思细，性子稳，就去管着他们，安排住处，分配活计，该交的规矩好好交，该给的月钱按时给，不用来问我，你看着安排。是，民女记下了，绝不误事。天下人口中威风凛凛的镇南王，就坐在这小屋里，吃着最普通的早饭。对了，我平时都是和士兵们一起吃饭，往后你不用单独给我做，也省得你麻烦。王爷，您身为并肩王，怎么会和士兵们一起吃饭？他们都是下属，您这般会不会太委屈自己？委屈什么？他们都是跟着我出生入死的兄弟，战场上他们为我挡刀，为我拼命，平日里一起吃顿饭，又算得了什么？当将军也好，当王爷也罢，不能高高在上，要和士兵同甘共苦，荣辱与共，这样才是一个整体。王爷真是仁厚，难怪士兵们都这般敬重您，拥戴您。我该去演武场练兵了，你也去后院忙活吧，有不懂的地方可去问苏震。属下秦风参见王爷。参见王爷。都起来，继续操练，不必拘谨，就当我没来过。800亲卫，我记得每一个人的名字。李二牛，属下在。你那一刀劈下去，力道够了，可收刀太慢，太拖沓。战场上这一刀劈空，敌人一躲，你根本来不及接下一招，只会做刀下亡魂。属下也一直觉得收刀慢，可怎么练都改不过来，请王爷指点。劈完之后，手腕用巧劲转，借着劈刀的力道顺势收，省力也接得上下一招。王爷真的有用，比属下之前通畅多了。熟能生巧，战场上够熟练，才能保住自己的命，才能护住身边的兄弟。赵虎，你的拳脚太硬，学会顺着敌人的力道卸力再反击。孙武，枪法快准狠都有了，可脚步太乱，根基不稳，多练步伐。周松，力气是你的优势，但反应太慢，慢1秒就是生死，多练闪避。怎么，你也想让我指点指点？请王爷指点。属下练枪多年，总觉得差了点意思，又找不到问题在哪儿。来吧，拿出你的真本事，不用手下留情。王爷，属下得罪了。力道够，速度也够，可太急躁。枪讲快准狠，更讲灵活变通，一味猛冲只会耗尽自己。角度偏了1寸，力道收不住，破绽太大。这一枪好，可早了半拍。王爷威武！秦队长，你还差得远呢。属下无能，连王爷一招都接不住。不用懊恼，基本功很扎实，力道和速度都有，只是缺实战经验，招式太死板。王爷，那属下该怎么改？属下还能变得更强吗？能，当然能，只是你不适合用枪。为什么？属下练枪多年，一直想把枪练好。你攻击太刚猛，力道十足，喜欢正面硬拼，可枪要的是巧劲，不是猛劲。你的性子和力道都与枪的特性不符，强行练下去只会事倍功半。那属下适合用什么兵器？戟。
戟能刺，能砍，能勾，能挑，兼具枪的凌厉和刀的刚猛，大开大合，正合你力气大、爱正面硬拼的性子，能把你的优势用到极致。可属下从没练过戟，连基本招式都不懂，能练好吗？枪法技法不一样，道理是通的。你底子扎实，学得快。回楚州，镇南王府秘籍库便对你开放。我们镇南王府收的武功秘籍多得很。我当年也被父王逼着看过一些。我先教你一套入门戟法，等回了楚州，你自己去秘籍库挑合手的钻研。多谢王爷，属下一定好好练，将来为王爷冲锋陷阵，战死沙场也在所不辞。起来，不用行此大礼，好好练功，将来保家卫国，就是对我最好的回报。戟和枪不一样，枪以直刺为主，戟能攻能守，手腕要活，肩膀要松，力道刚柔并济。这一招猛虎出山，直指要害，横扫千军，借腰腹的力逼退敌人。勾魂锁喉，勾得要准，抓住敌人兵器盔甲，顺势反击。来，慢慢练，不用急，先熟悉手感。手位再活，别僵，砍勾开始能够连成一线啊！好好练，说不定将来你能靠这柄戟打出赫赫威名，让天下人都记住你的名字。属下一定努力，绝不辜负王爷期望。行了，都停下休息半个时辰，喝水吃东西，下午继续，不许偷懒。是，多谢王爷。装饰。属下苏震参见王爷。成王那边怎么样了？昨天从咱们王府回去之后，在府里大发雷霆，摔了不少东西，还打了几个下人，气得一夜没睡好。今天倒是没什么动静，府门紧闭，一步没出，也没派人出来打探。发脾气正常，他心高气傲，昨天在我这儿丢了那么大的面子，不发脾气才不正常。发完脾气之后才是关键。盯紧他，有任何异常，不管大小，立刻来告诉我。属下已派人全天盯着成王府，一有动静，第一时间禀报。王爷，安王和端王今天一早派人送来帖子，请王爷赴宴。回复他们，晚上请他们过府一叙。属下遵命，我亲自去请。等等，还有一件事，东营那边的使者怎么样了？依旧在四方馆待着，一直没出门，守卫十分严密。偶尔让随从出来买点东西，打探消息，都被属下的人盯着，没让他们探到有用的东西。其他几方使者呢？什么时候能到帝都？算时间，也该陆续到了。北境黑水部的队伍前天过了幽州，西番的使者据说从蜀地绕道。草原那边，乌列台要镇守草原，统一的事刚开始，脱不开身。阿如兰已经亲自率使者队伍出发了，按脚程，很快抵京。阿如兰，继续盯紧他们，东营、北境、西番，一举一动都不能松懈。我要知道他们的每一步打算。是。还有一件事，事关重大，你一定要尽快办好。王爷请吩咐。尽快安排可靠人手，把我外公外婆和舅舅安全送到楚州去，越快越好。几方使者齐聚，朝中暗流涌动，我们还和成王结了仇，早点把他们送到楚州，交给父王和母亲照顾，我做事才没有后顾之忧。属下这就去安排，挑最可靠的人手，亲自护送，绝不出差错。你别去了，外公外婆知道你是我的左右手，我怎么劝都不会许你去，安排秦风去。另外，让人去京城里转转，买些稀罕玩意儿，到时候一起送回楚州。王爷是想给王爷、王妃还有小姐他们带礼物。出来这么久了，母亲喜欢京城的点心，多买几种，挑最好的。姐姐喜欢新鲜玩意儿，尽量挑别致的，别买重了。映雪喜欢书和字画，去书画店挑几幅名家的。
再找些稀缺的书。对了，李牧他们几个主要将领也都有份，挑合他们的。属下亲自去挑，确保每一份都合心意。去吧，这2件事尽快办好。是。父王是不是又去军营了？母亲是不是还在院子里绣花等我回去？映雪是不是又坐在窗前望着北方？2世纪楚州兵权，我记得就是这段时日，梁角阳的血泪名号传遍中原，外族铁蹄踏碎山河，屠戮百姓，生灵涂炭。这腐朽的旧局，这屈辱的历史，我定要亲手改写。并肩王，你怎么还亲自出来接？2位王爷大驾光临，我怎敢怠慢？快请进，酒菜都已经备好了。并肩王，这杯酒我敬你。昨天教坊司那场热闹，本王居然错过了。早知道能看你以一敌百，还能杀成王的傲气，本王说什么也不走，还能在旁边给你撑场仗。昨天你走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你说春宵一刻值千金，要先走一步。说真的，昨天的事我是真佩服你。成王仗着皇族身份，这些年干的坏事，京城里恨他的人一片一片，可谁也不敢惹。唯有你并肩王敢仗义出手。安王殿下过奖了，我本无意得罪成王。对了，我听说你在宫里露了一手，现在禁军里都传开了，都说并肩王不愧是天下第一，让各位见笑了，练得多了，熟练而已。3位王爷，这是醒酒茶，你们喝点解解酒。这不是那日在教坊司见到的那位姑娘吗？并肩王，你可真是好福气啊！安王殿下别乱说，我可没乱说。皇上赐你的8个美人，你连面都没见过，却特意去教坊司把这位姑娘接回来，这就是弱水3千，只取1瓢。你这话不对，并肩王不是要她，是救她。把他从危难里救出来，这才是君子该做的事。对，君子之风。好了，茶摆好了，你先下去吧。说实话，这姑娘长得是真不错，虽比不上我妹妹，也算个美人了。你这话要是被瑶光公主听见，她可不会放过你。怕她做甚？2位王爷，我和那位姑娘真的没什么别的关系，教坊司的事因我而起，我该护她周全，仅此而已。行，没别的关系，来喝酒。说起来，成王最近越来越嚣张了，他闯进户部，硬要户部拨款给他修王府花园。周尚书说国库空虚，拿不出银子，他当场翻脸，指着周尚书的皮子骂了半天，没人敢拦。他最近越来越肆无忌惮。京城里多少官员被他欺负过，敢怒不敢言。本王和端王都是他的兄弟，有些话不方便说，有些事不方便出手。这次你杀了他的傲气，也算替本王、替京城百姓出了一口恶气。这杯酒，本王替那些被成王欺负过的人敬你。安王殿下过誉了，你知道现在京城里的百姓都叫你什么吗？侠王。京城百姓都叫你侠王，说书先生已经开始编你的事迹了，只是怕成王不敢公开讲。万万不可，这个名号我担不起。有什么担不起的？你配得上这个名号。并肩王，你听说边关的急报了吗？没听说，殿下请说。公主，这个时候，并肩王啊，我这个妹妹可不是一般人。2位王爷，我去迎一迎。
我们也该走了，人家是来找你的，我们在这儿反倒碍事。对，走吧。哥哥，你们怎么在这里？来和并肩王喝杯酒，怎么，不行？公主殿下。好了好了，我们这就走，你们聊。公主殿下，请进。王爷，深夜来访，冒昧了。公主不必客气，深夜前来可是有要事？边关的事，王爷听说了吧？刚刚听两位王爷提起。这不是巧合，是他们早就约好的。上回洽谈未果，他们知道大钱不会卖地求和，所以他们换了一条路打。可朝廷现在的状况，我们打不起。皇兄得知消息，焦虑万分，日夜难安。我不忍见他如此伤神，便自作主张来找王爷。王爷，你说他们到底想干什么？他们在试探，试探大钱还有几分力气，试探朝廷还能不能打，试探陛下还有没有胆量。新帝登基，国库空虚，军备松弛，这种时候不打，他们还等什么时候？王爷，他们不是试探，他们已经动手了。你说什么？这是刚刚送到的边关密报，安王、端王尚且不知。陛下怎么说？朝廷的意思是，东瀛王子不日便会入京，四方馆已经传来消息，他们愿意致歉，愿意赔偿。此事先以谈判解决。然后呢？我们现在真的打不起。我今夜来找王爷，是想请王赔偿、致歉。我大千子民被他们像猪狗一样屠杀，2郡生灵涂炭，一句道歉，几万两银子就想一笔勾销。我也愤怒，我也恨，所以我才来求王爷，希望王爷能坐镇。属下在。点齐800铁骑，即刻集结。是，王爷，我们去何处？四方馆，杀人。王爷，你等等，你不能去，你这一去便是捅破天的大祸。快，以最快速度传本宫命令，是，让禁军立刻出发拦截，绝不能让并肩王闯四方馆。兄弟们，随我出发！是。统领，并肩王带着800楚州亲卫往四方馆方向去了。什么？这到底怎么回事？不知道啊，是公主那边传的话，无论如何要拦住并肩王，绝不能让他踏进四方馆。公主亲自传话，都给我跟上，快！你没看到他们衣甲？那是楚州军的服饰，领头那个，莫非就是并肩王，那位传说中的侠王？并肩王，请留步。我只说一遍，让开。并肩王，末将奉公主之命在此劝阻，您不能过去。孙统领，上次的教训还不够，还敢拦我们家王爷？你们是真想跟我们楚州军碰一碰？你要去四方馆，末将不敢拦。可那些东瀛使者是来给公主贺寿的国之使节，您要是动了他们，这责任您担得起吗？孙副统领，你知道东瀛人在浙州做了什么吗？他们屠了我2郡百姓，老弱妇孺、手无寸铁的百姓，
被他们活活屠杀，被他们肆意践踏，房屋被焚毁，家园成废墟，连襁褓中的婴儿都未能幸免。孙副统领，我问你，如果你的家人被杀，你的家园被毁，你会怎么办？我们同是汉家兄弟，我真的不想对你们出手，你们也不要拦我，让我去给我们的百姓讨一个公道。什么？东瀛人屠城了！这帮天杀的畜生，还有脸来给公主贺寿？禁军拦着做什么？为什么要拦着并肩王为我们讨回公道？统领，咱们跟着，千万不要出手，然后最快的速度通知公主，并肩王，我们拦不住。你们是什么人？敢闯我东瀛使团驻地，找死！好，是不是你们派人送消息回东瀛，说我大前正在与你们谈判，毫无防备，让他们趁机袭击浙州，屠戮我2郡百姓？是又怎么样？你们中原人本来就是软骨头，谈判顺利就不会有这种事。你们不知好歹，我们就要让你们知道东瀛人的厉害。你们大前的人就是不行。杀了他们，一个不留！冲！浙州2郡，多少人知道吗？王爷，住手！求你住手！公主，他们杀了2郡的人，2郡，你知道2郡有多少人吗？最少20万，20万百姓，老人、女人、孩子，手无寸铁的百姓。公主，你说的我都明白，我知道开战的后果，知道朝廷还没准备好，可我们的退让只会换来他们更加肆无忌惮。我们忍了，他们就更加得寸进尺。你看他们吃的什么？熊掌燕窝，玉落琼香，挥霍的都是我大前的民脂民膏。可京城外还有无数百姓活活饿死，他们侮辱我们的女人，吃我们的粮食，践踏我们的尊严，还在背后捅我们一刀。他们不是来谈判的，不是来贺寿的，是来告诉我们他们想杀就杀，想欺就欺。我知道你难受，我比谁都恨他们。可你现在杀了他们，就是和东瀛正式开战，只会有更多人死于非命。公主，他们杀人的时候，可没问咱们准备好没有。王爷，求你别杀他！为了大前的百姓，为了不让浙州的悲剧重演，王爷，他们手里还有我们好几千的女子，我们正在谈判，希望他们能还回来。你这么一杀，那些女子就再也回不来了。跪下，给浙州的人磕头，叽里哇啦！道歉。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公主，你看到了吗？他们不是不会道歉，他们只会给比他们强的人道歉。公主，我最近伤情复发，身子不适，要在府内静养，过几日就不参加公主的寿宴了。我……你们别怕，没事了，我会送你们回去，不会再让任何人欺辱你们。谢公主，谢公主，给他们找大夫，然后保护好他们。是。并肩王踹了四方局，800人擒了整个使团，扬了我大前的威风。就该这样，让那帮畜生知道咱们不是好欺负的。废物，楚萧，
你倒是杀了他呀！杀了他，你就万劫不复了！你怎么不杀他？皇兄啊，皇兄，楚萧这一手，我倒要看看，接下来你怎么收场。王爷，您让我一个人静静吧。王爷，外面都在传您伤势复发，我熬了些安神汤，还有治内伤的药，您快喝了吧。我知道您心里肯定很难受，可您也得保重自己，别太累了。不管发生什么，我们都信您，都陪着您。苏震、秦风，外面所有兄弟都在门外守着，一步未离。您从来不是一个人。我知道了，辛苦你了。您好好休息，汤还热着，我们就在门外守着。映雪，你也在想我吗？你知道吗？我真的好想你。如果你在今天的现场，你会拦我吗？你会不会说我没出息，没杀光他们？我好想你，好想回家。陛下，臣弟有本启奏。讲。臣弟要参并监王楚萧，昨夜他擅闯四方关，重伤东营使节，残杀使团护卫，目无王法，藐视朝廷，毁弃邦交，按律当斩。东营使节代表的是一国之尊，他擅杀使节，势逼东营与我大前开战。臣弟恳请陛下严惩楚萧，以正国法，以安邻邦。陛下，两国交兵不斩来使，并监王此举有辱国体，必当严惩。臣附议，并监王太嚣张了，若不惩处，日后谁还把朝廷律法放在眼里？诸位说的慷慨激昂。可有人知道并监王为何动手？热州800里加急，东营贼寇突袭沿海，屠我2郡，残杀我大前子民20万。20万人，老弱妇孺，手无寸铁，尸迹如山。你们在此口口声声要惩办楚萧，可曾有人为这20万冤魂说过半句公道？陛下，楚萧杀人是为天下百姓讨还血诏，若此也算有罪，老臣愿与他同罪。周大人好一副仁义心肠，他杀了东营之人，那20万百姓便能死而复生，这是把朝廷架在烈火上烘烤。东营已然言明，此事乃是误会，愿以银两赔偿。楚萧这般一闹，赔偿泡汤，战火将起，这个责任谁担得起？误会，20万生灵涂炭，你竟称之为误会？此乃东营官方说辞，周大人，你若不信，去问东营人啊。大前皇帝陛下，你要为我东营做主啊！使者有话，但说无妨。我等奉国王之命前来议和贺寿，你们的并监王夜闯四方馆，杀我随从，断我双腿，辱我使团，这便是你们大前的礼仪之邦。这般待客之道，天下耻笑。他杀我20万子民，尚有颜面在此叫嚣？哼，那是浪人私自行事，我主已然严惩，愿赔白银50万两，绸缎3000匹。此事本可平息，皆是楚萧蛮横滋事。若要了结此事，大前需再赔我东营白银100万两，再以银两赎回被我军所掳女子。杀我子民，掳我女子，还要我朝出钱赎人，欺人太甚！这是把我大前当冤大头吗？陛下，国事为重，不如各退一步，息事宁人。毕竟国库空虚，实在打不起仗啊！放屁！20万亡魂岂能息事宁人？钱大人，你还有没有良心？真打起来，你出钱还是出兵？我出命！都给朕闭嘴！陛下，臣有本奏。说，今日之争，
不在东营赔偿多少，而在楚萧目无君上，擅自闯馆，斩杀使臣护卫，冲撞禁军，桩桩件件皆是事实。他眼中可还有朝廷，可还有陛下？陛下，今日他敢杀使臣，明日便敢犯朝堂，若不惩处，日后必成大患。陛下，并肩王虽有过失，却是因百姓蒙难激愤所致，若严惩，恐寒天下忠臣之心。臣弟复议，并肩王乃国之功臣，一时冲动，望陛下从轻发落。情有可原，便可目无王法。今日杀使臣，明日杀大臣，后日莫非就要剑指宫闱？安王殿下，您这是替他开脱，还是替他遮掩？你血口喷人！并肩王忧国忧民，你竟敢这般污蔑他！周大人，忠心耿耿的人会冲撞禁军，会杀外国使节，您那套老黄院该扔了。够了！传朕旨意，并肩王楚萧擅自行事，冲撞禁军，着令闭门思过，无旨不得出府。皇兄，你来做甚？臣妹有话想与皇兄说。皇兄，并肩王无罪。他太过无法无天。他为何无法无天？只因东营屠我20万子民，而皇兄彼时在饮酒作乐。边关急报送到宫里，皇兄看了一眼，只说了一句：“知道了，先放着吧。”皇兄罚他，并非真的怪他，是被目无君上那4个字刺中了心。可皇兄想过吗？他为何眼里没有陛下？因为陛下让天下百姓失望了。国库空虚，不是天生空虚，是皇兄的金银耗在了珍禽异兽、亭台楼阁之上，未曾用在强军护民之上。那20万百姓不是数字，是人，他们有父母，有儿女，有家，他们死了，连一句公道话都没人说。并肩王是真心为百姓，为这天下，皇兄不该猜忌他。你是在教训朕？臣妹不敢，臣妹只知20万百姓不是数字，是一条条人命。楚萧为他们讨公道，臣妹觉得他没错。皇兄，楚萧这样的臣子丢了，就再也找不回来了。王爷，属下实在是不是对手。你们根基很好，只是招式变通不够，以后我们经常过招。诸位将军辛苦了，这是强健筋骨的，喝了能舒缓疲惫。林姑娘不仅生得好看，心还这么善，咱们平日训练受伤全靠姑娘医治，比军医都管用。若京城生变，立刻放鹰传讯，把所有实情传回楚州。此事连萧儿都不能让他知道。再过不久，按行程算，密信部便该送到楚州了。老王爷与王妃见信，又会如何决断？王爷，您就半点不担心吗？担心什么？外面那些大臣天天弹劾您，成王恨不得把您生吞活剥了。
秦风，天塌不下来，该来的总会来，急也没用，倒不如趁此机会，好好打磨你们的本事。派人送去。等等，端王的信片刻便至，倒是照此回法即可。是。闭门思过，呸！这叫惩罚。你们说，陛下到底是何心思？他到底想怎样？王爷，东瀛王子已抵京城。他们屠我浙州20万人，还有脸来讨要说法？嘘，小声些。明日辰时早朝，召并监王楚萧上朝受审。受审？凭什么？王爷何错之有？敢问公公，明日朝审可有具体章程？咱家只奉旨传讯，其余的咱家一概不晓。王爷，这定是那东瀛皇子搞的鬼，你万万不能去。去，圣旨已下，不去便是抗旨。抗旨之罪，远比擅闯四方图重上数倍。不过，去可以，我有条件。王爷请吩咐。你去转告传旨之人，明日上朝受审可以，但东瀛之人不得入殿。他们没资格审我，要审便由我大前朝臣自审。他们想旁听，绝无可能。此条件不搭女，明日我便抗旨不去。陛下如要砍我头，我认了。好。此事咱家可做不了主，那就转告能做主之人，抗旨也好，砍头也罢，他一力承担。萧儿是咱们的心头肉，他若有半点差池，我这老婆子也不活了。急有什么用？我苏家世代为官，100多年了，什么风浪没见过？即刻送出，务必送到。最后一封你送给苏震，让他按我说的做。老太爷，您这是要……我苏家不是任人揉捏的泥人，想动我外孙，先过我这把老骨头这关。王爷，明日事，明日了。无论明日发生何事，看好咱们的人，切勿轻举妄动。属下遵命。王爷，怎么了？明日之事，当真无碍吗？无妨，放心便是。王爷，您一定要平安回来。我答应你，明日午膳时分，我定会回来。你做些可口的吃食，等我。王爷，我这心像被揪着一样疼。这孩子，自从马上摔下来那回，就跟换了个人。如今懂事了，有出息了，可受了委屈从不肯说，什么苦都自己咽。孤身一人在京城，要扛多少压力呀？王爷，你说，朝廷会不会真的问罪于他？杀几个东瀛畜生怎么了？那些狗东西屠了咱们大前20万百姓，老人、女人、孩子，手无寸铁的百姓，他们杀的还少吗？弟弟替那20万冤魂报仇，有什么错？凭什么问罪？他要是真出了事，我就……晴儿，小声些，这话能乱说吗？我没乱说，他那么好的一个人，凭什么受这种委屈？他对着楚州的方向喊了我的名字，父王。他说很快，他说你夫君这么厉害，能有什么危险？他一个人在京城太难了。王爷，京城的事儿，末将们都听说了，您就下令吧，我带人去接应。下什么令？
楚州与京城之间还隔着一个怀州。怀州又如何？王爷，给末将5万人，末将立军令状，半个月之内必打穿怀州，直逼京都。5万不够，那就10万、20万，咱们楚州20万大军，让他们看看什么叫楚州虎狼之师。对，打过去，谁敢拦咱们楚州的兵马，就踏平谁。青儿不可胡言，没有朝廷旨意私自兴兵，那就是谋反啊！咱们不能再给萧儿添乱了。谋反就谋反，他们让弟弟在京城受委屈，让他在深夜里一个人难受，我比掉脑袋还难受。郡主说的对，王爷您就下令吧。胡闹！5万人打穿怀州，半个月。王爷，末将有把握。把握？你这一打就是谋反。小儿为什么去京城？他就是觉得时机不够，为了给咱们争取时间。青州、徐州还没完全掌控，他本就被人盯着，被人架在火上烤。你这边一开仗，他就真成了乱臣贼子，成了叛军之首。你这不是救他，是害他。还有你，军令状，军令状能洗清他身上的脏水，能让那些算计他的人闭嘴。你们的心我懂，可有些事不是靠一腔热血就能办的。父王，那您说怎么办？难道我们就眼睁睁看着他在京城被人欺负，被人冤枉？急有用吗？刘夯，末将在。你不是一直说新练的那批精锐想让本王检阅？是，那批兵是南蛮一战后挑的好苗子，日夜加紧训练，个个以一当十。好，你立即带着那批精锐，再抽调5万人马去楚淮边界，给我扎营，给我练兵，给我喊！喊杀声要大，要震彻云霄，要让怀州那边听得清清楚楚，日夜难安。军威要盛，隔着几十里地，也要让他们感受到我楚州铁骑的杀气。给我狠狠练，往死里练，练得地动山摇，练得怀州守将睡不着觉，连夜向京城告急，练得天下人都知道我楚州铁骑从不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末将遵令，5万大军即刻开赴楚淮边界，定让怀州守将彻夜难眠。王爷英明。末将愿为并肩王保驾护航。笑儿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我比谁都疼他。可我知道你比我更疼他，你只是不说，把所有的疼都藏在心里。那小子小时候纨绔的不行，整天游手好闲，斗鸡走狗，没少给我丢人。我以为我楚州一脉到他手里就算废了。后来他长大了，他不要命的来救咱们，一个人冲进20万敌军，成了天下第一，成了并肩王，能独当一面，能护一方百姓。我以为他什么都不怕了，以为他再也不会受委屈了。可苏震信里说，他一个人在深夜里对着月光喊着映雪的名字，喊着想回家。臭小子，还是没长大。父王，等弟弟回来，我非得好好骂他一顿不可，让他什么事都自己扛，让他不跟家里说，让咱们这么担心，看他下次还敢不敢。父王，儿媳有一个不情之请。你说，苏震那边能不能给儿媳带一封信？儿媳知道军情紧急，不该给您添乱，可儿媳想让他知道，家里有人在等他，有人在念他，有人在为他祈祷，想让他知道他不是一个人。无论他在京城受了多少委屈，家里永远是他的退路，我们永远在等他平安回来。好，我也要写，我要告诉他家里一切都好，让他别担心。等他回来，我请他吃他最爱的点心。王爷，妾身也想写几句，就说娘在家里等他，给他炖了他最爱喝的汤，让他别挂念家里，一定要好好照顾自己，一定要平安回来。好，都写，把你们想说的都写下来，我让苏震亲手交给萧儿。想说我想他，想说我梦见他一身盔甲站在王府门口，笑着说映雪，我回来了。可这些话
都太轻了。等你回来，姐请你吃最爱的点心，我亲手做的，不好吃也得吃。夫君，我听见了，我听见你喊我的名字了，我等你，等你平安回来，等你回家。放心吧，映雪，弟弟那么厉害，一定不会有事的，他一定会平平安安回来。老太爷这一手当真高明。遣咱们的人吩咐京城最大的7、8间茶楼酒肆，半个时辰内，我要所有台柱子说书先生都讲信上的故事。统领，讲何等故事？讲咱们并肩王为民除暴、铁血守土的故事。再派精锐暗卫，寸步不离护住说书先生，谁敢上前捣乱滋事，格杀勿论。告诉诸位先生，今日事了必有重赏，事后尽数送往楚州，保他们一世安康。是。诸位看官，东瀛贼寇狼子野心，忽袭浙州，连屠2郡，残杀我大前子民20万，尸积如山，血流成河，惨绝人寰啊！那些东瀛畜生简直猪狗不如！可诸位可知，这20万冤魂的公道，是谁替他们讨回来的？并肩王！正是。并肩王楚萧闻此惨讯，怒发冲冠，当夜便率800楚州铁骑直冲四方馆，斩暴徒，惩凶蛮，打残东瀛正史，替咱们大前百姓出了一口恶气。可我听闻，王爷因此被陛下罚了闭门思过。这位客官有所不知，陛下何等圣明，心里比谁都清楚。并肩王是为民除害，为国扬威，何曾真心想罚？只是朝中奸佞小人煽风点火，落井下石，陛下也是身不由己呀。谁？究竟是哪个奸佞？还能有谁？自然是成王殿下。啊，成王！那怀远侯府本是清白世家，侯府小姐林清浊，人心济世的孝女，医术高超，为穷苦百姓看病分文不取，是京中人人称赞的好姑娘。可成王色令智昏，强要娶姑娘为侧妃，遭拒后恼羞成怒，诬陷怀远侯府谋反，抄家夺宅，将姑娘卖入教坊司。岂有此理！晋上，万幸，姑娘蒙难那夜，恰逢并肩王进京，王爷得知冤屈，仗义出手，花2万两白银赎出姑娘，却在门外守了1夜，半分轻薄无有。这才是顶天立地的真君子。好王爷，真英雄！可成王怀恨在心，便借东瀛使团之事，在朝堂上疯狂弹劾，污蔑王爷目无君上，藐视朝廷，恨不得置王爷于死地。并肩王当年单骑救亲，守住楚州万千百姓，圣山脚下独占草原第一高手乌列台，捍卫大前尊严，盖世英雄，怎会是乱臣贼子？其中取直，诸位心中自有公道。怀远侯府蒙冤。楚州王世无双，圣山一战震半方，救姑娘闯四方，百姓夸万民仰，真金不怕火来炼。老太爷这一手真是绝了。民心为刃，舆论为桨。即刻出城，星夜结程赶回楚州。此信必须亲手交到老王爷楚雄手中。路上但凡有半分变故，粉身碎骨也要送到。属下遵命，万死不辞。废物，全是一群废物！
王爷，属下派人去搅乱茶楼，可那些说书先生身边都有楚州高手守护，咱们的人根本近不了身。属下又去联络禁军，他们一听是并肩王的事，全都推脱搪塞，不敢出面。楚萧，你也就只会耍这些上不得台面的小聪明。明日早朝，本王倒要看看你还如何狡辩，本王定要将你碎尸万段！看你们的肤色，是楚州的军士。瞧你们这般焦急匆忙，莫非自无是并肩王出了大事？公主，京城出事了，成王构陷王爷，东瀛使团施压，陛下已经下旨，明日上朝当庭受审。你说什么？他们要审王爷？传令全军，舍弃辎重，轻装简行，全速奔袭京城，一刻也不许耽搁。他们怕东瀛，难道就不怕我们苍狼部落？我倒要看看，这大前的朝堂上，谁有胆子动我们草原认定的王爷？遵公主令。我南疆草原的兴衰荣扰，全系于我一身。父亲说，楚萧有帝王之姿，有枭雄之魄。我是他名正言顺的草原未婚妻，是草原与楚州结盟的纽带。柳映雪有她的长处，我有我的后盾。整个南疆草，那一刻起，他就再也抹不去了。从未有过朝夕相伴，从未有过细水长流。楚萧，再等我片刻，我来了。这次换我来守护你。王爷，陛下有旨，召您即刻入宫，上朝受审。属下奉命行事，还望王爷成全。苏统领忠心耿耿，王爷为国为民，属下心知肚明，属下亦敬佩不起。可圣旨已下，君命难违。王爷，属下求您随我上马，莫要让属下为难。我知道，皇命难违，我随他去便是。走吧。王爷，王爷，你一定要平安回来。我会在府里做好你最爱吃的饭菜，等你回来。你答应过我的，你是威震天下的并肩王，是护佑百姓的英雄，你不会失信于我这个小女子的，对不对？放心吧，我会没事的。我答应你，一定会来吃你做的饭菜。好，我等你。看好王府，约束兄弟们，是，不可轻动。大胆，竟敢拦阻王驾，你们可知罪？住手！老人家，您这是做什么？王爷，草民给王爷磕头了。您快起来！草民的女儿嫁到浙州，嫁过去3年，生了2个娃，大的闺女2岁，会喊爷爷；小的小子不到半岁，还不会说话。去年过年他还捎信回来，说日子过得好，说等开春就带孩子回来，给我们老2口拜年。王爷，草民听说是您替他们出头的，是您杀那些东瀛畜生的，是您替草民的女儿女婿2个外孙讨公道的。草民老了，草民打不动了，草民只能在这儿给王爷磕个头，说一声谢谢。老人家，您不用谢我，我是大前的并肩王，护佑百姓是我的职责。那些东瀛畜生屠戮我大前子民，践踏我大前国土，
我楚萧日后定要让他们血债血偿。不一样的，您是高高在上的王爷，本可以不管我们这些平头百姓的死活，可您没有。为了那些冤死的百姓，您不惜得罪东瀛，不惜被奸人构陷，不惜去朝堂受审。王爷，您受委屈。王爷，草民的弟弟也在浙州当兵，为了保护百姓被东瀛人杀了。草民没本事，只能眼睁睁看着那些畜生逍遥法外。是您替草民，替所有浙州百姓出了气，您是我们的恩人啊！王爷保重！王爷保重！王爷是好人，老天爷会保佑您的。百姓心里有杆秤，谁对他们好，他们记得。王爷，民妇的男人也在浙州，他也死了。民妇一个人带着这个孩子，要不是您，民妇都不知道怎么报仇。保重。诸位父老乡亲，我相信陛下，陛下英明，定会还我一个公道。你们放心，我会没事的，我答应你们，我一定会回来。王爷保重，我们等您回来。陛下，臣李真奉圣旨，已将并监王楚萧安全。起来吧，一旁待命。臣楚萧参见陛下。起来吧。今日朝会其他诸事暂且搁置，并监王楚萧擅闯四方馆，杀伤东瀛使团一案，朕要与众卿议个明白，定个是非。陛下，楚萧目无朝廷，擅闯四方局，不分青红皂白杀害东瀛使团，藐视法度，破坏邦交，按我大前律例，当以谋逆乱处。东瀛王子亲至京城，递上国书，言辞强硬。一旦两国开战，生灵涂炭，这滔天责任谁担得起？臣弟恳请陛下严惩楚萧，安抚东瀛。两国交兵尚且不斩来使，使团是奉其国主之命前来通好，并非来犯之敌。并监王此举有辱国体，必当严惩。臣附议。擅杀使节，目无朝廷。陛下，若不处置，恐引东瀛大军来犯。必成山呼海啸。一家都死了，我们等您回来。陛下，周卿请讲。殿下口口声声说并监王有罪，老臣斗胆问一句：为何殿下只谈他擅杀使团，却闭口不谈那些东瀛人在浙州做了什么？东瀛人即便有错，自有朝廷处置。楚萧擅自动手，便是藐视朝廷，这是两码事，岂能混为一谈？东瀛贼寇突袭浙州两郡，烧杀抢掠，两郡20万人，老人、女人、孩子手无寸铁，尸积如山，血流成河。那些屠我百姓、毁我家园的东瀛人，该当何罪？朝廷为何不严惩他们？反要严惩替百姓报仇的并监王，大胆！周伯庸，你放肆！你这是在与朝廷作对。若你的家人被东瀛贼寇残忍杀害，你还能如此冷静地谈邦交、谈法度吗？说啊，殿下！并监王为百姓出头，何罪之有？邦交大于一切，他这是祸国殃民！够了，并监王，今日之事你从头到尾一言未发，朕想听听你自己怎么说。臣有罪。臣有罪。臣是大前并监王，臣明明知道朝廷与东瀛谈判不顺，明明知道他们的狼子野心，却没能阻止他们屠我浙州两郡，让我们死了20多万人。臣当初杀进四方鬼，却没杀了他们的正使。臣让他活着走出那扇门，让他有机会站在这里，颠倒黑白，指鹿为马。
臣被人称为大前战神，却什么都做不了。眼睁睁看着百姓在外面哭，看着他们跪，看着他们一家老小死在异乡，臣什么都做不了。臣有罪，请陛下责罚。楚州王世无双，圣山一战震百方，救姑娘闯四方。百姓夸万人仰，英雄从来不省床。真金不怕火来炼，并肩王是咱的郎。陛下，末将斗胆，并肩王无罪，请陛下明察。并肩王无罪，请陛下明察。陛下，老臣追随先帝40年，从未求过什么，今日只求一件：并肩王无罪。若他有罪，老臣愿与他同罪。并肩王无罪，臣等愿与他同罪。陛下，臣弟也以为并肩王无罪，请陛下明察。草原使臣并肩王下属苍狼部公主阿如难拜见陛下。陛下，并肩王不只是楚州的王，还是我草原的王。他是数十万草原儿郎誓死效忠的主公。若他有罪，整个草原愿与他同罪，请陛下明察。那是当年的吏部尚书张阁老，那个是礼部王侍郎，他不是瘫在床上了吗？先帝的帝师陈老太傅，他老人家今年90多了吧？老臣苏玉携先帝旧臣113人，叩请陛下圣安。老臣等人早已不在朝堂，本不该过问朝政，今日老臣不得不来。老臣斗胆问陛下一句：并肩王何罪之有？并肩王无罪，请陛下明察。陛下，先帝临终前拉着老臣的手说，朕这一辈子最放心不下的就是这大前的江山。你替朕看着那些忠臣良将，别让他们受委屈。老臣老了，活不了几年了，可老臣还想亲眼看着那些为国为民的忠臣能不能有个好下场。老臣等求陛下明察。楚州王世无双，楚州5万铁骑已集结于楚淮边界，日夜操练，喊杀声震天。怀州守将急报，隔着几十里都能听见，将士们日夜难安，不知楚州要做什么。并肩王无罪，请陛下明察。并肩王无罪，请陛下明察。能让皇兄动摇到这个地步的筹码，到底是什么？皇兄，你先前说的那件事，我答应你。臣妹这一生从未求过你什么，今日我只求你一件事，放过楚萧。你答应了？是。并肩王楚萧无罪，从今往后，他依旧是我大前并肩王，是朕的股肱之臣。只是往后行事，莫再这般冲动。陛下圣明，吾皇万岁！瑶光，朕对不起你。七弟，你说瑶光究竟跟皇兄说了什么？不清楚，但我有一种不好的预感。恭喜并肩王，王爷吉人天相，必有后福。楚萧却深邃冰冷。王爷出来了！并肩王，王爷，你没事吧？心头那团阴云被这汹涌的暖一点一点冲淡。没事，多谢公主。王爷，你欠我一次。按规矩，我得先去四方馆安顿，安置妥当，我再来见你。王爷，你平安回来就好，我们一直在这里等您。
诸位父老乡亲，今日之恩，楚泽铭记于心。王爷千岁，并见王千岁。王爷，你果然回来了。我答应过你，定会回来。你说我是大英雄，英雄岂能对你言而无信？王爷走到哪儿都不缺红颜知己啊。你说，我回去之后要不要跟映雪姐姐好好告上一状？公主说笑了，我跟林姑娘不是那种关系。我知道啊，楚州王世无双，圣山一战震八方，救姑娘闯四方。我初来京城就听说了，这个姑娘就是王爷当初救下来的吧？怎么，不请我进去坐坐？快请进。林姑娘，你先去忙吧，我和公主说会儿话。那我去给王爷和公主准备些点心。这姑娘恐怕今后心中再也容不得其他人。说正事吧，其余三方势力的人全都到京城了，而且个个来者不善。我在四方馆已经见过他们。东营那边是王子元赖昌亲自带队，一身月白和服，看似温文人雅，眼底却藏着狼子野心。他身边4个护卫是东营剑圣宫本的亲传弟子，号称4兄刃，从小以杀利剑，在东营境内未尝一败。我让人暗中观察过，那4人气息阴冷，绝非一缕之辈。西番吐蕃来的是吐蕃王的小儿子赤桑灿，这人武功平平无奇，可他带来的12个护卫是密宗最顶尖的护法僧，修的是禁术秘法，出手狠辣，悍不畏死。不久前，这12人在吐蕃边境，仅凭12人之身，硬生生击溃了我大前500边军，寻常高手根本近不了身。最后是北境黑水部来的是首领长子耶律烈，30出头，身形魁梧如熊，满脸揪髯，在北境号称神射手，传闻一箭射穿1里外的狼头。他带来20个亲卫，都是黑水部千挑万选的顶尖猎人。这些人擅长潜伏狙击，能在冰天雪地里潜伏数日，出手即必杀，从来没有活口留下。这3方看似是来给瑶光公主贺寿，实则各怀鬼胎，说不定早已暗中联络了朝廷里的异己势力，就等着找准时机给大钱致命一击。东营4兄刃、密宗护法僧、黑水神射手亲卫，倒是齐全。还有什么消息吗？4方势力相隔甚远，平日里极难通信，彼此之间也多有猜忌。他们知道草原已经归顺楚州，就更不与我们往来了。我费尽心思，也只打听到这些。真是多事之秋，外有强敌环伺，朝廷内部却还这般不团结。光是御林军与禁军就分属陛下、安王、端王3方，各自为政。中州的部队更是派系林立，可外族大军早就陈兵边界，等着我们内斗消耗，好坐收渔翁之利。对了，说起这个，我得抓紧送外公他们走了，都怪东营这档子事耽搁了这么多天。他们留在京城，我心里总不踏实。苏震，王爷，你备些礼物，一会儿送到外公府上，给外公那些老友每人备一份。周伯王、周大人他们也都送一份。礼物不要太贵重，他们本就不是贪图财货的人，但要用心，要能代表心意。属下明白。还有，明天一早就送外公他们离京，越快越好。草原那边，要不要也听听？在乌列台和我阿爸的联手下，
草原各部基本都已臣服，有几个自持势力庞大的刺头拒不归顺，雾列台亲自去谈了一次，回来之后，那些刺头就彻底老实了。双狼重骑也在重建吧？在稳步重建，老王爷楚雄特意安排人送来了很多物资，现在已经有1000人的规模，离巅峰还差得远，但总算有了起色。装备呢？兵器、甲胄够用吗？楚州也支援了一批，暂时够用。不过草原这几年饱受战乱，牲畜锐减，土地荒芜，元气大伤，想恢复到以前的光景，还需要很久。根基不稳，急不得。各部归附不久，争斗了那么多年，积怨已深，不可能一次就彻底和好。要恩威并施，既要让他们看到跟着楚州的好处，也要让他们知道，若敢生乱，后果不堪设想。放心，新提拔的首领都是我和阿爸的亲信，所有名单我都会派人送到楚州，让老王爷亲自过目。旧势力有异心的，也都被我们盯得死死的。乌列台本来也要来京城帮你稳住局面，后来我们商量了一下，还是让他留在草原坐镇。草原刚稳定，人心浮动，有他在，我们才能彻底放心。对，他留在草原，我才真正放心，才能专心应对京城这些麻烦。天色不早了，我该走了。我送你。阿如娜，哪儿不舒服？公主慢走，一路小心。若有任何异动，立刻派人通知我。公主，我阿爸让我问你一句话，你什么时候娶我？什么话？驾！想好了告诉我。怕皇帝临时起义，怕陈王从中作梗，怕任何一个万一。小儿，外婆，你们先回楚州，等我把京城这些事了结，就马上回去。说实话，我真的想家了。好，好，外婆在楚州等你，我跟你娘会做好多你爱吃的，就等你回来。好男儿志在四方，你如今展翅高飞，我们这些老骨头就盼着你能飞得更高更远。孙儿，记住了。孝儿，京城波诡秦绝，万事当心，若有危难即刻传信，家中永远是你的退路。舅舅放心。末将在。周虎，此次护送我外公一家南下，1000里路途，我把全家老小尽数托付于你。王爷放心，末将便是粉身碎骨，也庇护老太爷、老夫人平安抵楚，分毫无伤。路上小心。行了，查了3遍了，丢不了。孩子，别送了，再送天都亮了。外公保重，外婆保重，舅舅保重。王爷，该回了。王爷，楚州家书。王爷与王妃情深意笃，千里寄心，这般感情令人动容。映月温婉坚韧，聪慧明理，是世间最好的妻子。王爷歇息，民女先退下了。东营寺雄刃，吐蕃密宗护法僧，北境黑水神射手，我等这一天太久了。王爷，
今日公主寿宴，您会见到很多人。那些外族使臣都不是善者，您要小心。放心，王爷保重。停！王爷，出事了！您外公那些老友，之前帮您求情的那几位老大人，今早被人劫杀了。谁的人？成王的人。成王今日称病没进宫，他的人一早埋伏在城外，硬是恨那几位老大人替您求情，荒唐！朗朗乾坤，他怎么敢劫杀国之栋梁？快跟上！大前地大物博，物阜民丰，紫宸殿金碧辉煌，比我东瀛皇宫雄伟不知多少倍。小王敬陛下一杯，愿大前江山永固。这瓷器薄如蝉翼，白如凝脂，我西佛再过1满也做不出来。丝绸1匹，在西佛可换100头牛羊。俺是粗人，俺听说大前城墙高如山岳，千军万马撼不动。陛下若不嫌弃，俺敬您1碗酒。公主乃大前4大美人之一，天上仙子未必有公主这样风姿。诸位满饮此杯，不醉不归。陛下且慢。我东瀛弹丸小国，土地狭小，百姓困苦。小王斗胆，恳请陛下割让浙州5郡于我东瀛。我东瀛愿出重金购买，年年纳贡，永为大前藩属。两国再无兵戈，岂不美哉？陛下，我吐蕃能耕之地少，也想求陛下割让几郡。我北境一样，陛下若割让几郡，我北境愿出重金购买。你们欺人太甚！公主息怒，大前地大物博，区区5郡不过9牛1毛，既能换得金银，又能免去兵戈，何乐而不为？楚襄，你为什么还不来？这浙州5郡，陛下是割还是不割？陛下沉默不言是几个意思？还是说陛下看不起我东瀛？阳光，你……公主殿下，您若愿意，也可以随那5郡一同来我东瀛。我东瀛虽小，却绝不会亏待您这样的美人。陛下如何？不能有事，你们绝对不能有事！乳房再快！王爷，等等我们！放你娘的狗屁！你们东瀛是什么东西？弹丸小国，蛮夷之地，也敢觊觎我大前的领土，也敢在我大前的皇宫里耀武扬威。浙州5郡是我大前百姓血汗浇灌的土地，是祖宗一刀一掌打下来的江山。你们说要就要，痴心妄想！想要浙州5郡，除非我周伯兄死，除非我们这些老臣都死。这位老大人何必这么动怒？气坏了身子，多不值当。我们不是要抢，只是借，可没说不还啊。借多久？你们借了还会还吗？借多久嘛？这个好商量。先借10年，两国交好，亲如一家，何必分得那么清楚？对，先借10年，10年之后再商量，说不定到时候你们大前直接就把这5郡送给我们了。大前地大物博，区5州不过9牛1毛，切给我们用用怎么了？这么小气，还怎么跟我们三方交好？既然陛下觉得割让领土不妥，那咱们换个法子，如何？赌什么？我东瀛久闻中原武功佛大精深，这次来京城，特意带了4个不成器的武士，想向大前的高手讨教讨教。咱们打个赌，我们输了，今日便不再提浙州5郡之事；我们赢了，那浙州5郡就归我们东瀛所有。陛下，你看如何？放屁！你们输了什么都不损失，赢了就要拿走我们大前的5郡。陛下，
如何？你若是不敢赌，那就是默认了这州5郡，就当是你们大钱送给我们东瀛的礼物。陛下，臣愿出战。臣愿与东瀛武士切磋，定要让他们知道，我大钱武功绝非蛮夷所能企及，定要守住我大钱的尊严。准，李爱卿，朕命你出战，一定要小心谨慎，莫要轻敌。臣遵旨。没想到大钱还有这般有骨气的人，就是不知道身手是不是和口气一样硬。佐藤，你去，好好陪这位大钱的将军切磋切磋，记住，别下手太狠，免得说我们东瀛欺负人。是。成王，成王！你怎么来了？你不是应该在宫中吗？哼，原来你就一个人，好，好得很。慌什么？不过是他一个人，不要管他，继续杀！那些老东西一个不留，谁杀了他们，本王重重有赏。保护大人。不！找死！各位老大人，别怕，今日有我在这里，谁也不可能伤害你们。多谢王爷，多谢王爷。楚萧，是你吗？你怎么来了？楚萧，你一个人就敢来？这里四下无人，没有苏震，没有秦风，没有你的亲卫，我杀了你，天下都不会知道是我干的。你死了，那些老东西一样活不成。哈哈哈哈！四下无人，那太好了。我本无心与你结怨，你派人劫杀我在前，朝堂弹劾我在后，今日又敢动我敬重的老大人，今日我们做个了断。成王，我今天必杀你！还愣着干什么？都给我上！谁杀了楚萧，本王赏他黄金1000两！护住各位老大人！快看他！魔鬼，他是魔鬼！跑啊，快跑！成王，你完了！王爷莫怕，有我在，他伤不了你分毫。黑煞，杀了他！给我杀了他！我加倍给你钱，10万两，20万两。你就是传闻中打遍天下无敌手的并肩王，听说你枪法无双，我倒要试试究竟有多厉害。滚开！我只要成王。哼哼，我黑煞接了买卖，从无半途而废的道理。那就死！再来！不可能，这不可能！他是天下传奇杀手，他传奇杀手不堪一击。如果我不是想看他还有没有后手，他连出第2招的机会都没有。楚萧，饶命！求你饶命！我再也不敢与你作对了。求你看在我和陛下是亲兄弟的份上，饶我一命！我成王府里的金银财宝全都给你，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饶命啊！成王，威风凛凛的成王这样痛哭流涕，真是让人不齿。你让人劫杀那几位老大人，欠了他们的命。你这些年横行京城，欺男霸女，草菅人命，欠了多少条命？楚萧，你老爷，快看看几位老大人，都在马车上，受了些惊吓，但没有大碍。并肩王，各位老大人受惊了，是楚萧来迟，让老大人受苦。苏震、秦风，救治受伤的护卫，护送几位老大人回家。今天的事不能泄露出去，逃走的杀手尽数斩杀，仔细排查，
不能有一个漏网之鱼。是。开始吧。劈山断岳，好，打得好！眼神全新的一股江湖，卑鄙！暗箭伤人，太无耻了！比武还玩阴的！一把长刀，一把短刀，本就是我武士的本事。你们大前自己不知道他是二刀流，能怪谁？比武前也没说不许用2把兵器，你们自己没问，反倒怪我们，这就是大前的气度。这样都能站起来，倒是有点骨气，可惜还是个废物。不过如此。呸！中原武功也只是些花架子，不堪一击。我东营胜了，我东营武功比你们中原强。什么中原武功博大精深，全是吹的，全僧战的。我看剩下2家也别打了。陛下，按照之前的赌约，那5郡，咱们是不是该谈谈了？对了，你们大前不是有个并肩王吗？还自封天下第一，今天怎么没来？是怕了，还是躲起来了？哼，怕是知道打不过东营武士，躲起来不敢见人了。什么天下第一，缩头第一还差不多。陛下，怎么样？那5郡……放你娘的狗屁！今日是你们东营和大前比武，我本不该插手，可你们敢辱我草原认定的王爷，敢辱我阿如那的未婚夫，你们再敢说并肩王半个字，我今天就让你们所有人都走不出这紫宸殿！你们不是要比武吗？好，我南疆草原跟你们比。公主殿下息怒，息怒，我们就是随口说说。铁烈，草原苍狼部铁烈替我家并肩王领教你们东营高招。不，今天是我们大前和东营的比武。你们草原名不正言不顺啊！什么叫名不正言不顺？我和并肩王是未婚夫妻，他不在，我替他出战，有什么问题？您和并肩王祝究还没成婚，您代表的是草原，不是大前。今天这场赌约是我们和大前之间的事，你们草原掺和进来，不合适吧？公主殿下要是真想打，改日咱们单独约一场。今天嘛，还是算了吧。陛下，赌约已经兑现，那5郡……李统领，我没有败，大前却如淬火寒铁般没有败。杀了他！楚州枪是并肩王的楚州枪！真的是你吗？楚萧来了，我们大前战神终于来了，终于来了。冷得像九幽寒冰。参见并肩王。杂碎，萤火微光，也敢与我中原日月争辉？听不懂，杂碎。好，我承认你武功高强，可刚才比武是你们输了，按赌约，这周5郡归我们。陛下，
您乃一国之君，一言九鼎，今日当着四方使臣的面反悔，日后大前还有何颜面威慑四方？你们大前若想耍无赖，一个个轮流上阵，我们东瀛武士再厉害也耗不起。今日胜负已定，那5郡就该够了。你们不是要赌吗？好，我陪你加赌一场。什么意思？你想赌什么？再加一局，若是我输了，我楚萧以并肩王的名义拿出楚州全部财产，黄金1000万两，良田万顷，悉数赠予你们东瀛。王爷，不可呀！王爷，知道你们不敢跟我单打独斗，你们4个一起上吧。哪敢！并肩王，你确定以1敌4？若是输了，不仅楚州财产归我们，你还要自废武功，向我东瀛赔罪。我以为你被我一枪震得躺下动不了呢。废话少说，来吧。并肩王既然自己找死，那就别怪我们心狠手辣。好，一起上，杀了他，提着他的头颅回东瀛复命。百鸟朝凤，就这，全力出手，不死不休！今日我便替你们那个什么狗屁剑圣，教教你们什么叫真正的武功。不堪一击。小心！百鸟朝凤，如云点精锐枪花。燎原火！太慢了，砸碎就是砸碎。你们还有能拿出手的吗？好一个并肩王！大前战神，我大前战神啊！下一场该谁了？我东瀛今日再也不谈浙州5郡之事。西番，并肩王果然名不虚传，今日一见才知何谓天下无双。只是单打独斗，我西波自然不是王爷对手。并肩王，这12护法僧是我西波镇国之力，从小一同练，一齐搏，一同出手，心意相通，配合无暂。12人齐上，千军万马都冲不散。不知王爷敢不敢会一会我这12护法僧？有何不敢？来吧。攻其一点，11人齐援，好阵。凤点头，风展翅，急旋，枪影如扇面般展开，左右开肩，顺势下压，凤穿云。灵动飘逸气息转为锋猛霸道，星火燎原。结阵，12人瞬间连成一体。谁要分布？燎原火，烈火燎原。好力气。百鸟归林，心间闪烁着寒光，摇风火中全裂。连乌列台都不是他的对手，这天下再没人能进他半分。阵法再巧，终究不是一人。真正的武功是自己练出来、悟出来、融会贯通的。人再多，力再合，心再通，也必有破绽。我今日就破给你们看。破绽就在最后一人。你们顾不上他了。此刻你孤身一人，拿什么挡我？哼！
来得好！我倒要看看你们顾头还是顾尾。不要散开，合力进攻，一起锁死他！结阵，同生共死！变阵，非认阵。第2轮、第4轮、第3轮，最后1轮，全力出手！既然要比，不如一起吧。无耻卑鄙！王爷，王爷，你们无耻！这里是紫宸殿，是大乾皇宫，容不得你们撒野！公主殿下，3场比试又没说非要一场一场进行，并肩王天下无双，我相信他不会拒绝的吧？铁烈，带人上！站住！王爷，交给我吧，一帮杂碎！圣山？难道圣山那一战？风、火、呼吸都在脚底窜上头顶。放箭！给我射死他！封死他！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再放，连射，不要停！12僧给我死攻，把他困死在剑与刀网里！王爷，接着！还有谁想上来赐教？并肩王！怎么样，诸位使臣，我中原武功可还入得了你们的眼？陛下，今日我东瀛再不提半分领土之事，西番也是再不提了，北境也是。好，今日公主方辰不醉不归。陛下，我等不胜酒力，先告退了。并肩王，朕敬你一杯。今日你扬我大乾国威，朕心甚慰，满饮此杯。好酒量！敬并肩王，敬大乾战神。陛下，臣还有事在身，先告退了。好，并肩王辛苦了一天，去吧去吧。王爷留步。王爷，今日是我生辰，谢谢你今天能来，更谢谢你扬了我大乾国威。公主客气了，臣是大乾的臣子，这都是臣该做的。王爷累了，该回去休息了。好，王爷好好休息，改日本宫再登门道谢。王爷，你受伤了，你怎么不早说？没事，一点内息震荡，休息一下就好。什么叫一点内息震荡？你都咳血了，你！阿如那公主，别声张。铁烈，带人护着王爷回府。是，王爷。回府是他们
那帮畜生敢伤王爷，我杀了他们！弟兄们，跟我杀过去，把那帮蛮夷全宰了！站住！你们想要全京城的人都知道我受伤了吗？王爷，他们伤了你，你吐血了。我小伤，没事。回府。护着王爷，回府。林姑娘，快来！别大惊小怪，我没什么事。快把楚州带来的大夫都叫来，给王爷诊治。苏统领，咱们带来的都是楚州最好的大夫，可林姑娘来了之后，那些大夫都说林姑娘的医术在他们之上，实在不好意思出手。是啊，统领，林姑娘说过，三息看不出的病，再诊多久也无用。可这次没什么大事，只是内息震荡，气血翻涌，好好休息几日，便能恢复如初。你们都下去吧。王爷，下去。是。阿若娜公主，进来喝杯茶吧。林姑娘，有话但说无妨。阿如娜公主不是外人，我楚州与草原早已是密不可分的一体，话都可以说。王爷，您身体的伤确实不严重，休息几日便能恢复。只是什么？林姑娘，到底怎么了？我身为女子，也知道王爷自我真意的威名，只是……妹妹啊，你说你，如今已是堂堂楚州王妃，怎么还这么胡闹？你平日帮柳家打理生意，从楚州到青州，从青州到徐州，再到草原，这些我们都看在眼里。可你这次非要亲自来怀州，万一有什么闪失，我回去怎么跟母亲交代？怎么跟妹夫交代？母亲出行前一宿没合眼，拉着我的手念叨了半宿，说映雪要是磕着碰着，你就永远别回楚州了。你听听，这是当娘的能说的话吗？哥，你唠叨一路了，不累吗？累，我能不累吗？一边是母亲的嘱托，一边是你的安危，我能不操心吗？你是王妃，是我那个威震天下妹夫放在心尖上疼的人。你要是有半点闪失，整个楚州都得翻天。母亲还是放心不下我。能不放心吗？你自小就倔，认定的事10头牛都拉不回来。可你是女子，又是王妃，何必这么拼？柳家的生意有我，有父亲，有底下的人在，哪里用得着你亲自跑这么远的路？哥，我不是拼，我是想帮他。我答应过他，要做他最坚实的后盾，帮他扩充军备。我不想一直被他保护在身后，我要站在他身边，和他一起面对。就算要帮他，也不用你亲自来啊，我们护着货来交割，不也一样吗？这批货的利润够柳家吃3年，更够楚州添一批军备。我不亲眼看着交割清楚，不亲眼确认万无一失，我睡不着觉。其实我知道，你来怀州不只是为了生意，你是想离他近一点，对不对？这批货再重要，也不值得我亲自送，更何况是你。怀州离京城近，办完事你就想去看他，对不对？我知道，你们刚成亲没多久，他就被召去了京城，这一去就是这么久，你天天盼，夜夜盼，连做梦都在念着他，我都看在眼里。行吧，
谁让我是你兄长呢？你想去，咱们就去。不过说好了，就一眼，看完咱们就得往回走。谢谢兄长。柳大公子放心，我带出来的这几百人，都是楚州军中百里挑一的勇士，个个以一当十。王妃在我这儿，一根头发都不会少。老王爷临行前亲自传信交代我，王妃要是少一根头发，回去就扒我的皮，我可不敢怠慢。临行前，正堂里，我求了母妃整整1个时辰。映雪，柳家做生意是好事，我也支持。可你是王妃，早就不是寻常商贾，路途遥远，万一磕着碰着，那个臭小子从京城回来，娘怎么跟他交代？母妃，打通这条商路，我们的货以后就能直达京城，就能帮夫君多添些军备。那也不行，你的安危比什么都重要。你实在不放心，不是还有你兄长吗？母妃，我想去，不只是为了生意。怀州离京城近，办完事，我想去看看他，见一面我就立刻回楚州，不耽误他的事，不给他添麻烦。王爷，你说这孩子怎么就这么倔呢？让他去吧，那丫头心里苦，刚成亲没多久就分开，她天天盼，夜夜盼，心里的牵挂藏不住。你说什么？你同意他去？我传令孙猛带几百名精锐跟着，扮成商队护卫。我亲自安排，绝不会让他有半点闪失。一定要多带些人，一定要护好他。儿媳不孝，让父王母妃担心了。去吧，万事小心，好好照顾自己。那小子要是敢欺负你，回来告诉我，姐姐抽他。记住了，我一定早日回来。夫君，我来了，你有没有在想我？王爷，我不懂武功，可方才诊脉时，我分明察觉到，您的神消耗得太过厉害，几乎快到透支的边缘了。神？什么神？这和王爷的伤有什么关系？王爷，我早听说您的自我真意天下无敌，可所谓自我真意到底是什么？今日您是否与高手对战？是不是动用了他？是，若不是动用了他，我未必能轻易打败那些人。动用他的时候，对外界的感知会变得极致敏锐，风的流动，光的明暗，周遭所有的气息都清晰得像刻在眼前，仿佛与天地消融，每一个破绽都在掌中。这就对了，我们大夫诊病讲的是神形合一，形伤易治，看得见摸得着，几副汤药便能调养。可神伤藏在肌理深处，隐而不发，最是凶险，也最不易察觉。没有一件器物，只凭3根指肘。您的外伤内息震荡都不算重，可您的神耗得太狠了，再加上什么？林姑娘，你倒是痛痛快快说啊，急死我了！再加上您运功之后，似乎饮用过一种烈性药酒。酒？是不是皇帝在大殿上亲自端给你的那杯？那杯酒本身或许是百年难遇的滋补佳药，寻常人饮用大有裨益。可它里面含着一味药材，与您此刻耗损过度的神相悖，非但不能滋补，反而会加重心神的耗损，如同在燃尽的炭火上再添一勺烈酒，看着炽烈，实则耗得更快，伤的是根本。依我推断，自我真意本质上就是在透支自身的神，换取短时间内的巅峰战力与极致感知。动用一次，事后好好调养，尚可恢复。可若长时间动用，或短时间内多次透支，便会伤及心神根本，日后怕是会留下难以逆转的隐患。王爷，您早就知道这些，对不对？我知道。你知道？你既然知道他伤神，为什么还要用？今日殿上那场碾压，是他用自己的心神硬生生扛下来的。我一开始为什么不肯动用，就是因为清楚他的弊端。上次圣山一战，我已经尝过这种滋味，只是今日我没有退路。
能领悟此道的，都是每个时代的绝对王者，可他们一生动用的次数屈指可数。王爷这次的心神耗损，比我预想的还要严重，再加上那杯酒的反噬，情况远比表面看起来复杂。我先去开几副汤药，帮您调养气血，稳固心神，暂且压住耗损的势头。可想要彻底恢复，不留隐患，还需要一味关键药材。什么药材？你尽管说。凭我草原的势力，再加上楚州的人手，就算上天入地，我也一定给你寻来。是九月青莲。九月青莲，那是什么？我从未听过。它的莲心是恢复心神耗丧的至宝，除此之外，再无其他药材可以替代。我现在就派人去寻，就算翻遍所有极寒之地，也要把这九月青莲找出来。公主不必白费力气，这九青叶莲可遇不可求。我也只是在古籍上见过记载，从未有人真正见过它的踪迹，就连这世上是否真的存在，都尚未可知。王爷，您现在最要紧的是安心静养，千万不能再动用那种功法，不能再损耗心神，否则心神耗损殆尽，就算有九月青莲，也回天乏术了。好，我知道了，你去开药吧。王爷保重，民女这就去煎药。王爷，你说皇帝那杯酒是无心之举，还是故意为之？我不知道。朕敬你一杯。别想太多，也许是我们想多了。皇帝未必有这般心思。还有，今日之事，无论是我心神耗损的隐患，还是那杯酒的蹊跷，千万不要说出去。传出去只会徒增风波，于我与楚州都无益处。我会帮你找到九月青莲的，无论天上地下，我一定会找到。东营四凶刃，西番12僧，北境神射手，30余人围上来，咱们并肩王一人一剑，全给收拾干净了。好，打得好！并肩王就是咱大前的战神，那些外邦蛮夷也敢来大前撒野，痛快，太痛快了！陛下，慌慌张张的，成何体统？出什么事了？陛下，成王殿下失踪了。你说什么？再说一遍！不只是殿下，王府里的护卫、侍从一个都不剩，府里空荡荡的，连一丝动静都没有。朕的荆棘重地，朕的弟弟竟能凭空消失！陛下，成王殿下昨日一早就带着府中所有护卫出了城，对外说是去城外庄园散心。属下带人搜了那座庄园，空无一人，仿佛从未有人去过。出城，再也没回来。那血是谁的？是他，是并肩王，是他动的手。有什么证据？有什么证据能证明是并肩萧动的手？回陛下，没有活口，成王殿下带出去的人一个都没有回来。从来没有信任过朕，从来都没有真正臣服。朕本想让你做朕最锋利的那把剑，替朕镇守大前，可你偏偏要跳出朕的棋盘，自作主张。
楚萧，希望你不要做朕的敌人，不然你会后悔的。成王的事，你应该已经知道了吧？刚收到消息。这位并肩王胆子可真够大的，竟敢在京城腹地对一个王爷下手。看来我们想法一样，这京城只有他敢。你说，陛下会怎么做？陛下恐不会善罢甘休，他在意的从来不是成王的死活，而是自己的掌控权被挑衅。当然，我们也不是没有准备。成王倒台，对我们未必不是好事。陛下若因此与楚萧反目，正是我们的机会。这些年暗中拉拢的官员掌控的那些兵力，也该派上用场了。公主，您喝点茶吧，天凉了。那些不是楚萧的，我该愤怒的，可我一丝愤怒都提不起来。成王那个祸害终于失踪了，这下我们再也不用受他欺压了。阳奉阴违，害了那么多人，终于遭报应，多亏了并肩王。成王没了，那个抢了我家铺子、害我儿子病死的狗东西，终于没了。姑娘，成王没了，苍天有眼，你可以安息了。外头都在传，是他杀了成王，我一点都不怕他。王爷，您一定要好起来。王爷，现下感觉怎么样？比昨日舒坦多了，你的药很管用。王爷过誉，都是您自身底子厚实。王爷，属下回来了，几位老大人都安全送到安置之处了。是，全都平安抵达。王爷，今日您真的要上朝？为何不去？全京城早已心照不宣，成王的事是您出手。他再怎么不堪，也是皇室宗亲，是陛下的亲弟弟。您这般做，等于扫了皇室的颜面，万一陛下借机发难，后果不堪设想。王爷，咱们回楚州吧，现在就走。趁流言还没坐实，趁陛下还没下明旨，我们几百兄弟护着您一路南下，我就不信他们敢追到楚州去。王爷，苏统领说的对，弟兄们就是拼了这条命，也定会护您周全。眼底极快地掠过一丝不易驾驭的暖意。我们只有数百人，中州有近10万驻军，京城的禁军、御林军加起来也有2、3万。我们数百人，就算个个以一当十，能杀出重围吗？王爷，我们就是拼死也要……我知道，我从不怀疑兄弟们的忠诚，也不怀疑你们愿意与我同生共死，但是还没到那一步。我昨日刚击败3方使团，扬了大前国威，这个时候陛下不可能罚我，他要的是稳民心、立威慑，罚我，对他没有半点好处。况且3方边境我还是不放心，今日上朝，我想提醒陛下。王爷，您的身体真的撑得住吗？吃了你的药，已经好多了，多谢你。不敢当，都是民女应该做的。并肩王，昨日一战真是惊世骇俗，那枪法，那身法，本王这辈子都未曾见过。何止未曾见过，简直是闻所未闻。并肩王天下第一，名副其实。这楚萧是。在朕的京城，朕的眼皮底下，悄无声息杀了成王。并肩王来了，
昨日辛苦你了，那一战朕看得热血沸腾，有你在，朕这心里踏实多了。陛下过誉，臣不过尽忠职守，为国出力，乃是分内之事。哈哈哈哈哈哈！好一个分内之事！要是满朝文武都有并肩王这份忠心，朕何愁天下不安？陛下，三方使船今日虽落败退走，但其狼子野心绝不会就此消散。还请陛下提早布防，以防外敌而入。并肩王考虑周全，所言极是。朕即刻下旨，浙州、蜀州、幽州三地立刻加强戒备，中州大军即刻加紧操练，绝不给外邦蛮夷可乘之机。对了，有件事，朕要告知众卿。成王昨日派人来奏，说久居京城烦闷，打算离京一段时间，四处游历散心。朕已经准了。朕给足了你体面，朕忍下了杀弟之恨，忍下了你无视皇权的狂妄，你最好识趣，乖乖做朕手里的剑。行了，这事就到这里，不必在意，退朝。并肩王，这一场功，本王要替你庆一庆。王爷，今日朝堂之上，陛下并未对您责罚发难吧？您心神损耗太重，万万不能再受半点波折。浅浅的，放心，陛下非但没有为难，还依我所言即刻下旨，令各州加强边防戒备，一切安稳。王爷快饮下这盏安神茶，好好稳住心神。哈哈哈哈哈哈！参见并肩王。你怎么来了京城？可不是我一个人。别是梦。夫君，映雪，是你，真的是你，我不是在做梦。是我，夫君，我来看你了，我好想你。夫君，别抱了，这么多人看着呢。你怎么会来京城？这么远的路，累不累？路上有没有吃苦？有没有人欺负你？夫君，你先听我说完。我求了父王母妃，一路北上，怀州的事办完了，我就想着离你这么近，不来看看你，实在不甘心，所以就来了。傻丫头，这么远的路多危险！有孙将军护着，不危险。末将孙猛参见王爷。孙将军，你也来了。王爷，咱们可想你了。弟兄们天天念叨什么时候能再见着王爷。这次能护送王妃来京城，末将高兴的几手没睡着。好，今晚不醉不归。是，末将遵命。你肯定累了吧？我跟你说，京城有好多好吃的，我让人全拿来，你尝尝。来人，把府里好吃的都拿来，快！京城有一家铺子，点心特别好吃，我这正好有，还有他们这边的酱牛肉，跟咱们楚州的不一样，你肯定没吃过。好，都听夫君的。刘公子，那个秦将军，我呢？我什么我？您我大老远从楚州来，一路护送我妹妹鞍前马后，累死累活，现在没人管我了。笑什么笑？没笑没笑。柳公子您里面请。哼，记得给我也拿点好吃的，我也饿了。柳公子，王妃既来了，那她身边的婢女绿萝姑娘是不是也一同来了？是啊，那丫头在后面收拾行李呢。啊，我去迎迎她。都坐，都坐。今日咱们高兴，一醉方休。王爷，末将敬您。一路听闻您扬威京城，末将心里痛快。王爷，
属下也敬您，护您平安是属下的本分。孙将军一路护送我进京，舟车劳顿；苏统领、秦将军在京城寸步不离护卫王爷，劳苦功高。映雪以茶代酒，敬3位一杯。王妃折煞末将了，不敢当，不敢当。护王爷是末将分内之事，何谈辛苦？夫君，我听说这府上还有一位林姑娘，便是那位侯府的千金林青诗姑娘。夫君，我虽远在楚州，却也听闻了你的事。林姑娘是因你才蒙难，咱们断不能怠慢了人家。去，请林姑娘过来一趟，就说我和王爷请她一同用饭。去吧，快请林姑娘。昔日见瑶光公主，只觉人间绝色。民女林青烧见过王爷，见过王妃。林姑娘，快别多礼，快请坐。不敢，不敢，民女只是叨扰，怎敢与王爷王妃同席？林姑娘，你的事我都听说了，你本无错，错的是成王那个恶人。说起来，这座宅子本是你们侯府的，真论起来，我们才是客人，你才是主人，哪有主人坐着，客人站着的道理？王妃言重了，民女不敢当。夫君，尝尝这个清蒸鱼，鲜嫩得很。这个时蔬新鲜，你多吃点。林姑娘，别光坐着，多吃点，看你瘦的。夫君，你没有欺负过林姑娘吧？当然没有，映雪，你别瞎想。王妃，王爷对我很好，从未欺负过我。是吗？夫君英雄救美，本就是大丈夫所为呢。明风，来喝酒，别光顾着吃菜。喝，王爷我陪你。林姑娘，多吃点，别客气。王妃，您真的很好，民女觉得只有您这样的女子才配得上王爷。林姑娘，你也是个好姑娘。来，诸位，再饮一杯，庆祝今日团圆。夫君，我累了。走，我带你去歇歇。夫君，最近咱们的生意做得很顺利呢。哦，说来听听。楚州的粮食今年大丰收了，父王听你的意见，各州县开荒种田，又修了水利，收成比往年多了30%，军粮库都快装不下。父王说得盖新粮仓了。还有通商，楚州、青州、徐州的商路彻底打通了。草原那边阿如南公主帮了大忙，羊毛、皮货、马匹一批接一批往回运。怀州这次也谈成了几笔大买卖，以后咱们的货能直接从怀州到中州。还有外公留给你的那些地契、房契，都换成了粮草和军饷，1文钱都没浪费，全用在了咱们的士兵、咱们的百姓身上。映雪，夫君，你听我说完。如今粮草充足，军饷充沛，你想做什么就大胆去做，不用顾及家里，不用顾及银钱，有我们在，你尽管放手去闯。我不想你威震天下，可我还是骄傲。我的夫君是威震天下的并肩王，我的夫君是大钱的屏障，我为你骄傲，比什么都骄傲。你真好。全体转向。映雪姐姐，阿如那公主，好久不见。我今日来拜访王爷，听下人说姐姐也在。姐姐你又标致了，比在草原时还要温婉动人。公主才是英姿飒爽，风采更胜往昔。姐姐来京城怎么不提前知会我？
我好亲自去城外接你。在怀州处置了几笔生意，顺道来看看夫君。走得仓促，就没打扰公主。想必生意做得极红破吧？多亏公主从中周旋，草原的皮毛、良马在楚州、青州、徐州乃至怀州都供不应求。那是自然，你们中原的茶叶、丝绸在草原上更是抢着要。我阿爸天天念叨，说这笔通商让草原百姓的日子好过了10倍。听闻王爷昨日与三国使团一战，惊震京城。我刚入京，便听得满城议论。公主当时定在现场吧？他刻意瞒着他，心神耗损，引伤未愈。草原各部、楚州两地内卫要才必须寻到，绝不能出半分差池。王爷自是天下无双，东瀛4兄刃，西番12僧，北境神射手，尽数败在他枪下，半分还手之力都没有。姐姐这次来京，打算住多久？全看夫君安排。他公务繁忙，我便陪他几日；他若得空，我便多守着他些。对了，王爷此刻正在演武场看亲卫操练，咱们一同去看看。好。王爷，我们来看你了。你们怎么一同过来了？我准备返回草原处理部族事务，特来向王爷辞行。正巧遇上映雪姐姐，便一同来了。夫君，累不累？不过是观阵指点，不累。王爷与王妃恩爱笃深，真是让人艳羡。殿下，咱们就这般回东营了？回去，自然要回去，但楚萧这笔账没完。回东营后，我立刻去求父亲，请宫本剑圣出山。宫本剑圣，楚萧一人击溃4兄刃，扫尽东营武者颜面。剑圣一生好胜，怎容得下中原有人压过东营武道？王子，咱们尽数败在并剑王手中，回去该如何向王交代？如实回禀，打不过，便是打不过。可我们打不过，不代表西番无人能敌的。你忘了洛桑吞珠？你是说那位天生痴傻的大力尊者？他生来痴傻，不通人事，却天生神力。我幼时见过他一次，10几岁年纪，单手举起千斤大鼎，徒手猎食。他心智如幼童，却只听我父王一人号令。若父王肯让他出手，那位真能打得过并剑王？我不知道，但这世间若还有一人能败楚萧，必是洛桑顿珠。楚萧，此次大败，回去如何向首领交代？如实交代，1五1十，告诉父王楚萧有多狂，有多强。唯有如此，父王才会下定决心，下一次，我北境铁骑必踏平中原，取楚萧首级。好好养伤，别再应征。我回去后会尽快找到9月青莲。辛苦你了，路上小心。草原的部族事务也多劳你奉心。跟我客气什么？映雪姐姐，下次我们再见，定要好好叙叙。公主保重，一路顺财。陛下，臣离楚州已久，挂念楚州百姓与军政要务，恳请陛下恩准，让臣返回楚州料理各项事宜。并剑王为何不多住些时日？如今边疆未稳，有你在京城，朕也能安心几分。楚州那边确有诸多亟待处理的事务，臣不敢耽误，恐误了大事。陛下放心，若陛下有任何需要，只需一道旨意，臣必星夜兼程，第一时间赶回京城。
等东瀛许诺的钱财到账，先收拾安王、端王。好吧，既然并肩王执意要走，朕也不强留。不过临行前，朕要好好赏你一番。臣谢陛下隆恩。并肩王留步，怎么就要走了呢？京城好玩的地方你都没去过，本王还想带你逛遍市井，尝遍中州美食，尽尽地主之谊。这些日子你一直忙着对付那些使团，咱们几人都没好好聚过。这一走，不知何时才能再见。多谢两位王爷盛情，只是臣离家太久，急于回去，只能辜负两位王爷好意。那今天无论如何不能走，去本王府上好好喝一顿，算给你送行。并肩王，就赏我们一个薄面，喝一杯再走也不迟。都出去。并肩王，如今边疆恐怕不安稳，东瀛、西番、北境都对你怀恨在心。日后若是陛下找你借兵镇压边疆，稳固朝局，你会怎么做？臣是大前的臣子，识君之路，担君之忧。朝廷真的需要，臣自然义不容辞。只是楚州兵马离京城甚远，若是事发紧急，怕是有心无力，难以及时赶到。如今朝廷软弱，陛下耳根子软，恐难成大事。我们兄弟俩上次跟你谈的，咱们三人共同上奏，请陛下立我们三人为摄政王，辅佐朝政，你可有决断？该来的终究还是来了。此事事关重大，臣不敢贸然决断。臣先回楚州与父王商议一番，再给两位王爷答复。等收拾了重合地，他要么站队，要么铲除。不谈这个了，喝酒，喝酒。并肩王乃国之栋梁，功不可没。日后若有难处，尽管开口，咱们兄弟定当鼎力相助。并肩王怎么又来了？可是还有什么未尽之事，或是对朕的赏赐不满意？陛下，臣斗胆有一事相求，恳请陛下恩准。哦，并肩王有功于朝廷，何事竟需如此郑重？说来听听。臣求陛下一道旨意，为怀远侯府平反昭雪，洗去谋逆污名，还林青书一家清白，归还侯府旧宅，恢复其族人身份。准了，谢陛下隆恩。臣替怀远侯府族人，替林青书，谢陛下仁慈。行了，起来吧。你为朝廷出生入死，立下赫赫大功，这点小事，朕还能不答应？莫要再这般多礼。王爷留步。见过公主。听说王爷今日便要离京回楚州了，能不能请王爷陪本宫喝一杯茶？好。时间过得好快啊！第一次见王爷的时候，仿佛还在昨日；第一次与王爷一起吃饭、一起说话，也好像就在昨日。没想到，转眼之间，你就要离京了。或许，公主，都说楚州兵强马壮，民风淳朴，草原更是天高地阔。不知道本宫有没有机会去看看？公主若喜欢，随时可以来。楚州上下还有草原的部族，定会扫榻相迎。哪有那么容易？自从出生，本宫就被困在这京城里，被困在这高高的宫墙之内，像一只关在金丝笼里的雀鸟。有时候本宫在想，如果我是一个寻常百姓家的女子，该有多好，想去哪里就去哪里，可以拥有自己想要的生活，而不是像现在一样。公主羡慕百姓的自在，可天下的女子又何尝不羡慕公主？公主生来锦衣玉食，万人敬仰，不用为生计奔波，不用为安危担忧。宫外无数百姓女子，为了一口吃的，朝不保夕，颠沛流离。这世间从来没有两全之事，怕是全天下的女子没有一个不羡慕公主。全天下的女子都羡慕我，也包括你的王妃刘映雪吗？能给本宫说说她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吗？映雪是一个很漂亮很好的人，温柔坚韧，
也很执着。当初所有人都以为我战死了，尸骨无存，她不顾世人非议，穿着大红嫁衣，嫁给了我的灵位，守着我的空府，从未有过半分动摇，直到我活着回来。果然是世间奇女子，这般深情，这般坚韧，难怪王爷会这般珍恕她。听你这么说，本宫真想见见她。会有机会的。日后公主若有机缘去楚州，我让映雪陪你好好逛逛。公主，有一件事，我一直朝堂之上。因我杀害使团一事，许多人为我求情，陛下一直犹豫不决。可你只走到陛下身边，在他耳边说了几句话，陛下就彻底放弃了追究。我很好奇，你跟陛下说了什么？王爷，此次一别，山高水远，恐怕日后再无相见之日。本宫为你和王妃准备了一些薄礼，算不上贵重，却也是本宫的一片心意。祝你们百年好合，白头偕老，岁岁平安。本宫累了，就不送王爷了。王爷一路保重，莫要忘了京城。怎么了？陛下没有答应你的请求吗？还是出了什么事？怎么了？是不是受委屈了？有什么事跟我说，好不好？没事，一种很不好的预感。映雪，这次来京城，那些有名的绸铺、胭脂铺，你念叨过的名胜古迹，一个都没带你去，委屈你了。京城虽繁华，我还是最喜欢楚州。那里是我们出狱的地方，是我们拜堂成亲、许下一生诺言的地方。那里有我们的父母，有姐姐，有跟你出生入死的兄弟，还有我们的王府，院外那棵老槐树，我们一起走过的每一条青石板路。有你的地方，才是最好的地方。楚州，才是我们真正的家。好，咱们回家，回楚州。王爷，那个药方我已经亲手交给苏统领了，您一定要按时喝，千万不能间断，最好也不要再饮酒操劳。会的，我都记在心里了。这些日子辛苦你了，林姑娘。林姑娘，以后若有机会，一定要来楚州做客。我们楚州虽比不上京城繁华，却也山清水秀，有辽阔的田野，有清澈的河水，还有我和王爷，定会好好招待你。民女林清溪，祝王爷五运昌盛，祝王妃万事顺遂，祝你们百年好合，恩爱一世，生生世世永不分离。林姑娘，起来吧，照顾好自己。往后若是有任何难处，就派人传信。京城这边有苏镇的人，他们会尽全力帮你。忘了过去的委屈，好好跟你母亲和弟弟过日子。对不起，王爷，对不起。恭送王爷，恭送王爷，王爷走好，王爷一路平安。一定要给王爷尝尝。楚州王世无双，圣山一战震四方，救姑娘闯四方，护百姓守家汤，大前战神北冥洋。王爷走好。臣何德何能？劳陛下亲自相送，臣惶恐。并肩王护大前百姓安宁，扬大前国威，朕亲自相送，理所应当。朕盼着你早日打理好楚州事务，若朝廷有需，你定要及时回京，为朕分忧啊！多谢两位王爷这些日子的照拂，王爷保重。并肩王客气了，日后若有难处，尽管开口。一路顺风，盼着日后再见。周大人，保重身体。
走。夫君，你编的这是什么呀？歪歪扭扭的，分明是四不像呢。四不像也是蚱蜢，是我给你编的蚱蜢。秦哥，你今天怎么老往马车那边瞟？是看路呢，还是看心上人呢？我看路。绿萝，你觉得秦风这人怎么样？他挺好的。妹妹，草原那条皮货线，明年能再扩3场。那帮牧民尝到了甜头，现在都把皮货脚攒着，等咱们去收。怀州这边我也谈了几家商行，以后咱们的货不用绕远路，直接走怀州往北。苏震，何事？王爷，京中出大事了。说，浙州临海、宁远、定坡、永昌、新安5郡，陛下亲自下旨，割让给东营了。你再说一遍。东营许给陛下2座银矿，陛下急于扩充军备，便答应了，亲自下旨，把浙州5郡拱手送了出去。还有一件事。说，瑶光公主在我们离开京城的第2天就离京了。离京？去哪儿？东营。她答应嫁给东营大王子，那个号称东营未来继承人的大王子。她说，本宫累了，就不送王爷了。她想起那个结局，尸骨无存。你们加速前进，全速赶回楚州，务必将王妃与柳公子安全送到府邸。苏震，传我命令，命陈通为主将，张成、刘芒为副将，加孙猛、秦风一同领兵，立刻征调楚州10万大军，星夜兼程，奔赴浙州。夫君，不可！没有朝廷圣旨，你私自调兵入浙州，就等同于谋反，天下人都会指责你，陛下也绝不会放过你。映雪，我知道。可浙州5郡的百姓怎么办？那些即将被东营残害、流离失所的百姓怎么办？我就是忍得太久了，忍得看着国土被践踏，忍得看着百姓被欺凌，忍得看着一个女子用自己的一生去填补皇权的贪婪。无论天下人怎么看我，无论朝廷准备怎么对我，这场仗我必须打。末将遵命。王爷，您说你们，那您呢？您要去哪里？公主嫁去东营，就是前不久被并肩王打得屁滚尿流的那帮蛮夷。10天前，瑶光公主远嫁东营，浙州5郡割让。浙州5郡说割就割。当年东营人屠了浙州2城，是并肩王提着脑袋替百姓报的血海深仇。现在朝廷反手把地送给仇人。七弟，皇兄这到底是唱的哪一出？还能是哪一出？急着拿银矿养兵，扩充禁军，摆明了是要先对我们下手。用浙州5郡换2座银矿，皇兄这笔买卖打得一手好算吧？我们不能坐以待毙。西番那边我已经派人，北境交给我。廷朝，陛下，周大人他们说您不见，他们就长跪不起。让他们滚！周大人他们年事已高，90多岁的老太夫也在，若是动出意外，陛下，浙州5郡数10万百姓世代耕种的家园，祖祖辈辈的根，就这么送给东营，他们怎么活呀？
是楚伯勋是用命换的疆土，哪有拿祖宗基业、百姓家园做买卖换银子的道理？够了！你们只看得见眼前这几寸土地，看不见国库空虚，看不见禁军连军饷都发不出来。朕先用东营的银子扩军固防，等朕大权在握，连本带利再拿回来便是。假公主割疆土，这是千古奇耻啊！楚伯兄，你真以为朕不敢杀你？陛下，臣老了，不懂陛下的宏图大略，自觉无力再辅佐陛下。臣请辞。臣等请辞。准了，你们全都给朕滚！公主殿下，过了前面这道山口，便出中州，进入浙州地界了。公主，李统领，末将在。让我再看一眼中州吧。浙州刺史周文广参见公主殿下，下官在此恭候多日。浙州总兵韩勇参见公主殿下。继续前行。包子好喽！我的包子呢？混蛋，谁他妈偷我包子？那是老子饿了一天的口粮。对不住，急着赶路，借你个包子。你再等会儿，后面有人来，让他们给你结账。你别跑，有种站住！老子揍死你这个偷包子的贼！行了行了，一个包子而已，犯得着气成这样？怎么不知道？老子饿了一天了，穿得倒像个样子，居然偷包子，就是个骗子！再给我来一笼。孙振，快，再快点儿！都等1个时辰了，连个人影都没有，果然是个骗子。我真是傻，居然信他的话。小伙子，别气了，你看那人骑的马，那速度，绝对是个贵人。贵人哪能欠你一个包子钱？什么贵人？贵人会偷包子？各位，刚才有没有见过一个人骑马经过，穿玄色劲装，骑黑马，跑得特别快？见过，往那边去了，早就没影了。走，全速追！对了，他拿了我的包子还没给钱呢。你看，我说吧，那是贵人，哪能欠你一个包子钱？我刚才还喊着要跟他单挑，那人到底是谁啊？周大人，撤离的事一点都不顺利，百姓们没有一个愿意走的。我们只是传达陛下的旨意，没别的办法。马上东营人就来接手了。周大人，咱们真的就这么走了？您是不是早就盘算好了，带着这些年搜刮的金银去中州享清福，哪管我们这些人和百姓的死活？张衡，你放肆！末将放肆。大人，您看看外面的百姓，再看看您手里的玉图，这是我们的家。给老夫站住！张衡，你站住！让他们让开，别挡着路，耽误了行程，谁也担待不起。诸位父老乡亲，朝廷有令，临海、宁远、定波、永昌、新安5郡要割让给东营人了。3日内，所有人必须撤离，可以撤到浙州剩下的4个郡，也可以去中州，朝廷会安排接应。大人，老汉我今年73了，从爷爷那辈起就住在这儿。老汉的爹、老汉的爷爷都埋在后山的坟地里，老汉活不了几年了，死了也想埋在那儿陪着他们。可现在，老汉连埋的地方都没了。娘，咱们去哪儿啊？这不是咱们的家吗？大人，咱们浙州2郡的仇还没报呢。
当初东瀛人屠了咱们2郡，杀了咱们20万乡亲，那些血还没干啊！那20万乡亲就白死了吗？咱们这些活着的，就只能眼睁睁看着家被抢。我也不走，我也不走，这是我的家！诸位乡亲，我知道你们难受，我也难受啊！我生在这儿，长在这儿，我的爹娘，我的强娘孩子也都在这儿，我比谁都不想走。可这是朝廷的旨意，我是个军人，不能抗命，我也没有办法呀。活着，活着最重要啊！只要人活着，就还有回来的可能。走吧，都走吧。今日之内，咱们的军兵全部撤离。乡亲们，你们自己看着办吧。主峰，快些！主峰，再快些！诸位大爷，我们走，我们这就走。求你们高抬贵手，让我们收拾点干粮，哪怕1口也行。走，可以，东西留下，粮食留下，所有值钱的都留下。大爷，一点干粮都不带，我们怎么去中州？路上几百里地，有老人，有孩子，会饿死的。那我不管，你们的皇帝已经把这5郡割给我们了，这里的每一粒粮食，每一块石头，都是我们东营的。死在路上，也是你们的命。放开他！放开我媳妇儿！你们这群畜生！这样吧，女的留下，男的滚。留下的或许还能活。军爷，使不得！这些都是我们的妻女，是我们的亲人啊！八嘎！既然不走，那就都别走了，一个不留，全杀了！娘，你醒醒，娘！别怕，孩子，我来了。别怕，我不是坏人，我是来帮你的。娘，我娘他不说话了，娘告诉我，来了说话我能听懂的人，我就得救了。可是娘不陪我了，刚才我可乖了，受伤了都没有叫出声。乖，别哭，有我在，我不会再让任何人伤害你了。什么人？在这里干什么？喂，你是中原人？不要，我不要！别怕，现在我们就送这帮杂碎下去，给你娘道歉。孩子，别睁开眼睛。来人！快来人！有强盗！你是谁？就凭你，不配知道。杀了他！谁能取他狗命，重重有赏！大哥哥，可以睁开眼睛了吗？可以了。大哥哥，你怎么了？你受伤了？没事，就是有点累，休息一下就好。大哥哥，你流了好多血。不怕，
没事，休息一下就好。来人，末将在，速传李牧、陈寅、张成、刘莽军中诸将，即刻来见本王。王爷醒了，快！王爷醒了！你昏了整整1天1夜，下次属下就算跑死马，也绝不再跟丢您。我没事，头晕了一阵，不碍事。幸亏带着林姑娘给的药方和药材，才勉强稳住伤势。您千万别动。大哥哥，你终于醒了，我一直守着你呢。没事了，大哥哥没事了。柘州公主的车驾到哪儿了？已经全部撤光了。王爷，东瀛人在5郡境内如入无人之境，连半分抵抗都没有。混账！公主的车驾按行程算，再过1日就到临海郡，东瀛的接亲使者也快到了。好，还好赶得上。可那些太守县令，全是贪生怕死之徒。旨意一到，先搜刮完百姓的金银衣染，带着家眷眷款就跑，守军跟着一块撤了，留下来走不掉的，全是手无寸铁的老百姓。他们正往中州和剩下4郡逃窜，有的已经跑出上百里。派人去追。王爷，咱们不到200骑，人手本就不足，还要分人去追。我再说一遍，派人去追。他们回不回来是他们的事，可他们带走的每一分金银都是百姓的血汗，必须尽数追回。楚州大军，老王爷收到密信就调兵，最快也要半个月，粮草辎重更慢。眼下实在人手短缺，5郡守军的态度军令如山，他们不敢抗命，大多跟着上官跑了。只有少数几郡有士兵自愿留下，零零散散，成不了规模，挡不住东瀛人。把咱们手上所有的人全部派出去。全部派出去，您身边就没人护着了。您的伤还没好。我需要人护着，我只是累了，并非废了。告诉各地守军，不要放弃抵抗。楚州的援军人马正在路上，愿意留下来并坚守百姓的，就拿起手中的兵器；不愿留的，自行离去，绝不强求。再想尽一切办法通知各村各寨，让百姓先撤，保命要紧。告诉他们，我楚萧发誓，3月之内必破东瀛，驱尽蛮夷，还这5郡百姓一个太平家园。属下遵令，定不辱使命。大前御林军副统领李真奉旨护送瑶光公主和亲，敢问阁下是？在下山田一郎，东瀛大皇子殿下心腹，奉命前来迎接瑶光公主。辛苦李统领一路奔波，既然大人已到，便请随我同行，抵达驿馆再行交接。按我东瀛婚俗，新娘须着我方服饰前往王都，以示对王室的敬重。还请公主换装。公主乃大前金枝玉叶，奉旨和亲，自当遵我大前礼事。如今尚未到达东瀛地界，便要公主换着贵方服饰，有损我大前颜面。柘州5郡已归东瀛管辖，此处就是我东瀛地界。客随主便，请李统领勿要为难在下。李统领，宣圣旨吧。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自有朕之胞妹瑶光公主，温婉贤淑，德容兼备，今与东瀛大王子结为秦晋之好，特赐和亲东瀛，永固邦交。钦此。圣旨已宣，前路尚远，请公主移驾我方车驾。大王子已在王都备妥婚事，莫要耽搁了时辰。按我东夷习俗，送亲接亲双方需共同见证公主签下婚书，方可启程。请公主移步。公主殿下签完婚书，咱们便可启程。这是怎么回事？此事乃我东瀛皇室的决定，非在下所能做主。原本拟封公主为正妃，可陛下认为中原与东瀛血脉有别，后代恐难服众，故而暂封侧妃。大王子对公主心意深重，公主贵为大前公主，日后在王室之中依然享有尊贵待遇。心意深重，尊贵待遇。山田大人，你欺人太甚！我大前公主奉旨和亲，岂能屈居侧妃之位？公主既然奉旨和亲，
便须遵守我东瀛礼制。李统领莫要多言，免得自讨没趣。八个，哪门的人？带着你的东西，滚回东瀛！我说，滚回东瀛！再敢多待一刻，今日你们一个都别想活着离开。你怎么来了？你是何人？敢杀我东瀛武士，还敢破坏我们和亲？瞎了你的狗眼！这位便是威震天下的并肩王。并肩王，纵你是并肩王又如何？杀我族人，毁我和亲，是要挑起两国刀兵吗？杀了，便杀了，你能奈我何？回去告知你家王子，还有你那肉蒙天皇，人是我楚萧杀的，这事远未了结。昔日欠我大钱的，我必一一讨回。公主殿下，这究竟是你大前朝廷之意，还是他并肩王一人的意思？并肩王，万万不可！我等奉旨和亲，您这般行事是要陷公主于不忠，陷大前于不义啊！你算什么东西，也配质疑我家王爷？昔日在京城，就是你率御林军押我家王爷上朝受审吧？今日又敢拦路，你若不服，便来与我战上几招。公主殿下，您快说句话呀！为什么？东瀛狼子野心昭然若揭，就算你以一生幸福为祭，也换不回真正的和平。还有，昔日公主殿下曾言想去楚州看看，你尚未踏足楚州地界，怎能远赴东瀛，入那虎狼之地？那日凉亭里的一句话，他还记着。这是皇兄的意思，你要抗旨吗？如果陛下认为保家卫国是错，那就是错吧。不管陛下意下如何，不管天下之人如何看待我楚萧，今天本王在这里，你便去不了东瀛。并肩王的好意，本宫心领了，可本宫的决心已经下了，你退下吧。好。八个，杀了他，为山田大人报仇！起风！住手啊！公主，眼下该如何是好？帮并肩王。公主，帮并肩王！弟兄们，杀光给我上这帮狗娘娘的东西！并肩王，末将之前多有得罪，今日跟你并肩杀敌，算是赔罪了。把弟兄们的尸体收好，好好安葬。还有，记下他们每个人的名字，家中父母妻儿皆由我楚州赡养。属下遵令。好了，已经没有退路了。王爷，咱们接下来怎么办？消息用不了多久就会传回东瀛，到时候他们必定亲兵来犯。先去浙州安远郡，那里是刺史治所，消息最灵，也能聚拢撤退的守军。到了那儿，再议后续对策。先前我已派亲卫去通知附近村民撤离，人手不够，李统领，劳你多派些人，火速赶往其他郡的村落传令，务必让百姓尽快撤离。末将遵命。
公主，你回京城去吧。这周的事是我挑起来的，理应由我来收场。这里刀枪无眼，你留在这儿太危险。这个消息瞒不住的，东营接亲队伍全军覆没，用不了多久，必定会传到京城，传到皇兄耳朵里。我知道。那你真的不怕？皇兄最看重皇权，你抗旨不遵，斩杀东营接亲使者，如今还要私自插手浙州战事。公主，这天下从来不是一个人的天下，这天下是天下百姓的天下。陛下或许会怪罪我，恼我抗旨私自动兵，可浙州百姓绝技不会。他们要的从来不是什么皇望威严，只是能安稳活下去，不受蛮夷欺凌，这就够了。我已传令楚州调兵入浙州，赶来支援。公主，咱们怎么办？给京城传信，就说东营使者在接亲途中故意羞辱本宫，本宫为了大前尊严，不得不撕毁和亲婚约。公主，然后和东营接亲的队伍起了冲突，东营使者率先动手，我们被迫反击，所有罪责都由我一力承担。李统领，本宫不回京城了。您不回京城，要去哪儿？浙州战事一触即发，太过危险。这里是浙州，不是楚州。他身边只有10几骑亲卫，前路凶险，我怕他出事。无论公主想去哪儿，末将都一定护您周全。走，跟上并肩王，护好公主。遵令。王爷，您在愁什么？楚州大军一到，这仗我有把握赢，可调兵运粮草整针备，哪一样不需要时间？父王那边赶不赶得及，我不知道。还有浙州守军，这些年被东营压着打，上次2军遭偷袭被屠，他们连一次像样的反击都没打出来，战力如何，我心里没底。再者，我这个并肩王在楚州说一不二，可在浙州，当地文武认不认我，难说。王爷，您在浙州的名声谁不知道？您替2郡百姓报了血仇。百姓认我，当官的未必认。刺史总兵手握兵权，凭什么听我一个外藩王调遣？中州军本该是最强的，可那是朝廷之下，没有圣旨调不动。我刚抗旨毁了和亲，陛下怎么可能下旨让中州驰援？王爷，您是担心浙州刺史和总兵不配合？没有他们修筑，这仗难打。要不咱们到了之后，直接拿下这2人，兵权攥在手里，谁不服就杀谁。要是这么容易，青州、徐州早就被楚风握在手心了。人心不是靠刀架在脖子上换来的，先到了再说。城已经满了，你们去别的郡。军爷，其他郡也这么说，你们让我们去哪儿？我管不着，再闹就放箭了。军爷行行好，孩子还小，走不了远路，求您让我们进去吧。中州那么远，我们怎么走得到？这把老骨头肯定要死在路上了。这帮混账，百姓都到这份上了，他们居然闭门不纳。别动，王爷。现在不能跟守军起冲突，这里有没有东营探子，我们不知道。你忘了我说的，最重要的就是时间吗？叫你们主事的出来说话。你是什么人？你稍等，小人马上去禀报总兵大人。开城门！啊，大人，这开！大人请。
凭什么他们能进，我们不能？让我们进去啊！末将韩勇参见并肩王。刺史何在？王爷，请随末将前来。并肩王来此是帮本宫的，你还有什么想问的？并肩王威震天下，此番是本宫邀他随行送亲，可是谁料东瀛人根本无半分和亲诚意，反倒当众侮辱本宫，为保大前颜面，本宫不得已下令出手。你还有什么不清楚的？公主殿下，和亲失败了。不仅失败了，东瀛的接亲队伍已被我们尽数斩杀，用不了1天，东瀛那边必能收到消息。眼下你们只需听并肩王的，尽快送百姓撤离，整顿兵马，准备迎战。开战！陛下知道此事吗？我已派人快马传讯给皇兄。现在最重要的是整顿部队，做好迎战东瀛的准备，莫要让浙州百姓再遭屠戮。他要把和亲失败、斩杀使团的罪责一起揽下。你在质疑本宫？下官不敢，下官绝不敢质疑公主殿下。中州那边，我会亲自写信给魏忠诚和赵郡守，让他们接应百姓。你只管放心去做，不必顾虑中州那边的阻拦。银钱粮草的事，本宫做担保，楚州必定如数补上，绝不会让浙州为难。国库空虚，人尽皆知。公主之尊加楚州信誉，才打得住他们的心。下官遵命。韩总兵，即刻安排人手，按公主和王爷的吩咐去做，护送百姓前往中州，同时传令其他3郡，让他们也同样安排人护送百姓，做好准备。末将遵命。王爷、公主，接下来咱们该如何部署兵力？目前，浙州能调动的兵马有多少？请公主、王爷恕罪，安远郡能随时调动的兵马大约15000人，其他3郡每郡大概1、2千，最多不过3000，再加上从北土2郡撤下来的溃散守军，满打满算，浙州全境能集结的兵力，恐怕不到3万。3万？周刺史，你上报朝廷的不是说浙州有10万大军吗？怎么现在只剩下3万？公主殿下，您有所不知，京城那边已经1年多没给浙州发过粮饷了，兵卒吃不饱穿不暖，谁肯来当兵？这3万兵马还是靠本地粮草勉强维持才留住的人啊！现在不是追究这个的时候，先解决眼前的战事要紧。安远郡的15000人立刻集结待命，随时准备迎战。另外，派人快马传令其他3郡郡守和校尉，以最快的速度赶来安远郡，商议部署战事。还有，派出所有可用的探子，全方位探查东瀛动向，兵力、粮草、进军路线，任何风吹草动，第一时间回报，不得有半分延误。末将遵令。公主殿下，东瀛战力凶悍，咱们这3万兵马怕是难以抵挡，不知朝廷那边后续可有援兵安排？我已在信中详述浙州局势，恳请皇兄派援兵支援。放心，用不了多久，朝廷的援兵就会到。这公主骗人的本事倒是不俗，援兵是有，得从楚州来。你再说一遍，山田的接亲队伍怎么了？启禀大公子，山田大人的接亲队伍全军覆没，无一生还。4、500精锐武士，你告诉我，一个都没回来！是，现场只留下我东瀛武士的尸首，还有并肩王的枪法痕迹。是那个打败四兄人，让我东瀛颜面尽损的楚萧。死者伤口枪法凌厉，和4人描述的一模一样，动手的必定是楚萧本人。浙州的内应也证实了，并肩王确实到了浙州。好得很，敢动我东瀛的人坏我的事。瑶光那个女人呢？据报，瑶光公主跟着楚萧进了浙州安远郡。本王子屈尊降告要娶她为妃，是给她脸。她放着大王子妃不当，跟着别的男人跑了。传令下去，
集结兵马，打进这州。本王子要亲手活捉楚萧，要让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女人跪在老子面前伺候。大王子，我等请战。你们4个上次被楚雄打得落花流水，丢尽我东营脸面，现在还敢去送死？上次是我等轻敌。这段时间，宫本剑圣亲自指点，传授了一套4人合击剑术，专克楚萧的枪法。此番4人联手，定斩下他的头颅，报血血仇。宫本剑圣亲传的合击之术，此话当真？千真万确，我等日夜苦练，早已炉火纯青，对付楚萧绰绰有余。好，有你们4人相助，楚侠必死无疑。随我入宫，请旨伐浙。你要亲自领兵讨伐浙州？儿臣请旨。楚萧杀我东营使者，辱我东营颜面，瑶光公主不识抬举，儿臣愿率5万大军踏平浙州，活捉楚萧与瑶光，带回京都。楚萧此人不简单，4兄任联手都不是他的对手，你万不可轻敌。儿臣已请4回刃随行，他们习得宫本剑圣亲传的合击之术，专门对付楚萧。再者，浙州兵力薄弱，不过3万残兵，儿臣5万大军踏平浙州，易如反掌。要不朕派德川辅助你，他用兵如神，从无败绩，有他在，可保你万无一失。父王不必费心，一个小小的浙州，一群残兵弱将，儿臣亲自前往足够了。下个月便是儿臣与藤原家小姐的大婚，儿臣定能赶在大婚之前平定浙州，凯旋归来。罢了，准你所请，记住万事小心。儿臣遵旨。楚萧、瑶光，本王子来了。这一次，定要让你们血债血偿。出发，踏平浙州！踏平浙州！诸位，这5个郡已经彻底落入东营人手中，他们的先头部队站稳了脚跟，主力大军正在赶来的路上。但我们并非没有机会，东营主力尚未抵达，他们的先头部队孤军深入，现在主动出击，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不仅能收复部分失地，更能提振士气。王爷，咱们现在只有3万兵马，大多没有见过血，士气低落，守城都尚且吃力，主动出击，是不是太冒险了？万一失利，连安远郡都守不住啊！是啊，王爷，东营人素来凶悍，下手狠辣，咱们根本不是对手。朝廷的援兵还没到，再等等，等援兵到了再出兵也不迟啊！万一打输了，咱们所有人都得死在这里。王爷，末将愿当先锋。张衡，你疯了？你麾下有多少兵马？恐怕不足3000吧？王爷，末将张衡原是临海郡守将，当初朝廷下令撤离临海郡时，末将就憋着一口气，那是我们的家，是我们祖祖辈辈生活的地方，凭什么要让给那些东营蛮夷？凭什么要让我们的百姓被他们屠戮？这些年被东营人压着打，丢城失地，死伤无数，早就该反击了。如今并肩王来了，给了我们反击的机会，我们还有什么理由退缩？末将愿率本部2000兵马，担任先锋，打头阵，哪怕拼尽最后一滴血，也要杀退东营人，收复失地。好，有志气，不愧是我大前的武将。末将愿往。王爷，末将也请战，愿随王爷出征，杀退东营蛮夷。王爷，末将愿率安远郡兵马随您出战，与东营人决一死战，护我浙州百姓。末将也愿随王爷出战。浙州的兵士气低落，这第一仗只能赢，不能输。
魏总兵，在下楚州张成，奉镇南王之命，率轻骑前往浙州公干。事出紧急，还请魏总兵速速让路。张将军，非本族兵故意刁难，楚州兵马未经朝廷圣旨，擅自踏入怀州地界，乃是越界之举。本总兵职责所在，不得不拦。本总兵是朝廷命官，守的是朝廷的疆土，讲的是朝廷的规矩。没有陛下圣你们擅自调兵，这是想要谋反吗？魏总兵，我们实是10万火急，哪有时间请旨？你知我楚州兵马的实力，真要撕破脸，你怀州守军根本不够看。魏总兵，耽误了我们的大事，这个罪责，你我都承担不起。我们并非要为难你，只求借道通行，事后定当向朝廷禀明一切，绝不会让你难做。楚州铁骑踏遍过草原，杀穿过敌阵，真动起手来，我没有信心。张将军、苏将军，本组不知晓楚州铁骑的厉害，绝非有意与楚州为敌，可职责所在，身不由己。无朝廷圣旨，楚州兵马绝不能踏入怀州半步。就算楚雄老王爷追走，本总兵也有话说。还请2位将军要么原路返回，要么出示圣旨，否则休怪本总兵阻拦。魏总兵，你别给脸不要脸，别拿朝廷当挡箭牌，真要逼急了我们，就算是硬闯也得过去。魏总兵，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让还是不让？别等我们真的动手，到时候你就算有朝廷撑腰，也护不住你。之前你们楚州在边界示威，5万铁骑日夜操练，喊杀声震天，那事儿我忍了。如今大军过境，还要我让路，真当我怀州是泥捏的？2位将军，对不住了，无旨，绝不让路。程元刚，你给老子滚出来！你是什么东西，也配叫本将军的名讳？老子是你爷爷临海军张衡，有胆子就出来，跟你爷爷拼个你死我活！听见没有？这群连兵器都配不齐的懦夫，居然还敢出来叫阵！本将军倒要看看你有什么本事，敢在城下撒野！开城门！正好，大王子不日便到，拿下你献给大王子，讨个赏钱。少废话，来战！就这点本事，也敢来送死？全军出发！哼，一群乌合之众。撤退，快撤退！追，一个不留！
秦大人，不能再看了，我们去帮他们。别去，不能破坏王爷的计策。若是换我楚州兵马在此，装备精良，训练有素，又何至于打成这般场面？王爷，你怎么了？快坐下歇息。王爷，连日来你废寝忘食，一顿饭没好好吃，药也从未按时服，再这样下去，身体迟早要垮。无妨，眼下战事吃紧，哪有功夫歇息？秦风，王爷，属下已安排人四下打探，东营大军主力还未抵达，你务必好好休息，养足精神，才能统筹全局。休息不必了，传令下去，按计划行事。除留守部队外，剩余军士整装待命，随我前往临海郡附近，密切盯着另外4郡的动向，万万不可大意，绝不能让东营人有机可乘。王爷，你一定不能有事啊！兄弟们，快，再快一点！进了黑风谷，咱们就有救了！再近一点，再近一点。来了！兄弟们，冲进谷！全军停止前进！将军，他们已经走投无路了，再追一步就能全歼。等大王子抵达，咱们定能立大功了。刚才那一仗，咱们杀了他们好几百人，他们连还手的力气都没有，没必要在这里停下。撤！全军撤回临海郡。将军，煮熟的鸭子怎么能让它飞了？我说撤！今日已重创敌军，功劳足够，这地形绝不能进。若因贪功中了埋伏，谁也担不起后果。不，怎么能撤？再进一步就差一步啊！功亏一篑，就差一点儿。妈的！我拼了命把他们引过来，射了近1000个兄弟，到头来一无所获吗？兄弟们，对不起。张将军，别自责，不是你的错，是藤原刚他谨慎了。可兄弟们白死了。不，他们没有白死。藤原刚不敢进谷，就说明他怕了，怕王爷的计谋。我相信王爷未必没有留后手。兄弟们，东营人还踩在我们的土地上，还在残害我们的百姓，我们不能就这么认输。张将军，立刻收拢残部，清点人数，救治伤员，补充体力。告诉所有兄弟，养精蓄锐，明天再找机会，一定要为死去的兄弟报仇，一定要把东营人赶出这州。好，报仇，把东营人赶出去。将军，或许真的是您多虑了。不知道，但我总觉得那个谷里绝不会这么简单。回去之后立刻加强城防，派人日夜巡查，不准任何人擅自出城。不管黑风谷里有没有埋伏，守住临海郡就绝不会出错。开城门！瞎了眼不成，没见本将军凯旋而归。放箭！有埋伏，快撤！全军撤退！八个卑鄙小人！趁我率主力出城追杀，偷袭城池，无耻之极！这狗东西在废什么？将军，他在骂您。放你娘的屁！中了我家王爷的连环计，还有脸叫嚣？有本事你就攻城，没本事就夹着尾巴滚！将军，不可冲动，
我们没有攻城器械，赤手空拳根本攻不下城池，再耗下去，损失只会更大。撤！将军，咱们乘胜追击，定能再杀他们个片甲不留。追不得。为啥啊，将军？咱们现在占着城池，占尽优势。你看清楚，他们主力尚存，阵型不乱。那个藤原刚能忍住不进黑风谷，就足够谨慎。咱们兵力少，浙州兵战力弱，反倒可能中了他的回马枪。幸亏王爷早有两手准备，明着让张衡诱敌设伏，按着派咱们奇袭夺城，一环扣一环，步步算死。王爷这智谋，当真无人能及。将军，那咱们接下来该怎么做？加固城防，收拢张衡的溃兵，养精蓄锐，等候王爷下一步命令。那个藤原刚跑得了一时，跑不了一世。楚萧，并肩王。将军，我们现在该去往何处？去宁远郡，找佐佐木。我以飞鸽传书通知周边守军，等我们合兵一处，再一鼓作气夺回临海郡。今日之辱，今日之仇，我藤原刚必定加倍奉还。韩总兵，秦风、张衡他们真能把东原人引过来？这要是出了岔子，咱们这18000人可就成了笑话。不知道，但并肩王是镇南王亲手教出来的。当年在京城孤身挑了4兄刃，从无败绩。他的计策应该不会有错。那一战我听说了，王爷一枪破了佐藤一郎的快刀，反手就制住山本一雄，4回刃连手都进不了他的身，跟戏耍小坛一样。王爷算准了，东瀛人丢了临海郡，撤得急，没带粮草，四周村落早被咱们清空。他们除了直奔最近的宁远郡求粮会合，别无二路。断魂坡是必经之路，咱们就在这儿以逸待劳，一口把他们吃了。那要是宁远郡派了援军过来，咱们腹背受敌怎么办？临海郡一失，他们指挥更谨慎，不敢派出全部兵马，最多1000人。再说了，援军的事王爷说过不用咱们管，他自有安排。咱们只要死死咬住藤原刚这一支残兵，打赢这一仗就是大功一件。闭嘴！来了。成了，王爷的计策成了。传下去，弦上箭，刀出鞘，听我号令放箭。杀！放箭！你是何人？竟敢拦我大军去路！哼！此乃我大前并肩王楚萧。将军，天赐良机，他孤身一人，咱们1000精锐一拥而上，斩下他的首级就是不世之功。蠢货，你懂什么？他是大前并肩王，手握重兵，身居高位，你觉得他会疯到孤身来挡我1000精锐？此事必有诈，那林子里必定藏着重兵，就等咱们贸然上前，一网打尽。佐佐木，你麾下1000余人，个个披甲带刃，却连我一个人都不敢来杀，难不成你们东瀛人都是只会躲在后面的缩头乌龟？找死！放箭！有埋伏，是埋伏！快撤！跟我冲，杀光他们！冲锋！杀！列阵，跟他们拼了！就算死，也要拉上一群垫背的！
兄弟们，不要一个想祖，全部杀光，为死去的兄弟报仇，为浙州百姓报仇！杀光他们！赢了！我们终于赢了一次！娘，我为你报仇了，终于回家能在家里扬眉吐气一回了。好，打得好！末将韩勇参见并肩王。参见并肩王。起来吧，这一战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是你们每一个人的功劳。你们用手中的刀守住了浙州的土地，为死去的兄弟、百姓报了仇。你们都是大前的英雄。你不知道，我一刀砍翻了2个东营兵，最后那个跪地求饶的，我没留情，直接砍了，解气。多少年了，咱们终于扬眉吐气了，这一战值了！张衡、李真，你们2个怎么闷闷不乐的？王爷，是属下无能。黑风谷伏击时，属下没能成功引藤原刚入谷，还折损了近1000兄弟。王爷，不怪张将军，属下也有错。胡说什么？没有你张衡，我们就不可能把藤原刚的残兵引到断魂坡。没有你的先锋部队，秦风也拿不下临海郡。这一战，你大功一件。你在黑风谷的埋伏布置得很周密，若不是藤原刚太过谨慎，他早已全军覆没。真要说错，错的是我。我本来就没有把握他一定进黑风谷，所以才做了多手准备。打仗本就有变数，牺牲在所难免，你们不必过分自责。能打赢这场仗，收回临海郡，你们都是功臣。好好休息，养精蓄锐。接下来还有硬仗要打。王爷，大军打了大胜仗，全城都在欢呼，怎么看你好像一点都不开心？这只是第一场胜利，不值得太过欢喜。为了拿下临海郡，我们几乎派空了浙州所有兵力，2万多人先后参战，伤亡接近2000，占尽天时地利人和，战损却将近1比1。打仗难免有牺牲，能打赢已经很不容易了。可接下来更难，还有4郡没有收复。东营人看到我们拿下临海郡，必定会吸取教训，加强剩下4郡的防守，不肯轻易出战。那4郡美军守军虽只有几千，可若强行攻城，只会损失惨重，到时候就算拿下城池，我们也没有兵力再守住。我已经给皇兄送信了，说明了浙州的情况，请求中州派援军过来。只是，王爷，夜深了，您喝了药，早些歇息吧。您已经1天1夜没合眼了，再这样下去，身体会吃不消的。我睡不着，你看。宁远、定波、永昌、新安，各个地势险要，东王人必定严阵以待，死守城池，强攻，伤亡只会比断魂坡更大。围而不攻，我们没有足够粮草和兵力支撑，而东营的大军肯定也在赶来的途中，我们耗不起。他们现在肯定像乌龟一样缩在城里不肯出战，接下来到底该怎么打？王爷，不如我们再等等，等楚州的大军赶来，援军一到，兵力充足，再攻剩下4郡就会轻松很多。我也想等，可我们等不起，东营人却等得起。他们的大军一旦赶到，立刻就会支援剩下4郡，到时候想收复城池只会更难。我想尽可能快地拿回剩下4郡，让东营人在浙州没有落脚点。只有这样，接下来的仗我们才能占据主动。王爷，您先喝药，身体是根本，不管接下来怎么打，属下都跟着您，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并肩王竟有伤在身，
诸位，断魂坡一战，我们虽胜，但这只是开始。剩下的4郡，东瀛人必定严阵以待。接下来的仗只会更狠，伤亡也可能更大。都给我打起精神，莫要因一时的胜利懈怠。属下谨记王爷吩咐。这是什么？打仗有时候拼的不只是兵力，是粮草和装备。说白了，也是打钱。还有这些财产，全交由你处置。能买军械、粮草的，抓紧联络渠道，全力采购，留下一部分，足额发给死伤兄弟的家属，让兄弟们没有后顾之忧。所有钱财全部用在战事上，半点不许私用。末将遵令，每一分钱财都用在该用的地方，绝不敢有半点懈怠。还有一件事，传令下去，所有受伤的士兵，无论轻重，全部送往后方安远郡养伤。接下来的仗更激烈，让受伤的兄弟们赶紧回腹地，安心养。属下遵令。王爷，你怎么了？是不是哪里不舒服？王爷，你脸色怎么这么差？是不是受伤了？我没事，无妨，可能是昨夜思虑过度，有点乏了。什么无妨？你看看你脸色白成这样，肯定是旧伤复发了。这里缺医少药，根本无法诊治，必须立刻送你去安远郡，那里有军医。这不是商议，是命令。你是此次战事的核心，若是你倒下了，这州的将士们怎么办？剩下的4郡怎么收复？上次林姑娘提的后遗症。王爷，公主说的对，安远郡路途不远，属下立刻安排护卫送您过去。王爷，王爷，您醒醒啊！秦风，王爷怎么了？怎么突然晕过去了？不能再耽搁了，马上送王爷返回安远州治病。王爷是这州全军的指挥官，韩强，你腿也受了伤，正好跟着一起去，路上能帮着照应。多谢韩庄兵体恤，属下遵命。李真，你带100御林军一同护送王爷前往安远郡，务必确保王爷安全，半点差错都不能有。属下遵令。只是公主，您留在前线，身边兵力担保，属下放心不下。前线将士需要稳定军心，我必须留在这里。王爷是重中重，只要他安全，我们就有胜算。到了安远郡，有任何情况立刻派人传信给我。诸位，王爷暂时离去，接下来我们必须稳住心神，按王爷之前的部署，抓紧采购装备，收拢兵力，守好临海郡，等王爷归来。属下遵令。将军，临海郡内线急报，并肩王受伤了。并肩王受伤了。昨日议事时突然晕倒，已被紧急送回安远郡。楚州护卫、御林军、浙州兵几百人护送，走得很快。消息当真，是那位影子传来的。没错，就是他。将军放心，属下亲自核对了影子的暗号，分毫不差。那杆枪快得吓人，这样的人会在这个时候倒下。将军，并肩王一倒，临海郡那群人群龙无首，咱们正好杀过去，机不可失啊！富贵险中求。传我命令，飞鸽通知定波、永昌、新安3郡守将，并肩王楚萧突发政病，晕厥不起，这州军心浮动，请他们即刻出兵，合力围攻临海郡。告诉他们，这是夺回这州的绝佳机会，错过今日，再无来日。是，属下这就去传令。那我们呢？何时出发？拿下临海郡固然是功，可杀了楚骚或是生擒他才是头等大功。你可知大王子对楚萧恨之入东瀛颜面？大王子已经放话，谁能杀了楚萧，或将他生擒回去，封侯赏地，高官厚禄，应有尽有。上次在官道上被他3招逼退，让他侥幸脱身，这次我定要他好看。楚萧一死，浙州兵必乱，
别说临海郡，整个浙州都是我们的天下。将军高见。事不宜迟，集结3000精锐，随我连夜出发，直奔安远郡方向，务必在楚萧抵达安远郡之前截住他。属下遵令。楚萧，上次那份屈辱，今日100倍奉还。快，都动作麻利点儿，速去收根干粮肉食，不必生火做饭，所有迟迟都在马上解决，1分1秒都不能耽搁。各司其职，加快速度，耽误了王爷的安危，军法处置。是。至今想来，那道指令也蹊跷得很。边境上守兵拦路，剑拔弩张，偏偏那时候兵部传令兵到了。不是圣旨，只是兵部一道令，既给了他们台阶，也解了我们的围。你说，这到底是陛下的意思，还是安王、端王他们暗中授意？管他是谁的意思，眼下王爷身陷险境，浙州战事告急，咱们唯有以最快的速度赶过去，支援王爷，守住浙州才是重中之重。其余的，等击退东瀛人，再慢慢追查。说得对，王爷待我们恩重如山，此刻正是他需要我们的时候，绝不能有半点耽搁。兄弟们，加速前进，驰援王爷！这个佐佐木真把自己当回事了。同是天皇派过来的郡守平级相称，如今倒好，竟敢直接发号施令，安排起我来了。将军，佐佐臣大人说了什么？说什么？说并肩王重伤，让我们3郡合兵拿下临海。这不是好事吗？好事？你看清楚，信上让我们合围临海，可他自己要干什么？上面一个字都没提。那佐佐木大人他……如果我所料不错，他是要去结并肩王。信上说他重伤，被送回安远郡了。佐佐木那个老狐狸盯的不是临海，是并肩王本人。您的意思是，他要去抢生擒楚萧的功劳？不然呢？一座临海郡，怎比得上生擒并肩王的功劳？大王子恨楚萧入骨，谁能拿下楚萧，谁就是大王子面前的红人。佐佐木打的就是这个主意，那我们也立刻出发去追佐佐木，不能让他独吞功劳。晚了，他最先得到消息，必定早已出发。我们现在动身根本赶不上，一步慢，步步慢，这辈子怕是都赶不上他的脚步了。那岂不是所有好处都让他一个人占了？我们辛辛苦苦出兵，最后只能捡他剩下的。那咱们去不去攻打临海郡了？去，不去的话，连口汤我们都喝不上了。等大王子过来，他参咱们一本，够咱们喝一壶的。那城池呢？咱们带多少人去？带2000，留1000多守城。别学藤原刚那个蠢货，把家底都带出去，让人抄了老窝。探子派出去没有？已经派了。临海那边咱们的人一直在盯着，安远那边也有人。这次一定要问藤原刚怎么死的，就是太急，让人钓鱼钓走了。咱们不能再犯他的错。将军放心，据探子回报，临海大军都在城内，安远那边也没有动静。准备吧，拿下临海，这也是一份功劳。慢着，到了临海，先不要急着进攻，等其他郡的人到了，一起打，别到时候成功下来了，功劳3个人平分，咱们死最多。将军英明。怎么样？王爷这伤怕颠，越颠越不容易好。秦将军，王爷怎么样了？劳韩将军挂心，御医刚诊过脉，说王爷只是操劳过度，加上旧伤微患，暂无大碍，只是需要静养，经不起颠簸。旧伤，我早前在军中听人提过，王爷当年在南境征战，单骑冲阵，
曾受过重伤，难不成是那旧伤犯了？些许救急，军医自有处置，韩当军不必太过担心。怎么能不担心呢？王爷是咱们浙州战事的支柱，万万不能有事。路上需要格外留意什么，秦将军尽管吩咐，我麾下的人也能搭把手照料。多谢韩将军好意，王爷这边有我和军医盯着，足够了。你腿伤未愈，专心赶路，照顾好自己，便是帮了我们大忙。也好，那便有劳秦将军多费心。王爷若有任何动静，还请及时告知一声，我也好放心。一个时辰来了好几次。都给我再快！务必赶在楚萧抵达落风峡之前拦住他，谁也不许耽搁。谁敢掉队，谁敢放慢半分速度，就地斩首！哪怕累死战马，也要接住楚萧！截住他，我保你们升官发财！误了大，你们个个给我陪葬！楚萧，上次让你侥幸获胜，坏我大事，这次落风峡便是你的葬身之地。报，公主，韩将军，大事不好！城外发现山东、西东大军全都带着云梯、壮木投石器，正朝临海军疯狂疾驰而来。看旗帜，是定波、永昌、新安三郡的人手，三郡同时出兵。咱们刚打完断魂坡，军士疲惫，还没来得及休整。东瀛人刚吃大败仗，理应固守休养，为何突然倾三郡之力来攻？这里面必然有缘由。来就来了，怕什么？紧闭城门，死守不出。城墙高，粮草足，耗也能把他们耗死。对方带着攻城器械，长期围困，还是死路一条。慌什么？你们忘了断魂坡一战，我们是怎么凭一股士气杀得东瀛人丢盔弃甲的吗？难不成王爷一走，你们就不会打仗了？都给我住口！我临海郡城墙高耸，粮草充足，弓箭、滚石、火油一应俱全，平城而守，何惧他们三郡东瀛兵？你再仔细说，对方每郡出兵多少？行进到何处了？定波郡约2000，永昌郡1500，新安郡2000，三路长军6000兵马，如今已距城不足30里。不对，本宫感觉此事有蹊跷。公主，赤溪探查的清清楚楚，三郡人马皆朝临海而来，并无异常。异常就异常在，只有3郡。东瀛人在浙州有宁远、定波、永昌、新安4郡驻军，如今3郡都动了，那宁远郡的佐佐木呢？他的人马呢？回公主，属下特意探查过宁远郡方向，没有查到他们出兵临海的迹象。3路大军来攻临海，是虚晃一枪。佐佐木的目标是并肩王。不可能！王爷晕厥受伤的消息，我随后就下了严令，封锁的极严。只有几个高级将领知晓，东瀛人怎么可能探得到？我也希望是我多虑，可4郡缺一路，佐佐木手握重兵，他不去攻临海，还能去做什么？现在浙州境内，比临海军更能让他立头功的，就是王爷。韩将军，立刻点齐2000精锐，沿安远郡方向追赶王爷车将，护住王爷周全。公主，山东东吴大军顷刻急搬，主力必须留下守城，再分兵2000，城空空虚，一旦城门被破，临海郡就彻底完了。王爷身边有秦风、李真2位顶尖高手，还有韩强将军的几百精锐，定然能保住王爷。韩将军，公主所言极是，若不是王爷神机妙算，我们怎能大败东瀛？如今王爷可能身陷险境，末将愿带本部人马前去支援。末将同意，城池得手，王爷也不能有失。末将愿往，拼死护卫王爷。韩勇，我告诉你，楚州的大军不日便要进入浙州了。公主，您说的是真的？千真万确。楚萧是楚州的支柱，是楚州军心之魂。他若出事，楚州上下必将发疯。若王爷死在我们眼皮子底下，你觉得楚州那数万精锐会善罢甘休？他们不会先去找东瀛人，只会先找我们清算护主不利。外有东瀛围城，内有楚州追责，浙州就真的万劫不复了。末将遵令，点齐2000精锐，轻装简行，不带重型兵器，只带弓箭短刀，即刻出城，沿安远郡方向追赶王爷车驾，不惜一切代价保住王爷。王爷若有半点损伤，击逃来见。公主，
临海郡已不安全，您还是先撤往安远郡吧，既能远离战火，也能就近照看王爷。这里交给末将。我不走。本宫是大前皇室公主，是当今陛下的亲妹妹。若是连我都弃城而走，将士们会怎么想？本宫不走了，就在这临海郡陪着你们。本宫会站在城楼上，看着你们浴血奋战。你们每一份功劳，本宫都一一记下，战后亲自上报朝廷，传令三军。本公主在此，与临海郡共存亡，与诸位将士共进退。传令吧，此事本宫已决定，任何人无需再劝。末将遵令，传公主令。公主与临海郡共存亡，与诸位将士共进退。愿随公主死守临海者，奋勇杀敌；为敌退缩者，军法处置。誓死保卫临海，誓死跟随公主，与临海共存亡。小心前进，注意警戒。秦将军，我觉得不对劲，路两边太静了，静得不正常，连鸟叫都没有。军爹，护好王爷车驾，护好王爷车驾。谁在暗处装神弄鬼？出来！我是东营上将军佐佐木。你们已经中了我的埋伏，把并肩王楚萧交出来，本将军饶你们不死，放你们一条生路。我要的只有楚萧一人。佐久木，就凭你也敢拦王爷的车驾，我看你是嫌自己命太长了。还有，你为何会在这里？你怎么知道我们的路线？你们还是等到了下面再慢慢问问吧。今日楚萧必死无疑，你们既然不想活，那就跟着楚萧一起死吧。所有人立刻警戒，护好王爷。列阵待命，等候另外2军的人马，不许擅自行动，不许擅自行动。小野君来得挺早啊，怎么不敢先攻城，怕折损兵力？我看啊，小野君是心里没底吧？哼，咱们这点人手想攻下临海郡，确实难如登天。说起来，佐佐木那家伙倒是精明，放着攻城的苦差事留给我们，自己带着人去捡生擒楚玄的头功了。少废话，眼下最要紧的是，我们加起来只有5000多人，临海郡守城兵力至少1万多，城高池深，粮草充足，这个仗怎么打？硬攻就是送死。难道我们就在这里耗着？小野君，看来你还没接到消息啊。什么消息？我只接到佐佐木的传令，让我们3郡合围临海，没其他消息。什么？竟然是这样！难怪佐佐木敢放心让我们来攻城，原来早有后手。是啊，不然你以为就凭我们这5000多人，敢来硬汉临海郡？好，就按佐佐木说的来。不对劲，太不对劲了！他们明明准备好了攻城装备，却迟迟不进攻，到底在耍什么花样？韩将军，他们肯定有阴谋。难道是佐佐木那边得手了？他们在等佐佐木的消息，还是说他们有后援，在等后援到来？全军冲锋，目标车驾！楚州护卫听令，死死护住车驾，就算拼尽性命，也绝不能让王爷受半点伤害。楚萧，你这次必死无疑。不好！此人当初分明输给东瀛四兄刃。山田，缠住他！所有人都给我上，耗死他！佐佐木，今日我便替王爷取你狗命！
好样的！楚州护卫听令，留下10人死守车架，不许任何人靠近。其余人支援李将军、御林军和浙州军。杀！他们到底在等什么？佐佐木那边是不是已经得手？王爷此刻是否平安？韩将军，东瀛人迟迟不攻，反而摆足了架势，恐怕真的有后手啊！我也觉得不对劲，他们越是平静，就越危险。传令下去，所有人提高警惕，不许有丝毫懈怠，密切关注城下动静。廖成，你醒醒，到底怎么了？是不是生病了？头晕，天旋地转，还有点恶心。这么多人同时发病，症状一模一样。下药，他们被下药了。怎么可能？这里的所有人都是我们大前的将士，都是自己人，怎么会被下药？守军倒了，城头就空了。韩勇，看到了吗？我们的药起作用了，起作用了！你们以为我们迟迟不攻城是怕了你们？真是愚蠢！卑鄙小人，竟敢用如此下三滥的手段，有种就光明正大的来攻城！光明正大？哼，打仗讲究的是胜败，只要能拿下临海郡，能杀死你们，用什么手段又何妨？弟兄们，药效已发。城头守军已是强弩之末，随我攻城，拿下临海郡，生擒瑶光公主，重重有赏。韩将军，怎么办？士兵们纷纷中毒，根本无力作战。东瀛人已经开始攻城了，再这样下去，城头迟早会被攻破啊！慌什么？大家听着，我们1万多人吃饭饮水，光是煮饭的大锅就有数十个，饮水更是分批次运送，他们最多只能暗中下手毒害一部分人。而且我们所有将领的饮食都是单独准备、亲自查验，跟士兵的截然不同，绝不会被下毒。传令下去，所有没有出现头晕、恶心症状的士兵，立刻登上城垛；所有中毒的士兵，立刻抬下去，速速诊治。廖成将军，你带500名未中毒的士兵守住东侧城墙，务必挡住东侧的云梯。张衡将军，你带500名士兵守住西侧城墙，其余将领立刻带人下城堵住城门，去城内征召没有中毒的士兵前来守城。司令，跟我杀！弟兄们，公主就在身后看着我们，跟他们拼了！拼了！跟他们拼了！往前，投石手准备，瞄准城下投石机，砸烂他们的家伙！弓箭手还击，盾牌兵上前和投石机！他们的盾牌挡得太严，箭射不进去。西侧的云梯已经有兵快爬上来了，扔重物、滚木、巨石都给我往下扔，砸烂他们的盾牌。投石手加大力度，瞄准盾牌集聚的地方，给我砸！废物，都给我稳住！盾牌兵重新列队，护住云梯和投石机。撞门队跟上，给我撞开城门！登城队加快速度，只要爬上城头，就能撕开防线。
拦住撞木队，投石手，瞄准撞木，砸烂他！兄弟们，守住啊！弟兄们，别让他们撞开！城内的兄弟们搬巨石，堵在城门后面，就算撞破城门，也不让他们进来！去你娘的！告诉这州百姓，我们他妈不是孬种！不要啊，弟兄们！将军，把我的军饷给俺娘。弟兄们，我们来了！李真，撑住，还撑得住吗？你们挡不住我们的！冲进车架，争取目标！你不行了，放弃吧，你挡不住我们的。楚萧迟早是我们的。我就算是死，也绝不会让你们得逞！父王，进来吧。父王，咱们派去浙州的援军现在到哪里了？前锋快马加鞭，算算路程，该是已经踏入浙州境内了。你这几日身子重，运途又厉害，就别总往议事厅跑，好好在房里静养。父王还没有夫君的消息吗？还没有消息，但你别太担心，那臭小子自小就皮实，如今又有一身好武艺，一定会平安无事。父王，若是有武夫君的消息，一定要第一时间告诉我。我一有消息，立刻让人去告诉你。快回房休息，别累着自己。王爷，刚才我在院里看见映雪了，她是不是又来问萧儿的消息了？问援军，也问萧儿的下落。这个臭小子，以前整日给我惹事，不学无术，我没少为他头疼。可那时候再怎么惹事，也没让我这么担心过。现在翅膀硬了，什么事儿都不跟我商量，一声不吭就敢单拳匹马去浙州。我这几天根本睡不着，夜里总梦见萧儿浑身是血的站在我面前，每次醒来一身冷汗。更何况映雪还怀着身孕，
这本是咱们楚家的大喜事，是楚州后继有人。可萧儿不在身边，他整日忧心忡忡，茶不思饭不想，再这样下去，身子怎么撑得住？我已经让人去叫青儿了，让他多去陪陪映雪，陪着说话解闷。还是你想的周到。只盼萧儿快点平安回来，咱们一家人好好吃一顿团圆饭，好好看看楚家的小孙孙。夫君，你看，我们有孩子了。他很乖，很听话，你一定要快点回来，陪着我们，看着他长大，好不好？我一个人有点撑不住了。公主，属下已经核实清楚，消息属实，9月青莲确实在京城境内。女儿，你现在代表的是整个草原的利益，是草原上所有族人的希望。9叶青莲，你一定要在楚州军之前找到，无论付出多大的代价，都不能失手。当年柳映雪能在楚萧的灵位前守寡，你身为草原公主，也要用实际行动告诉楚萧，告诉楚州，你也能为他做很多事，也能为楚州做很多事。草原的未来，草原上所有族人的生计，全都在你身上，不能让阿爸失望，不能让族人失望。公主，我们下一步应该怎么做？去找林青树。探子还没回来吗？有王爷的消息了没？将军，王爷领着浙州军已经打败了藤原刚的部队，现在应该在临海郡。临海郡处境危急，数千东营士兵正在疯狂攻打临海郡。兄弟们，都醒醒！王爷所在的临海郡正被数千东王营兵疯狂围攻。我知道，这些天马跑不动了，兄弟们也快撑不住了。可王爷和临海郡的百姓在等我们，就算牵着马跑，就算是爬，我们也要赶到临海郡。兄弟们，出发！右边，快跑右边！廖将军，歇一会儿，让新来的弟兄顶上。新来的弟兄们，都冲前面来！再派人上去，不惜一切代价攻破城头。将军，但我们这一军已经死伤快1000人了。现在就是拼意志的时候，谁先撑不住谁就输。对了，之前死的人就都白死了，继续攻，不许退半步。守军半数以上中了毒，怎么还能这般拼死抵抗？再上，所有人都上，不许退，谁退就斩谁！
接下来的仗会更难打。守住临海，就是守住这州的门市。看，快看远方，那是什么？是尘土，是大军！是楚州援军，是并肩王的部队。瑶光公主没有骗我们，楚州的援军真的来了，真的来了！援军来了！杀！把这些东营杂碎赶下去，守住城池！不可能，那是楚州的战旗，是并肩王楚萧的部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撤！快！立刻传令，全军撤退！立刻撤退！全面反击，一个都别放跑！工程器械全都不要了，不要了！快撤，再晚就来不及了！杀！别追！连日奔袭，战马早已力竭，士兵们也精疲力尽。苏将军说的对，眼下最重要的是找到王爷。我家王爷呢？并肩王殿下在哪里？公主，公主，公主！好消息，楚州的援军来了，来了！我们的援军到了，我们的援军到了！来了，终于来了！他是不是也回来了？我家王爷呢？王爷在哪里？承蒙二位将军领兵驰援，保住了临海郡，大恩不言谢。只是，并肩王殿下并未在临海郡。你再说一遍，王爷不在临海郡，那他在哪里？缠住他们！你不是重伤昏迷了吗？怎么会？王爷！王爷没事！我亲眼看见他晕倒，脸白的像纸。你们中计了，今日一个都别想跑！撤退！快撤退！王爷，您没受伤吗？您怎么样？王爷，咱们赶紧走，找大夫诊治，不能再耽搁了。不行，他们能在这里截杀我，就说明咱们内部有东营的内应。临海郡此刻必岌岌可危，他们一定会趁机攻城。只要东营人看到我活着回到临海郡，就会以为我重伤昏迷是故意放出去的计策。他们摸不清我的虚实，攻城的势头自然会减弱，临海之围或可解开。王爷，您的身体根本撑不住啊！这是命令，此事没得商量。走。所有没有中毒的兄弟，快马加鞭，跟我赶回临海郡。中毒的兄弟留在原地，安排人照料。韩强，你身上也有伤，就留下来照看这些中毒的兄弟，务必确保他们的安全。是王爷。王爷不在临海郡，那他在哪里？王爷受了重伤，已经被送往安远郡静养。快看，那好像是并肩王，是王爷回来了。是王爷！
辛苦你们了。王爷言重了，末将等无能，还是来晚了一步，让临海郡陷入苦战，让王爷身陷险境，实在有负老王爷所托。若我们能再快一日，那么多浙州弟兄就不会战死，你也不会受伤。这份罪责，我们难辞其归。不必自责，你们日夜兼程赶来，借临海之危，已是大功一件。说实话，在来之前，我一直认为浙州军战力不强，训练不足，装备简陋，被老百姓骂作废兵。连我也未曾对你们抱有太多期望。王爷，是末将无能，未能带好浙州军，让王爷失望了。但我现在看到的，不是你们的懦弱与无能，是你们的无畏与勇气，是你们的坚守与担当。看看我们身边那些奋勇战死的弟兄，他们用生命守住了这座城，用鲜血捍卫了大钱的土地。今天这一战，我看到了不一样的浙州军。你们不是老百姓口中的废兵，你们是铁骨铮铮的汉子，是敢于直面强敌、保家卫国的勇士。这一战，你们让我看到了你们的勇气，哪怕身受重伤，也从未退缩半步。这一战，你们让浙州百姓看到了你们的力量，让他们知道你们值得信赖，值得托付。这一战，你们让全天下看到了你们的无勇，让所有轻视你们的人都为之震撼。你们是大钱最精锐的部队，你们每一个人都是大钱的英雄。保卫大钱，保卫浙州，保家卫国，万死不辞。如今我楚州先锋已至，东营兵大败而逃，狼狈不堪。接下来就是我们全面反击的时候，该让他们知道，进了大钱的门就别想活着出去。不必多礼，好好养伤。这次东营兵能精准找到攻城时机，还能在城内下毒，一定有内奸。这个内奸不揪出来，后患无穷。我一定要把他查出来，碎尸万段。其实这次的事情，我也有责任。我本是想将计就计，身上有伤是真，也正是借着身受重伤送往安远郡静养的消息，引东营兵出击。只是没想到，伤势比预想中还重，在路上竟真的昏了过去，倒让你们担心了。王爷，先锋已至，临海郡也守住了，您安心休息，后续的事交给我们。无妨，药已经喝了，好了很多。我当初只想到东营人会借我受伤趁机劫杀，却没想到他们竟能在城内下毒。若不是苏震领兵及时赶到，若不是韩勇带将士们拼死抵抗，临海郡恐怕早已连线。守护临海郡是末将职责，末将必彻查全军，挖地3尺也要找出那个内奸，给王爷，给死去的弟兄们一个交代。不必彻查全军，盯好韩强，重点关注他和他身边的人。王爷，您的意思是韩强是内奸？可他跟随末将多年，怎么会？那晚我试着进入自我真意，感官得到加强，虽只有一阵，却清晰地感受到有人在我门外徘徊。那人的气息我记得清清楚楚，就是韩强。暂时不要打草惊蛇，也不要杀他，说不定到时候他还有用，能帮我们引出更多隐藏的内奸，摸清东营人的底细。末将明白，末将立刻安排人手，死死盯紧他的一举一动。你们2人立刻安排人手，探查东营兵逃跑的路线和残余势力的落脚点，务必摸清动向。另外，密切关注东营援军的消息。算算时间，他们的后续援军也快到了，一定要提前做好防备。末将领命。让所有士兵尽快休整，马上就会有新的战斗，万万不能懈怠。末将遵令。怎么办？我们就剩下这么点人了，回去之后，大王子一定会处死我们的。慌什么？事到如今，慌也没用，我们必须想个办法保住自己的性命。冰结王已经回到临海郡，佐佐木去劫杀他，楚萧却安然归来，佐佐木死了。既然他死了，那就把所有过失都推到他身上，就说是佐佐木贪功冒进，
擅自改变攻城计划，又贸然截杀楚萧，导致兵力分散，才会大败亏输。对，佐佐木已死，死无对证。除此之外，还要想好退路。楚州援军已到，楚萧必定乘胜追击，我们只剩几百人，守不住3座城池，只能集中所有精锐守一个郡，死死撑住，等大王子的援军。守哪个郡？新安郡。新安郡紧邻海域，容易接应大皇子。定波、永昌两郡直接放弃。传令下去，全军休整1日，明日一早强攻新安郡，彻底肃清浙州境内的东瀛残部。遵命。王爷，东瀛大广子袁赖康率领5万大军，已抵达浙州边境，正向新安郡赶来。皇子殿下，我军在浙州的5郡已丢了4郡，只剩新安郡还在小野世平3人手中。藤原刚大人和佐佐木大人均已战死沙场。废物，一群废物！派他们来浙州，是要他们拿下浙州，开拓疆土，不是让他们丢城折将。5郡丢了4郡，2大将领战死，他们还有脸活着？殿下，臣等有罪。此次大败原是佐佐木的过错，他贪功冒进，擅自改变攻城计划，又贸然截杀楚萧，导致兵力分散。臣等拼死战斗，才收拢部队，死守新安郡，恳求殿下恕罪。佐佐木死了，什么错就都是他的，对吧？不是这样的，殿下，臣说的都是实话呀。实话？你们怎么不说自己是废物？我们东瀛天下无敌，你们却在这里损兵折将，我的脸都被你们丢光了。臣等有罪。废物就该有废物的下场，你们不配活着。殿下，手下留情。如今我军刚遭大败，折损惨重，浙州境内仅余新安郡一处据点，正是用人之急。这3人虽无能，却熟悉浙州地形，不如留他们一条性命，让他们戴罪立功。既然佐藤一郎为你们求情，便暂且留你们一条狗命。谢殿下饶命！谢殿下饶命！派人传信给楚萧，就说我没那么多时间跟他耗着，2日后与他决战，一战定胜负。王爷，您的伤势尚未痊愈，之前在路上还昏了过去，不如再休养几日，后续事宜交给我们便可。您的身体才是重中之重，若是您再有闪失，我等万死难辞其咎。放心，我没什么大碍，只是前几日劳累，休息不好，药喝完已经好多了。我知道你心系战事，可身体是根本，我不想再看到你受伤，更不想看到你出事。好，我一定保重。王爷，东瀛大王子派人传来消息，2日后新安郡与临海郡交界的望风台决战，一战定浙州胜负。还问王爷敢不敢赴约？传我命令，召集所有将领，立刻到议事厅议事。参见王爷。东瀛大广子约我们2日后在望风台决战，一战定胜负。今日召集各位，就是想听听我们该如何应对。东瀛大王子带来5万大军，我们没有必胜的把握，不如暂避锋芒，等他们来攻。不行，我们刚收复4郡，士气正盛，若是避战，只会让他们更加嚣张。上次是守城，占着地利，平原厮杀，结果未知，不如趁他们长途奔袭，粮草未稳，率先突袭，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新安郡易守难攻，贸然出兵，只会徒增伤亡。韩将军，你怎么看？王爷，末将没什么意见，一切都听王爷安排。王爷说怎么做，我就怎么做。苏将军，你说。楚州后续大军正在星夜兼程赶来，用不了几日便能抵达。届时兵力充足，对付那5万大军万无一失。东瀛大王子急于决战，我们偏不遂他的宁，不必理会挑衅，先稳住阵脚。你的意见与我不谋而合。东瀛大军从海上来，长途奔袭，粮草补给困难，孤军深入，不熟地形，是客场。
我们地形熟悉，还有浙州百姓支持，是主场。我们耗得起，他们耗不起。耗不起，我们就耗着，等后续大军赶到，一举击溃。王爷，不好了！城下来了东瀛人，约莫几十个，还押着几十个妇女跪在城下，不知道想干什么。走，随本王出去看看。楚萧，我家大王子怕你没胆子跟我们决战，特意让本将带这些人来给你提个醒。从今日起，我们每天杀30个。你要是还不敢来决战，就看着这些汉家子女一个个死在你面前！不要！求求你，不要杀我！小野思平，你敢！看到了吗？这就是你不敢决战的下场。要么2日后乖乖来望风台，要么我们接着杀。军营里还有很多，杀起来也不心疼。告诉你们大王子，本王答应了，2日后望风台一战定胜负。本王赢了，你们放了所有被关押的妇女；本王输了，任凭你们处置。2日后望风台这一战，我必须赢。2日后望风台决战，那个楚萧就交给你们4人了。属下遵令，定取楚萧首级，献于殿下。这一战，我要楚萧的狗命，洗刷东瀛大军在浙州的耻辱，让大田人的威严不容侵犯。楚萧一死，他麾下大军群龙无首，浙州拿下，中州就在眼前。殿下英明，您带那些中原妇女前来，实在是高招。正是抓住了楚萧沽名钓誉的软肋，才逼得他不得不答应决战。若是拖下去，对我们不利呀。你倒有几分眼力。本王早就研究过楚萧，此人看似沉稳果决，实则罪重名声，沽名钓誉，不堪一击。这样的人最容易被牵着鼻子走。如今我们孤军深入，附近村落的百姓早被楚萧调走，迟迟只能靠海上运来，路途遥远，补给艰难，耗不起长久之战。快速决战是我们唯一的胜算，也是最好的选择。殿下深谋远虑，属下佩服。少来这些虚的，别拍马屁。带2人去巡视军营，严查军纪，督促操练，务必万无一失。2日后的决战，只许胜，不许败。2日后望风台决战，关乎浙州生死，关乎万千百姓，也关乎我大前的颜面。这一战，我们必须赢。已经清点过，浙州军除守城必备兵力之外，调解2万，楚州先锋2万，总计4万大军。愿随王爷奋勇杀敌。望风台是开阔地，无险可守，无处藏兵，任何迂回计策都派不上用场。这一战说白了，就是2方将士实打实的厮杀，拼兵力，拼士气，拼将士的血性。东瀛大军本就是一个整体，彼此熟悉，配合默契。我们的部队，楚州军加浙州各郡，来自不同营地，彼此并不熟悉，时间紧迫，没有磨合的余地，只能扬长避短，把骑兵和步兵的优势用到极致。楚州军多为轻骑，擅长奔袭冲阵，此战由楚州军主攻。苏震、张成，你2人率1万楚州轻骑为先锋，用速度撕开东瀛阵型，打乱他们的部署，尽可能牵制住主力，为后续进攻铺路。末将领命。秦风，你率5000楚州轻骑，配合韩勇、张衡统领的5000浙州步军，驻守正面阵脚。浙州步军擅长列阵防守，核心任务就是顶住东瀛的反扑，为先锋保驾护航，接应后续进攻。记住，无论敌军攻势多猛，都不可弃阵，不让他们突破分毫。末将领命。廖成、赵山，你2人率其余浙州步军，分看望风台东西2翼，一是防范东瀛从2侧迂回包抄，护住正面主力的侧翼； 2是另组一支2000人的精锐小队，由廖成亲自率领，
一旦战局占优，立刻冲进去，解救所有被困的汉家妇女，一个都不能少。末将领命，定不辱使命。韩强，还有其余诸位将领，马上安排补给与物资转运，驻靠望风台后方官道，调集后方所有弓箭、盾牌、长矛、粮草，不分昼夜运往前线。决战前必须全部到位。若是物资出了问题，唯你们是问。遵令，定当全力以赴，确保物资准时运到前线。2日后的决战，务必同心协力。楚州轻骑发挥奔袭，浙州步军守住阵脚，侧翼把握时机，后援保障补给。我要让东营人知道，我大前将士个个都是铁血汉子。他们既然敢来，就别想走了。下敌，保卫浙州，保卫大前。今日各自回去，整顿部队，安抚士兵，让将士们养足精神。2日后，望风台，我们一战定乾坤。王爷，你身体还没好，不要太累了。我没事，只是再推演一遍战局，确保万无一失。公主，天已经这么晚了，你怎么还没休息？看着你们整日忙碌，将士们枕戈待旦，王爷你更是废寝忘食，本宫却什么都做不了，心里又急又慌，怎么睡得着？本宫身为公主，本该为百姓、为将士们做些什么，可到头来只能眼睁睁看着大家拼命，自己却束手无措。公主此言差矣。之前临海血战，城破即至，是你亲自去伤病房，守着那些中毒的士兵，安抚他们。若不是你，许多将士恐怕早已没了支撑下去的勇气。这份功劳功不可没，怎么能说自己没用？可这些跟将士们在战场上抛头颅洒热血相比，又算得了什么呢？他们赌上性命守城，本宫不过是做了些微不足道的小事。王爷你威震天下，世人都说你天下无敌，本宫本不该担心，可你的身体，我总怕你勉强自己再受重伤。放心吧，我自己心里有数，不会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更不会拿将士们的性命开玩笑。等打完这一战，我自会好休养。王爷，你说这仗打完以后，浙州是不是真的能太平了？那些无辜的百姓是不是再也不用受战乱之苦了？远远不够。东营是主动进攻的一方，我们如今只是被动防守，一味防守永远得不到真正的太平。他们今日能举兵来犯浙州，明日还能再来，只要他们的野心不灭，战乱就不会停止。我早就写了信给皇兄，恳请他派兵支援，恳请他重视浙州的安危，可如今一点消息都传不过来。我不知道皇兄到底在想什么，也不知道他对浙州、对我们到底是什么态度。公主不必忧心，不管陛下是什么态度，不管有没有援军，我们都能守住浙州，守住这里的百姓。而且你放心，这一战之后，你再也不用嫁去东营，再也不用为了所谓的和平牺牲自己的一生。王爷，天下英雄舍你其谁？你一身傲骨，心怀天下，护百姓周全，守家国安宁，这样的你，世间再也找不出第二个。等这仗打完，我一定返回京城，把王爷的事迹，把这里将士们的英勇一一传遍天下，让全天下都知道，大前有你这样一位并肩王，是百姓之幸，是家国之幸。没有必要，这一战的功劳从来都不是我一个人的，是所有将士们用鲜血和生命换来的。一将功成万骨枯，我不希望天下人只看到我，更不希望世人只记得并肩王的名号。我更希望他们记得那些战死沙场、埋骨浙州的将士，记得他们为了家国付出了怎样的牺牲。再说，我从来都不想什么威震天下，也不想什么名垂青史。世人都说我楚萧天下无敌，可这无敌的名声背后藏着多少将士的鲜血，只有我自己清楚。王爷，那你最想要的是什么？我想要的从来都很简单，不过是天下太平，百姓安居乐业。若真能等到那一天，没有战乱，没有厮杀，我便卸甲归田，回到家人一起，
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平日里吃吃喝喝，说说笑笑，不用再操心战事，不用再让家人担惊受怕，那样就足够了。卸甲归田，王爷身居高位，手握重兵，竟然愿意放弃这一切，只求一份平淡。这些高位权势，于我而言从来都不是归宿，只是责任。若不是战乱四起，百姓流离失所，我也不愿披甲重阵，更不愿看到将士们战死沙场，妻离子散。就像公主你，本应在京城养尊处优，却也要卷入这战乱之中，被迫承受和亲的命运。这从来都不是你们该有的生活。这样的男人，可他心里早已有了柳映雪。王爷的心太过柔软，也太过珍贵。世间之人皆追名逐利，唯有王爷只求天下太平，家人安康。这样的你，才是真正的英雄，比那些只会争权夺利的官员好上千倍万倍。公主不必伤感，一切都会好起来的。王爷说的是，时辰不早了，你一定要早点休息，不要再熬夜，保重好身体才是最重要的。本宫先走了。好，公主也早些休息。柳映雪，你真是找了一个全天下最好的男人，为什么我没有在你之前认识他呢？5万人，装备齐全，进退有位。这个大王子不是草套。传闻大前并肩王骁勇善战，威震四方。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军阵排布，将士气势，都不是寻常将领比得网的。可短短数日，浙州军再有蜕变，也改不了训练不足、装备简陋。楚州轻骑虽强，只有2万，双绝难敌4手。开战避开楚州主力，集中兵力猛攻浙州步军，先击溃侧翼，再合兵楚州轻骑，不出半日，尽数歼灭。楚萧，你以前在浙州耀武扬威，不过是我东营大军未曾到来。如今5万大军压境，你今日唯有死路一条。识相的，乖乖束手就擒，本王还能留你一个全尸，否则定将你挫骨扬灰。放肆！将士们，今日一战，关乎浙州存亡，关乎百姓安危。我问你们，你们怕吗？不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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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日一战，凶险万分。你们池中或许有很多人再也回不去了，再也见不到自己的妻子、孩子，也见不到自己的家人。但我向你们保证，你们的牺牲不会白费，大前会记住你们，天下百姓会记住你们，你们的英名会永垂青史。你们的妻子、家人，还有你们的后辈子孙，会骄傲地告诉所有人，我的家人在那年的望风台，为了守护家国，血染沙场，为国捐躯。这中若有人不幸战死，你们的家人就是我楚萧的家人。我以并肩王的名义担保，护他们一世周全，让他们衣食无忧，不受半分欺凌。将士们，告诉我，我们脚下的这片土地是哪里？大前！大前！东营贼子跨洋而来，烧杀抢掠，无恶不作。临海郡的世袭，被掳走的百姓，祭死的10万冤魂，此刻就在天上看着我们。我们的父母妻儿、家乡百姓，就在身后望着我们。告诉我，面对这些冤魂，面对身后的百姓家人，你们要怎么办？报仇！报仇！报仇！将士们，金钱、美女，还有大片的土地，所有一切都在你们的武器之下。杀进大前狗，拿下浙州，
建功立业，荣华富贵，唾手可得，杀！